来遇到呢，那个佛跟他讲，说你心平啊，大地都平了，心最重要了，心不平的话呢，这个啊也没有，所以心平呢是最重要。我们呢讲到这个十方的时候，竟然时间还剩下只有5分钟。那我们因为有要给各位听的，所以留5分钟。那讲还没完的部分，我们下个礼拜再讲。有没有人要问啊？好，请说。刘老师好。《金刚经》里面谈到福德，谈到福德。福德啊。那一般我们就功德就是看没有什么差。好，你说。这个前面啊，因为才发现到我们的真心，所以还没有功德可以说啦。那福德我们就是了解啊，就是接受福报啊。所以福德跟功德不同。功德呢是在我们的佛性里面去找，你见性是功，平等是德。功德啊，就一定在我们的佛性里面。所以啊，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事相上非常利，可是对佛性不了解，那个不能称功德啦，只有可以称福德。那个是造福，可以享受的。所以呢，你进入了不生不灭的佛性啊，你已经了解了整个佛性的轮廓，佛性的整个状态，你都知道，然后你才可以有功。那在凡尘所有，不管他身份地位，是流浪汉也好，是总统也好，都是平等，那个才可以称德啦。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尊重所有众生都是佛，你尊重所有众生啊，就是供养所有众生。这样呢就已经无量无边，那个才叫做已经建立德。你有见性的功，有平等的德，才可称功德。这样了解吗？还有没有？原讲师这边请问说，为什么正报的最大是大转法轮？正报。正报对。我们要了解到，那个依报呢是世界啊，正报是我们的身心。然后我们的身心就是了解到，既然有身有心啊，就可以来讲经说法，利益众生。所以我们的正报，依报是我们的环境啊，正报是我们的身体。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正报，最重要就是你累世之间啊，没有亏欠。我们假如说一生下来五官不全，四肢残缺，那个就是叫正报。他呢，这个当下见的就是累世啊做的不正。尤其最厉害啊，就是借佛吃饭。你要开一个宫，开设了一个庙，然后你问事，替人家办事，然后你赚钱去吃饭，那个再来出生的话，都会五官不全，四肢残缺。所以后学是最因为后学在后天庙，所以对这个呢特别的去注重它。为什么有人生下来他就是已经跟凡人不一样？然后追到因为后学以前在后天庙还当鸡头，所以啊那个时候就较深入的去探讨这个问题，为什么他生下来会这个五官不全，会四肢残缺？因为那个告诉后学答案的就是佛菩萨，跟后学说他们都是借神吃饭。
你看哦，这个罪过有多大？可是我们凡人哦，这个最好赚的，不知道哦，那个厉害哦。下课。老天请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先生给若学区的一些讲。我们也讲到这个第3分，我们上次呢说这个东方这个虚空有4量佛，南西北方4维上下有4量佛。我们要了解虚空只有一个，它没有名也没有相。那我们呢把虚空分成10方，就是已经呢有名，然后有相。还没讲就没声音了。那我们在这个10方虚空之中，建立了很多的名相，然后我们在名相里面就住着了，就住在名，然后住在相。那我们一定内心要知道，所有的名跟相都虚幻不实在。那实在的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真心佛性。所以整个宇宙虚空就是一团虚灵。那我们都在履许在里面，那名也没有相。那么落入凡尘，我们落入凡尘以后住在名又住在相，那所以惹起很多的烦恼。那假如说我们能够透彻到所有的名相都虚幻不实在，这样呢，我们从心底就解脱了，一切的事物都解开，已经没有是非。可是我们都自己绑自己都把自己绑得死死的，自己找自己麻烦，自己造业自己受苦，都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也就《金刚经》，就是要用我们金刚之身来破坏所有这个围绕着我们的一些烦恼，都把它破除掉。因为金刚之身不会被外物破坏，可以破坏我们的妄想杂念，我们所有的烦恼都可以破除掉。那我们佛就都不一样，所以要发挥金刚本性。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佛在这个说这个《金刚经》的时候他都是循循善诱，从第3论开始就敌视无智以生信，的确的告诉我们开示一切都无所住，然后要我们对自己的佛性生出信心，非常重要了。只要我们对自己的佛性有信心，我们修起道来就非常快乐。不要等到以后成道了，在日常生活之中就已经非常快乐的状况。所以要发挥所以这个先要我们降伏我们的妄想心。那降伏妄想心的方法，就是把我们的心扩大因为我们要度尽12类生全部都度他们成佛，这个心量非常大。那我们假如说有这么大的心量
我们都可以容纳凡尘所有的万象万事，都已经没事了，变成没事。那我们因为都是这个心胸太狭隘，所以呢就容纳不了别人，甚至也容纳不了自己。那我们一研究了以后把它扩充到整个宇宙虚空一团虚连，已经到达这个状态，可以说当下都已经解脱，过的生活就非常的快乐，而且这个快乐是从内心产生。所以佛学为什么说就是要这个度大家呢都能够成就成道成佛，没有成的或者再来。为什么敢这样说？就是因为体会常乐我净，已经呢常住真心我们都很明确的都把它呈现然后乐它是没有苦对待的那一种乐，凡尘的乐都有苦这个相依偎，都有苦就有乐就有苦。那我们已经进入佛事德常乐我净那个乐是没有对待的，是永远快乐。所以领悟了以后不管你是在哪个地方，纵然是在乐道也是非常快乐因为我们凡人造业受苦，第三乐道才这个难过。那假如说已经有修正了以后你到三乐道去一样不苦是度化三乐道的众生。因为我们呢落入三乐道，那个时候受苦很容易接受真理我们现在在凡尘不见得会接受了我们有时候众生很刚强要接受真理很不容易就是自己都高高在上这个看别人呢有时候都瞧不起所以要接受真理就很困难而且我们的上乘佛法讲的是最上乘，山河大地都是我们真心。你看在社会哪听得到人家会说你神经病可是真正的我们研究楞严经里面就明确的讲所有万象万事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呈现全部都是只要我们能够体会这个虚空就是一体，就没有分别心。那没有分别心就可以成道可以成佛。那我们现在我们就回想一下，我们的分别心非常强烈，一下子呢就分别只要见相，分别心马上。所以我们就要努力去除这一些分别心。所以经典里面到两个字分别，它不是分别心的分别，而是了了分明的分别看到凡人什么叫什么那个了了分明那个分别所以我们对凡尘都能够了了分明明确的知道都是我们真心呈现这样的话呢我们在日常生活就已经全部都不懂。所以不要落入狭隘的心胸。我们狭是害自己那个没害到别人，就是害我们自己生活的很苦闷。那假如说你拓展心胸整个心胸开阔，就像我们老祖师度大能容就了却人间多少事，所有事都没了满腔欢喜笑天下古今愁所以过的生活完全都不同。
所以我们呢研究到第3分的时候啊，佛就把这个十方啊，来问呢这个须菩提，说可不可以思量？那须菩提也了解，说呢这个整个十方东西南北那个四维啊，就是东南西南、东北西北叫四维，然后上下整个呢就叫十方，整个虚空呢虚灵一团，并没有形也没有相，那佛呢这样详细的说，只要呢讲入一个名一个相，都是虚幻不实在，都不可思量，不能用我们的这个头脑来思索，不能够用此来量，不可思量。那佛呢就跟须菩提讲说，菩萨呢无自相布施福德呢亦复如是不可思量。就是我们菩萨无自相布施，我们了解我们在布施的时候都会自在形象，一有所施我们都还等着果报，这个是最直接的啦，一般都是这样。那我们进入菩萨的状态，那菩萨呢就是了解到想得到的果报也是世间的财，那世间的这个钱财有形有相应看淡的，纵然有所得到呢世间钱财果报，那一样带不走，所以呢不注重，已经呢不在果报上注重。所以我们了解用法施来度化众生那个呢是最殊胜的。所以在布施里面不这个重视财施，可是呢因为众生在贫穷的状态之下不容易修道，所以呢这个财施也是需要。那因为佛菩萨呢都知道哪个地方有钱财，哪个地方呢有七宝，所以行起财施是很容易。可是自己本身就不会去重视这个生活上物质的享受，全部呢都不会。所以我们也是要了解到，我们在生活之中就提升我们的精神层次，就是在精神方面过得非常的愉悦，不是在物质方面过得非常富裕，不是，因为那个都是虚幻不实，虽然有，我们也可以把它布施，让呢众生都有这个物质可以用。那最重要就是呢法施，因为法施呢可以说无量无边，我们要呢引导所有众生都能够修道，都能够呢把这个佛性使它呢恢复光明，非常重要的这个工作。因为佛学都说我这个凡尘到现在都还没有听过那个上圣的四念住，因为我们现在完全在传，还是在入手的那个四念住，就是观身不净，观受是苦，观心无常，观法无我。那我们可以想象，以这样的方式要成道成佛，那离得很远。所以这个佛有讲
上乘的四念住，就是观身性相犹如虚空，观我们身体的相、身体的性跟虚空一样，这个是上乘的四念住，然后观受不在内，不在外，不住中间。没有内没有受，外也没有受，中间也没有受，完全都是空。所以我们为什么会造业？就是把受当成实实在在。我们对受呢实实在在，然后就会喜欢讨厌，然后就会有行为动作，业就已经到了下来。所以那个上乘的四念住观受不在内外，不住中间，没有空。我们往后的生活，在遇到这个万象万事要了解，都是因缘际会，让我们去接受。本体都是空的。假如说知道呢是空，我们就没有喜欢讨厌。既然没有喜欢讨厌我们就不会想拥有跟排斥。那既然这样的观念就跟真理相互合，业都不造，不造业就不用受苦，就可以解脱。所以上乘的那个书念处就是要告诉我们成道成佛。那么第三个观心呢但有名字，名字姓离，就是心只有名心的名称连名称的那个文字也全部都没有名字姓离，就是我们的心是空的是真空实相的所以我们要了解上乘的四念住。然后观法不得善法，不得不善法，就是也没有善法，也没有恶法，也就是空。所以整个上乘的四念住全部都是空。我们要了解到说，你这样观的话，就已经进入最殊胜的状态，都已经真空妙有。都进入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或者都很感叹，怎么我们整个大环境没有推广这个上乘的四念住，因为佛要进入涅槃的时候，回答这个既然佛都不在，我们要用什么法来修？那佛就讲用四念住来修了。那假如说我们用那个入手的四念住怎么可以成就那个都是离相的范围，就离开形象，因为我们都住相，住相就没办法成道了，所以离相。那既然我们都可以离了，那往后呢要怎么样来接受就没有在这个交代下来。那我们呢就从那个经典里面确实文殊菩萨有问释迦牟尼佛说上乘的四念住是哪四念？佛就讲是明确记载在大藏经里面。或者因为有看过了也想说我们整个凡人社会也一样一定有看过，那为什么不传呢？就感到呢很纳闷了。那我们了解说在日常生活中就是在修道所以我们的所有一举一动一个起心动念都是呢全部在修道全部呢都是在道之中我们要勉励自己要呢鞭策自己因为成就
是我们自己，所以能够无志向布施，就是度化众生，然后呢都不住在度化众生的形象上面，一直就这样的做，使众生也都能够踏上这个修道道路，也都能够成道，能够成佛，所以这个菩萨呢无志向布施福德益护如是不可思量，就是假如说能够做到那个福德福我们呢在修持来讲就是命，德呢就是性，性命双修，我们在修道的时候就是性命都双修，这样呢也照顾到生佛，也照顾到佛性，这样的修持就是正确，所以这个真正的能够都无志向，我们度了人了解到都是自性自度，我们度化众生只是众生的增上缘，增加向上的因缘，向上缘，并不是我们可以度他成道成佛，而是他自己修持才可以成道成佛。我们只是一个引进，一个转捩点，所以我们呢就不居功，虽然度了很多的众生，但是众生呢都是自性自度，这样就符合理。我们这个度的人也不会骄傲，所以我们假如说度了非常多的人难免在那个内心深处都会有骄傲的那个思想在，那我们呢从真理的角度来讲，没有，本来都没有众生也没有佛，说佛众生呢都是假名，名称都是假的啦，都不真，我们是现在受到我们制造业的那个果报落在现象，在凡尘，那我们一落入凡尘是要来了业了我们的那个罪业。那一方面呢这个有这个道亲就提起说这个很多修正的满天星斗呢都下世都来凡尘要度化众生，怎么都没看到？各位前有看到吗？有没有？就是我们本身我们就是满天星斗都已经下世度化众生所以不要妄自菲薄。那道亲就讲说，是吗？假如说满天星斗都下世，不会像这样生活很坎坷然后程度都不高。我说假如说满天星斗到凡尘来，都过得顺又很富有，那没办法修，也没办法度众生，因为他已经被现象迷惑，这样就修不成了，自己修不成，怎么度怎么度化众生？没办法，所以就是要我们去经历很坎坷过得很顺。这个在说我们讲得很好所以上尊佛法不容易听到，所以这个庆祝。
在恭贺啊，我们都满天星都下世。哦，你看多巧合啊！哎，我们讲到这边就放鞭炮啊。所以告诉各位说，不要妄自菲薄，我们就是满天星斗到凡尘来度化众生，来给众生啊做个模范，就是要像我们的生活这样的来修持成道成佛，所以我们了解说，只要我们都不住相了，已经啊都可以离相。那离相啊，就已经呢，就是佛了，要了解说，离相，则名佛，若能够离诸相，则名诸佛，这个在我们《金刚经》呢后面有明确的这个说明。那不住相呢，福德啊，就是不可思量。非常的大，跟这个虚空啊一样，整个虚空呢也都不可思量，所以佛又跟须菩提讲，菩萨呢但应如所教住。我们呢这个前面整个啊都告诉我们，应无所住，那为什么到第3分的这个尾巴呢，就讲但应如所教住，就是要应该啊，好像释迦牟尼佛教导我们，一切都无所住，这样做就对了，所以但应如所教住啊，就是住在无所住，所以啊，我们对文字啊。就是要了解它的义理，虽然说如所教住啊，要我们住，那佛都一直啊要我们都离相，不住相，所以教住啊，就是讲说呢，按照我所讲的这样呢，住啊就对了，就是啊一切啊都无所住啊，就正确了。所以啊，这个是始于第3分，第3分开始啊，都是啊这个大正，这个正宗，我已经讲到第4分了，或者还住在第3分，所以那个应该无所住啊，好，我们接着呢，就讲这个第5分，如理实见啊，这个第5分，须菩提，于欲云何？可以生相，见如来佛，可不可以生相啊？见如来，这个各位先生，这边的意思啊，我们呢还没有看那个底下，也还没有解说。我们想一想啊，我们问问自己，可不可以生相啊？见如来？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金刚经》呢，为什么说这个有时候啊，蛮这个难去理解，就是它不是一面啊，不是一面，所以啊，那个释迦牟尼佛在这个试探呢，这个须菩提，说你的意思怎么样啊？这个也是考试啊，这个看他能不能够体会里面真正的含义，说可以生相，见如来吗？可不可以？那我们要了解到生相啊，就是所有风土众缘际会啊，借我们用，我们一定会回答不可以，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可是各位贤贤，还是要以生相来见如来。
感不感到奇怪？为什么呢？因为水火风土啊，它是没有知觉性，是没有这个情势。水火风土啊，都是没有知觉的。可是啊，我们现在你看我们的身相，我们只要呢眼睛会看人，手会动作，脚会走路，是谁啊？是不是如来？所以是不是从身相来见如来？对不对？所以我们了解到，他的意思啊，只要你不住相，纵然那个小孩子啊，他也有如来，他也会有动作，对不对？那身相这个水火风土啊，它没有知觉性，它没有情绪，不会有所动作，所以既然有所动作啊，就是如来。好不好？所以我们看《金刚经》可以身相见如来吗？好像幼稚园对不对？可是假如说我们用这个角度来解说了，那连大学都不容易了解。我们只要不住在形象，你所看到的都是如来。我们呢在凡尘你看所有的言行动作，全部呢都是如来主宰。他是不是从身相见如来？对不对？那个在回答说对了。所以啊，你看我们已经脱离形象，然后整个啊，那如来都呈现，有没有？所以我们看到无形无相的如来，借着有形有相的身体表现。所以啊，之前或者都时常讲，若无所见，即是真实的见如来；若有所见啊，即是邪见，有没有？我们你看那个有所动作是如来在指挥啦。如来有没有形象？没有，你就是看到无能见，无所见，没有。可是啊，你切实的你就已经体会到、领悟到真的见到如来，对不对？所以啊，你看到形象，只要住相，伊会听话，把手会看人，会有动作，自然全部啊都是如来在这个指使，整个都是如来呈现，这样亲不亲切？就很亲切了，对不对？所以啊，我们就可以了解须菩提啊是解空第一啊。解释空的道理呀，他是最拿手的，不会到这个时候啊，还在很浅的那个这个境界里面啊，可不可以身相见如来？还在这个地方呢，他没有领会，所以底下的回答那个不也是唯唯诺诺，不是一个决定的，这个世尊这个是回答释迦牟尼佛不可以呀身相得见如来，只要说是决定的，他就这样回答，不可以身相见如来。为什么要讲得？有没有体会？不可以身相得见如来。肯定的话，假如说这个是一个肯定词，他就讲说不可以身相见如来，这样就肯定了。
不能用身相见如来。然后他加一个德，还是要，只要你不住相，不住相的，你还是要身相来见如来，来得见如来。有没有跟透彻了解的？有没有？所以啊，我们在这个看经的时候啊，很忽略，就会看过，整个那个意识啊，它就没有呈现。那假如说，从很细微的地方，只要你都离相了，离相了以后啊，那我们要很亲切的，来跟如来，能够接近，那就从身相就可以啊，切实的，跟如来能够呢，这个华接，这个上乘佛法接，已经呢，如来跟我们，那个领悟啊，已经相交接了，已经呢连在一起，所以啊，这个身相啊得见如来。底下呢，才讲，原因，何以故？如来，所说身相。那么如来，所说，如来呢，就是称性而说啦。所以我们了解说，连那个称呼啊，它都有含义。它假如说是佛说，那佛说就具备形象了。如来说呢，就只有从我们的性分说。那么性分说啊，如来那个性分所说的身相，那就不是有形有相的身相。这样了解意思吗？它本身就已经呢，很清楚了，告诉我们说如来所说的身相，就是我们的佛性本体，那不是呢我们的身体，身体呀，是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啊，众缘际会，借我用的。那么佛，你看这个地方呢，就佛，佛告呢须菩提，凡所有相啊，皆是虚妄。所以佛，就有相了。如来是性分，性分没有相，所以如来说，那个就是法身。然后佛告须菩提，凡所有相，只要是落入形象，皆是虚妄，全部都是假的。只要是有形有相，它都会变化，所以都是假的，皆是虚妄。所以底下就很有意思的，若见之相非相，即见如来。我们已经看到所有形象，然后住在形象上面，非相，然后就见到如来。有没有很清楚？有没有？只要你不住在相，我们因为看到人以后就会看到男相女相，年轻年长，就是这一些形象。可是你只要若见诸相已经见了非相，不住在相上面，即见如来，你就看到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已经见到如来了。有没有很亲切？所以我们研究就是要深入，深入其中，这个已经呢，叫如理已经实践，实在的看见，按照真理实在的看见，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这一分如理实践分，告诉我们是不是无所住？无所住了以后，就看到如来。所以的确的敌视无智以生信，
第一届的开示告诉我们，一切都无所住，然后让你产生信心，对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啊，已经十足的相信。那我们了解说，这个告诉我们，这个身相、吉相啊、离相，都全部可以啊，离开我们这个身的形象。只要啊，我们有行事作恶、行为动作就是如来呈现。所以若见诸相，然后灰，就已经不住在相上面，灰相了。已经见到相，可是不住在相的上面，即见如来，就已经见到了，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样了解吗？好像很不敢确定，这个是很明确的啦，我们了解说，这个如理实见。我们从真理实实在在的，已经见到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所以我们了解说，身体所有风土是假的，那指挥所有风土的行动就是佛性，就已经看到真的。我们每天都跟我们的真的生活在一起，可是都不认识他。就很冤枉了。每天都跟佛在一起呀，可是每天都不认识佛，是不是这样？对不对？承不承认？那接着呢，我们就讲第6分，正信稀有。我们要这个产生正确的相信是非常的困难，难得稀有，不容易有。那前面呢，须菩提已经呢，可以这个领悟佛所讲的意思，然后他顾及到呢。很多的众生都没有这个程度，所以他就这个白佛也向佛表白他心中的那个意思。那么颇有众生就是有很多的众生，那个颇有就是很多那个意思。得闻如是言说章句。已经听到这样讲，这个呢，我们就是了解如是的言说章句就是三宝章句，就是我们所讲的那个三宝，佛法僧三宝章句。那么生实性不，就是这个道理。很不容易就是体会。那听到了以后听到这个言说章句，讲这么殊胜，由身相，然后讲到如来，这样的这个说法，那么众生很多的众生听到以后他有没有办法产生实性？这个实性跟泛泛之性不一样。这个实性是实实在在的相信，切实的相信，所以实性他讲的就是已经呢不在那个很肤浅的泛泛之性，所以这个须菩提顾及到这个道理太深了，就是极相要见现，这个道理有一点深众生呢不容易相信，那么佛告须菩提，这个须菩提问了以后
佛就跟他讲，莫斗世说，说呢不要这样讲，因为啊这个般若法门啊本来就很深，现在呢你这样啊一讲了以后啊，那个众生就会退缩，就呢不敢相信自己的那个产生的那个般若是真实的。等于呢就是释迦牟尼佛把须菩提的嘴巴堵起来，莫作是说不要这样讲。如来灭后不要说呢这个现在啦，就是如来灭后，如来呢进入涅槃以后500岁啊，这个呢就有5个呢500岁。那或许为了要找这段的那个根据啊，就看了很多的那个大藏经，确实啊就有这一段的记载，那个后500岁啊，如来灭后500岁，就是有5个的500岁，有5个是确实呢。在经典啊，或许就看到那个释迦牟尼佛这样讲，说呢这个如来在世的时候啊，那个时期啊叫解脱坚固，就是第一个500岁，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啊禅定坚固，第二个500岁。那这个500岁第一个跟第二个叫正华时期，那个时候啊都可以当下就解脱了，所以第一个跟第二个最理想。那第三个500岁就是多闻坚固，就是好多闻啦，已经呢没有实际的去修持，是多闻，都是专门讲理论。多闻坚固，第三个500岁。那第四个呢，就是塔寺坚固，就是盖塔盖寺庙，那个呢，以为就是佛法啦，其实啊，跟真正的佛法已经呢，相差很远，所以叫相法时期。第三、第四啊，是2个500岁啊，叫相法时期，相像的，很像，很像佛法，像我们现在啊，这个有寺庙说要盖，然后啊，出来化缘，他说呢，你啊这比较有钱的话，就呢这个捐献这个一柱龙柱，要多少钱？你以为说这个真正的布施的去那个这个布施一条龙柱，以为就是这个佛法，那个叫相法相像，相法时期，已经不是佛法了。那第5个500岁啊，叫做斗争坚固了，就是我们现在。国家与国家斗争，然后宗教与宗教斗争，所以我们了解啊，整个都已经进入啊，斗争坚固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要产生信心可以说非常困难，都已经呢，这个离那个这个佛法。已经很远了，众生那个根啊都不够深，那个善根啊都不够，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能够这个听呢这个上乘佛法，就是善根啊都成熟。你看我们行善，然后啊让那个善能够呢生根。让善根又可以成熟，我们才能够接近上乘佛法。
所以啊很不容易啊。一方面又是呢，这个祖德啊，我们祖先的德性啊，能够呢，庇应到我们，所以我们才可以啊，接受到上乘佛法。那假如说我们自己呀，对上乘佛法有排斥，那表示呢，我们的那个善根还不够成熟。那假如说我们听了，全盘都接受，和努力啊去行持，表示说，我们所累积的善够我们呢这个运用。所以要了解说，这个善根成熟啊，很不容易。我们呢在日常生活之中啊，都要行持，利益众生，然后不忘回报，那个善啊就会呢进入我们的性分，就变成呢生值得本。所以呢，我们了解说，这个释迦牟尼佛告诫须菩提说呢，这个如来灭后500岁啊，就是呢，这个5个500岁以后啊，还有持戒修福者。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持戒修福啊，对那个般若妙智慧啊，可以说不是很熟悉啦。因为他只有在持戒修福，修福呢就是种我们的命，然后持戒就是修我们的性，所以还在初阶而已，所以程度不高，可是佛就讲，这个后500岁以后还有持戒修福者。以此章句能生信心，就是在这一种三宝章句它又能够呢产生呢信心，所以我们就了解到说，佛那个时候在这个西元前445年那个时候出生，然后我们算他的5个500岁就是我们现在。那我们现在持戒修福，就能够产生呢信心，所以我们只要在生活之中，我们守着我们做人最基本的那个戒律，然后我们又利益众生，这样呢都是持戒修福，然后都能够产生信心，所以这个有时候我们研究经典一看一复合了，怎么那么久的时间就可以讲到现在，讲到我们这个眼前的态，持戒修福就能够有信心。所以我们现在一修到了以后，真正的研究就可以从内心产生实信，实实在在的相信。那假如说各位姐姐，我们还没有研究心理心法，那个实实在在的相信可能产生吗？我们都希望希望成道，希望成佛，没有从内心产生说我可以成道，我可以成佛，从内心实际的产生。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法都已经在，可是法不自行他自己不会行，一定要我们人去研究，然后去行持，去做，他才会整个都呈现。所以只要我们努力，都可以进入不生不灭的这些佛性，而且又很踏实，其实的就相信自己可以成道，可以成佛，时间早晚而已，绝对可以，因为已经呢做到成佛的根本，那个如来密因我们都已经
了解所以决定就可以成就。那么以此为实就是以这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为实实在在的以此为实。所以佛学都说假如说我没有研究信心法这一本《金刚经》里面的意思解不出来那我们研究以后竟然很清晰耶就是在讲我们现在我们都可以这个产生实实在在的相信这个以此实。那么当知世人这个佛就讲能够实实在在的相信自己可以成道自己可以成佛。那么当知世人要知道这一个人不以一佛二佛三四五佛而种善根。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一佛到二佛那个时间呢就很长，我们就可以在我们生活之中那个释迦牟尼佛已经呢这个那么久了过去了那我们呢这个弥勒祖师都还没有下生，所以就可以了解说一佛到二佛这个时间是非常的长。虽然说在我们的慧命里面它很短，可是在真实的现象它是非常长非常的久。一佛二佛三四五佛我们种的善根都种的那么久了所以各位贤贤不要看轻自己我们都得是一直修呢修来的我们听一听那个老师说那一首歌谢谢你，有没有那个谢谢你老师就说得很详细说我们呢这个累劫累世是很多的缘会，很多的六道轮回都这样过来。然后老师还问我们说这个有没有记忆还记不记得？我们都忘记了。可是不是忘记没有，它一样都有，都在，只是我们在这一生这一世还没有研究不了解。那我们研究了解以后我们就知道说原来我们是经过这么多的缘会在修是光一个缘会里面的129600年是非常多的缘会我们也知道南极老仙翁这个成道以来已经经过7次混沌就7个缘会7个缘会我们也在只是我们没有这个跟南极老仙翁在一起而已记得我们这一次一定要在南极老仙翁旁边一定要跟他一起他看第8次我们看第1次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往后也是一样无量无边一直绵延不绝不会说这缘会完了就没了不会，因为我们的慧命是永远存在所以一样呢都要一个缘会一个缘会一直经历以前的就不用说了，那以后我们都要他们会了解说以前的是庄严觉有1000位佛，现在是玄觉1000位佛，到释迦牟尼佛才第4位，弥勒祖师第5位，然后第1000位就是韦陀韦陀现在护法那个时候到1000位的时候就是韦陀当佛。然后我们这个学过去还有一个星宿觉天上的星星宿星宿觉一样1000位佛。各位先生是不是无量无边都这么久远的啦这么久远的我们的佛性都不会这个死掉的
它不生不灭，不会灭，都永远在。那我们就可以这个想象，你假如说不修六道轮回，然后经过这么久的六道轮回，我们都在受苦越受越苦啊，对不对？好不好受？年岁越大就会觉得说越不好受，所以这个早一点回归本位，我们回归本位了，那要不要来就看各位的意愿。好了，再来了，他说不要了啦，这个都可以啊，自己当家做主啦。那假如说我没有修正，可做不了主啊，那个业一推，你造了业把你推到现象，你就是要来，来就是受苦，受苦的当下都迷惑了啦，然后假如说落入恶道，我们想一想，最好的畜生道了。当畜生道的时候他知不知道苦啊？知不知道？畜生他知道苦吗？你来宠物现在大家出门，坐车拢用迄一脚甲底咧原来拢刚才顾囡仔顾啊好势个。你看看那个宠物它知不知道苦啊？它已经在畜生道最好的啦，可是我们愿不愿意啊？不愿意，畜生没有办法修道，成不了佛的，然后再来呢，他这一生当宠物来生不一定，你想得太过了，的主人照顾你照顾得太好，现在是来的时候这个可能就是那些流浪狗，没有人这个宠了，流浪狗还不错啦。以我们的现在的观念来看，它还不错，还可以到处去找东西吃，那你更苦的嘞，你像在南非的地方，在那个非洲那个肯亚、伊索比亚，那个人吃都没有，哪有你动物吃的？哪有你畜生道吃的？那更苦了。更苦的时候，他不知道苦所以我们一落入三恶道，受过苦，苦很苦他不知道苦，所以我们要在可以改变的时候，十方这个如来人道修成，我们人可以成佛，在这个时候，我们又有能力主宰，主宰自己的生活方向。我不追求凡尘的物质，我要追求佛性的光明。你惬意的，然后你唯求做佛，不求一物，绝对成啦，一定成道的，一定成佛。你就目标一个，很明确，就是要我的佛性恢复光明，所有脾气毛病都改掉，跟吃慢疑都没有。这样就成了啊！各位就想一想，多简单嘴巴说了很简单，实际做起来真的就是要有恒心毅力，做到一点挫折各位就可以想象我们一定起心动念。受到一点那个人家的那个嘲骂我们一定很不甘愿想一想看，多不值得。完全是啦，转眼空，不用计较。我爸会讲真正遇到很会计较
所以啊，我们要就是踏实的实际的去做，那个看一看啊以往的一些修道者，他们那个修道的过程啊，都是很苦，像那个阿耨律啊，阿耨律在修的时候啊，为什么他有办法经过91劫啊都不贫穷？因为他都是布施给那个辟支佛，布施给辟支佛，那个辟支佛的修行因为阿耨律就看着他7天才到那个都会区啊去化缘一次。那个时候刚好饥荒，就是啊化缘化不到东西吃，结果啊空钵回来，那个阿耨律一看到他你都没有这个托钵都没有人布施啊，他说现在饥荒大家都没得吃了，那他这一次托钵没有，要等7天以后才可以再下去托钵。阿耨律说：“那你要27天呢？”他说：“是啊。”然后阿耨律就把他带去的那个带饭啊，带就是糜啊，就是米饭，我们现在种都不要的那个啦，就是很难吃的啦，他就布施给他，就是因为这样布施给他然后那个阿耨律他就整个91劫都不贫穷，都富有了。那个辟支佛跟他讲说他修持的那一个功力呀要使你能够接受这个果报，你吃的果报所以他在种田是很远的地方离家里很远，结果就有一只那个兔那个兔子就爬到他背上，就不下去了，全个没了的啦。然后这个阿耨律就赶快回家了，请他太太把那个兔子把它呢抓下来。结果那一只兔子变成黄金了，整个兔子变成黄金了，哇！这一下子没行无通从那一生那个布施给辟支佛那一生开始，91劫高整一点都不贫穷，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他的是诚心虔诚的心布施的时候我们现在布施都会唔甘，哎呦，好离我都无呀嘞，都会舍不得啦。我们布施大部分人之常情都会舍不得，可是那个阿耨律那个时候布施就是很虔诚的布施，希望那个辟支佛能够填饱肚子，就这样，所以经过很久的时候，一直到释迦牟尼佛这个朝代他又出生，因为他是佛的堂弟就是他的父母亲跟佛的父母亲是兄弟。然后每一次释迦牟尼佛在讲经说法，他都在这个打瞌睡啦，他都在打瞌睡。然后进来我骂他说你是螺丝棒格一睡1000年不闻佛的名字，那个阿耨律都一直哭就发愤图强，好我都不睡，结果7天不睡眼睛就瞎了。所以我们眼睛以睡为食，你睡的时候眼睛在吃饭所以一定要睡觉，
睡觉的时候眼睛吃饭，醒过来了，眼睛吃饱了，那你7天多真的不睡，就会瞎了，然后佛这个教他呢修那个半头天眼，就是不用眼睛可以看到凡尘的万事万物。所以有人问阿耨利啊，你无把手有看无？有啊，凡是都好像看我手掌中的水果一样，我拿着水果来看很清晰啦，都能够了分明。所以呢，佛呢教他的那一种，就是由佛性本身来看，都无记载的，无咱就甲学，没有那个大藏经没有记载说这个法是要怎么学，都没有说了，只有佛教阿耨利啊，修那个半头天眼，他就不用眼睛可以看这个万事万物，所以我们了解我们修到这个真正的这个楞严经后面它就有这个就是6根互用了，眼睛可以看，眼睛可以听，眼睛可以闻，这个我们就想象不到了，6根可以互用。到那个时候就成就了，就已经成就6根可以互用。那我们现在你看这个佛性虽然说给6根用，可是各个眼睛看，耳朵听，鼻子闻，嘴巴呢能够这个吃有味道，可以说话，身体有自觉，意念可以想，都呢各有各的那个作用，虽然是一性圆明，可是已经呢分成6合，已经分成6根用了。我们呢就是要修到整个能够6根互用，所以每一次这个先来借窍然后再这个走道这样走，然后等下师讲师再操板，那个仙佛就会看到那个写的字错误，不用转头，不用眼睛去看，就可以知道说你那个字写错了。为什么？因为6根互用，那个这个我们的头的后面有眼睛可以看到那字写错，其实这个是佛性的那个作用用，只是我们自从落入凡尘以后，我们没有用佛性来这个体会它全部的大用，我们都追求凡尘这个物质的那个生活，这样呢就已经丧失我们正确佛性正确的那个大用。那一直到我们肯回光返照，肯把那个外放的那个心思都收回来，所以还是要靠我们自己你把那个外放的心思都收回来，你就可以成仙做佛。你把所有的注意力都往外放，就当众生了。所以只要你肯收回来，观自己的佛性本体成就了。所以修道真的是跟自己作对我们都喜欢看万象万事竟然要它收回来，万象万事虚幻不实在，不要去追，你回来看你的佛性，看你佛性本体，它会发挥大用。所以当我们已经可以完全掌控到自己的那个心都不外放，全部都收回来。那佛讲说
我们可以转4天相，就是东胜神州、西牛贺州、南赡部洲、北俱泸州，我们把它转动。或许在想，我们那个钓鱼台都转不回来。不过真正你修到有那个功夫的时候你不会去管那个事那太小了。你看4大部洲多大？我们住的南赡部洲就游历不平了。你要游这个我们这个南赡部洲你就游不遍了。还有很多都没有去看到的。那北俱泸州平均的那个终生寿命有1000岁。我们现在假如说有一个人1000岁的话，他可以收钱的，让人来观光我1000岁你来给我看然后多少钱哟？可是真正的他是1000岁北俱泸州的人，他也不要你的钱那个对他没有用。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在凡尘所用的心都太狭隘，缺少宽广。那我们呢现在有研究我们就把整个心胸呢拓展让它呢非常的宽广。这样呢对我们现实的生活帮助就非常大，不会跟人家起争执只要有了这个让给你你要争的话，全部都让给你都呢不会在意好像之前或者就讲那个以往那个中国大陆的一些比较乡下地区养那个牛，就是耕田嘛然后有一个人他的牛走失掉了然后就出来街道一看到那个牛是我的竟然那个心胸很宽广，说是你的你就牵回去。假如说你的牛已经回来了，那我住在哪里你把那个牛再牵回来给我。各位请，假如说我们遇到的话要怎么处理？他跟他打架，这个明明我从我的牛栏这个地方把它牵出来的，怎么会是你的所以或者就讲有时候看到他们古时候的那个应对哎呦怎么有那么大的那个度量还有那个讲那个修行人被人家误会说那个跟村长那个女儿生孩子有没有？还记不记得？他就是去那个乡下地方这个垦荒，然后就种植自己生活，自己在那边修道然后村长的女儿跟朋友就是怀孕了那个村长就问女儿说这个婴儿的这个父亲是谁那个女儿就讲说哪一个修道人糟糕了那个村长就去找那个在修行的那个人，把他整个那个住的他自己弄的草寮都把它拆掉然后回去了他又自己把他呢这个撑起来。等到呢他女儿生孩子生出来以后那个村长就把那个婴儿就抱过来是一个修道人养他也把他养假如说以我们现在的眼光看怎么可能可是他被他养，然后过了一段时间那个村长女儿的男朋友已经去外面打拼有赚了钱就回来。那回来的时候他女儿就跟他村长的爸爸讲说那个婴儿的那个父亲就是他了。那个村长一听到以后那冤枉人了然后就把那个婴儿抱回来他也就给他抱回去。所以
我们就了解到那个修行的他知道不承认的话会闹出人命啊。那个村长一定会把那个女儿跟那个婴儿大概都会把他这个处决掉了所以他就忍受人家侮辱没关系能够保全性命然后到后来圆满，然后那个村长就集合村民来帮他盖一个像样的房子让他住。那个修道人不在意这一些啦所以我们了解说从那个心去体会别人的生活，体会别人的那一种那个心。所以我们呢讲到不以一佛、二佛、三世五佛而种善根就可以了解说这个种善根非常重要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之中呢就尽量能够种善根尽量能够利益众生，然后呢不记在脑海然后下又说以无量千万佛手种之善根不只有一佛、二佛、三世五佛而已无量的千万佛手种之善根就可以知道那个善根种得很久很远都一直在种。那我们也了解我们也是一样一直有在种善根，所以才能够得到才能够呢接受这个上乘佛法所以我们都有这个种善根。那我们要知道那个底下那个千万佛手非常多的佛的地方所在，因为我们每一个众生都是佛所以我们只要呢这个尊重所有的众生我们也就在呢这个千万佛手种善根所以要知道呢这个一佛要遇到都很困难很不容易啦那千万佛手那个更久了所以了解说每个众生呢他都是佛，那因为呢造了业才落入这个现象受苦受苦的时候不是以佛的身份来完成是以接受果报的身份到凡尘来。那我们呢要努力能够修正只要弃掉脾气毛病，弃掉贪嗔痴慢疑，我们就恢复就是佛所以每个都是佛所以一定要自我期许那么闻是章句闻是章句就是听到我们的三宝章句各位浅显三宝章句知道吗？知不知道？三宝佛法僧所以我们得到的那个典贤就是佛，然后法就是五字真经，僧就是河头三宝章句就是我们所得到的那个都很亲切我们已经呢文字章句，我们已经呢得到这个三宝章句，那么乃至一念生净信者就是一念。所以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到一念，一念知道吗？一念就是无念我们念都没有了万念都没有了，变成只有一念。那么这一念就是无念没有念没有念就是正念
就是啊佛知佛见，佛的知见啊，佛的知见啊，没有念头。那假如说我们在凡尘啊，念头很多，那个呢，我们是造业，要受苦，所以我们把念啊都去掉，去除掉，没有了，没有念，只有一念，就是无念。那无念啊，就能够生净心，就是产生啊，清净的相信。是一点尘垢都没有，都已经呢，能够产生呢这个净性，这个须菩提，如来悉知悉见，所以啊，这个如来就是性分之中，悉知呢就是性分里面知道，性分里面呢见到，这一个众生啊。已经呢，在呢这个很久以前啊，都种善根，然后呢又得到三宝章句，又能够修持呢，到呢无念，这个如来都已经呢悉知悉见，都已经知道，都已经见到。那么是知众生啊，得如是啊无量福德。那么这一个种这么久的善根，又呢得到三宝章句，又能够实际啊，到无念，又产生呢，切实的相信啊，自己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所以如来悉知悉见。那么这个众生得如是啊无量福德，他已经得到啊，这样如是。就是我们呢，那个啊，真心佛性本体，是啊，就是当下无量的福德，就是没有办法来量那个福德啊，所以我们了解说已经呢，可以啊有这么大这么多的福德，何以故？为什么呢？讲这个原因，是知众生呢。无复我相，这一个众生呢，他不会再恢复啊，无复不会恢复我相，就是啊我，这个身体的我，这个形象，人相、众生相、寿者相，所以都呢，不会恢复啊这个四相。那么可见我们要灭这个四相很重要，只要呢我们灭掉四相，我们就进入啊菩萨的领域了，进入佛的境界，所以要使四相呢不会再恢复，无复呢我相、人相、众生相呢、寿者相，那么底下呢再接呢无法相，也没有法相。所以啊，我们前面有讲，这个法它是包罗万象，所有都称为法，我们拿眼睛看人，拿呢这个脚走路啊，这个都叫法，我们拿心来，起心动念啊，也叫法，不管看到、听到、想到，所有一切呢，都称为法。那我们还没有这个成就之前啊，是要法修。那么等到我们已经到达目的成就了，法要抛开，所以呢，这个无法相啊，就是已经把法都抛开了，已经呢无法可学了，已经到达无学的状态。就已经呢，非常的高，所以啊，文字不多了，可是他讲的要光去掉四相啊，就蛮难，所以或者就讲，只要落入能守啊，就四相。我们在生活之中，我们就体会啊，怎么样可以没有能守？能守。
我能看就是我相，一定有所看，所看就是人相，所看差别重生啊，叫做众生相，连续不断的看叫受者相。我能听，能听就是我相，一定有所听。那所听的那个人相，我们了解又是所听又是差别重生很多，不是有第一个声音啦。所以众生相，连续不断听的受者相，所以只要落入能熟都是四相，很微细呀。那我们要怎么样没有能熟？就是笃定，笃定了解笃定吗？像各位先贤，我们在家里面做家事假如说这个家长没有这个称赞，没有这个保养，无给咱保两句心里面不甘愿。会说我们会说没有啦，没有那个事。各位先生，你深深的微光返照，你看有没有？你所做的事虽然是你应该做，假如说你的对象没有称赞你几句话你做的就很不甘愿。有称赞你几句你做下来就很甘愿了。可以问自己有没有？所以要到达没有能守，就是笃定该如何的时候就如何该做就做，不要期待人家称赞不要期待人家呢这个夸奖，不用你该如何就如何。可是又不要落入霸道有时候我们会很容易落入霸道假如说他不一样的那见解你做的这个老官红嫌个老暖各位是什么状况？就是你所作所为对方并不欣赏就有这个现象产生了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你的所作一定要得到这个我们相属人的那个沟通，就是他也同意你的做法，这样做起来才会真正的能够心里面愉悦很快乐。那假如说你再怎么做这个看的人都看得不满意那个就很郁闷后来都会形成我们那个精神方面就是不很通畅，就是忧郁症忧郁症的产生怎么来的？就是生活环境太狭隘自己走不出来都会产生这个忧郁。那所以我们要拓展自己的那个生活范围把它拓展，然后又可以做那个志工就是不领薪水的啦你都很努力的去做这样受到你帮助的人高兴，你也高兴你高兴比那个受帮助的更高兴所以我们有帮助过人就会了解虽然受我们帮的人谢谢我们，可是我们反过来也会谢谢他，因为他使我们心里面很愉悦所以这个都始于我们内心的笃定笃定就没有能守，没有能守就没有事相没有事相就容易修道修道就修得很踏实所以这个都要了解说起来很微细可是做起来的话是很踏实的我们假如说没有
到那个状态我们都还很那个粗浅很粗浅的地方在生活，所以可以深入其中然后呢一点点的那个事项都不产生，然后接着呢无法相因为我们做什么都是法都是以法方法这个方法呢就非常重要。那我们到达无法相就是都能够圆融的所有全部呢都是圆融，才能够到达无法相。所以无法相已经无法可学，他所有的法都融通所有的法呢都知道，他都能够处理的很圆满所以到达无法相。然后接着底下呢亦无非法相，这个非法就是没有非法是没有法。然后说我们上面说无法相，好我就这个已经没有法这个什么法都不要了，竟然落入底下那个非法。所以我们不要说那个相对的无法既然这个法都算着相的，那我什么法都不要，那个叫做非法没有非法，就是把这个非法的堵住所以我们了解说在讲的时候它很微细你说所有法都拼除掉那我就什么法都不要了结果落入非法相，那么也没有非法相所以都在呢它整个的那个范围里面你要无法相呢，也要无非法相法相非法相全部呢都拼除掉，没有没有法没有非法，它就是做到已经刚好圆满，刚好圆满的时候它没有法也没有非法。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研究经典这个法方面我们会比较生疏啦一听到法好像说只有呢几个简单几个法而已，不知道说包罗万象是这么宽广非常的宽广。那么这么宽广的里面我们既呢不找法相，也不找非法相就是你不能逃避该如何的时候你就是要如何这样呢才正确所以讲到这边先呢就是没有出相我们呢这个非三心少四相已经呢可以了，少掉了。然后再更微细进入没有法相没有非法相整个都能够拼除，整个呢处理都能够圆满这样子再接着讲何以故？为什么呢是诸众生肉心起相假如说这一个没有四相没有法相没有非法相这一个有心里面有相，就已经呢早已四相了。那可见那个不早已四相非常困难就是很不容易已经呢不在形象方面，只要是在你的那个心中你心中起相，就已经着四相了很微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修道就是要从很微细的地方我们都能够注意到能够了解这个心起相是我们很容易就犯的
我们心很容易啊，取向，就会想说，这样好呢，那样好呢，那个都叫心起相。那心起相就早已四相了，那早已四相又是啊，走回头路，就已经越修啊就越回头。所以啊，那个先去掉四相，去掉法相，去掉非法相，那个都是一层一层，然后不要再走回头。要说我们心很微细的取向，粗的可以去掉啊，结果细的还不行。所以啊，假如说呢，世诸众生若心起相，即为着我人众生受者。只要呢，这个法相啊，就着这个四相。然后啊，若其法相，即着我人众生受者。所以前面呢，先告诉我们正确的去掉四相，然后去掉法相，去掉非法相。后面才跟我们讲说，若心起相，已经呢着四相；若其法相，也着于这个四相。那么以下呢，又讲得更细了。何以故？若其非法相，即着我人众受者。所以啊，我们这个了解到，一点点去着啊，就已经是四相。不管是心起相、起法相、起非法相，全部啊都是着于四相。所以啊，要去掉四相就是啊不容易。做不到吗？不是，是我们的那个观念啊要正确。就是我们要了解到，或者就讲笃定。你很笃定的该做该如何做，你就去做，是很笃定，就没有因为你笃定了，心没有取向，也没有法相，也没有非法相。这个事来了则应，事去了则静。这个时候啊，完全符合真理。所以很微细的事项啊，我们都不着。所以啊，我们呢这个特别啊，把这个事项讲得很详细啊，因为一点点就着四项了。我们心里面有相，已经四项；有法相也四项；有非法相也四项。所以啊，一点点啊，它就着四项。那四项啊，我们从文字啊比较不容易啊去了解。那我们从能手，你就很容易了解。只要落入能手，一样是做事情啦。你假如说落入能手啊，这个我想走，就有四项啦。微不微细？这个该我做，这样子的话他没有四项这个我想走，这个该我做，我想走，差别大不大？很小，对不对？差别很小，一样是你去做了，可是啊，这个我想走，你有期待的心，就是要人家称赞，这个我该做，你没有期待的心，所以啊，没有四项，这样了解吗？你有期待心啊，表示说这个我可以不用做了，我做了，假如说别人没有称赞，我不甘愿，就有这一种成分在。那个这个我该做，就是已经把它列入你的面对啊，事来则应。该做你就没有期待说人家称赞，就没有。
没有的话，这个没有能守，这样知道意思吗？会不会很就是差别很细，很微细，所以我们就从内心建立，建立这个真理世界，真理就是复合道理，这个该是我做，该是你做的话，你就不用人家称赞了，这个我能做，你能做的话，你就有期待人家称赞。所以差别是很小，可是你要知道那个出发点很小，到后来呢就会很大，因为你做的事别人没有称赞，你心里面都不舒服，那个事情没有完结，还没有结束那个事情还没有结束，那你这个事情我该做。我应当做，这个时候你把后面的能手都已经抛掉了，没有等候人家这个称赞，已经没有，你就会很笃定的去做，叫事来的则应，那事气的就抛开了，做完了以后都不留在脑海，全部呢都抛开。所以这样呢，那个事项就已经可以远离。所以我们了解说，非三心少事项全部都是在我们心里面做功夫了。那个我们时常呢要了解到，修道的重点非三心少事项。过去的不管是很风光。不管是很这个挫折，都过去了，都让它过去。你想到很风光，它不会回来；你想到那个很挫折，让人家嘲骂，你又二度伤害。所以过去就让它过去。那未来，我们要知道，我们的佛性不用筹划未来，是我们的身体才要。那佛性里面没有那个未来，所以你未来的计划你赶不上变化，变化快，你计划都这个跟不上。那我们了解说现在不住，我们说现在又过去了，现在又过去了，现在又过去了，你躲不掉了，所以现在不住。过去已经过去，未来还没到，现在不住就没有三心了。三心，过去心、未来心、现在心，它没有三心，三世，过去世、未来世、现在世，摄受我们不住，把咱去不掉了。那我们有过去心，有未来心，有现在心，三世都把我们摄受，给咱吸起来，我们就有六道轮回，有过去，有未来，有现在。那你没有三心的，三世摄受不住，三世都已经摄受你不住你就没有六道轮回。你看，在我们的心念里面去交代我不要六道轮回，就没有三心，没有三心连带着事项也就没有，因为我们的三心才引起事项，三心没有了，事项也消失了，所以我们真正的修道，就是要靠自己，努力的从心地上做功夫，能够呢，我们实际做，自己会知道，你在做的当下都是很快乐的，都呢没有这个烦恼，因为了解到烦恼是我们自己找来的，我们自己找烦恼来烦恼，那么这一些呢，它都不存在，烦恼都不存在所以我们把那一些呢，都去除掉，
所以之前呢，或者就讲，假如说万年这个放下不好做的话，我们做呢那个起心动念，那个念头的内容呢，把它抛开，那个叫人心为待不安。我们呢回光返照来照见我们的道心，道心微妙难见我们见。见到我们起心动念的那个地方所在，它从哪里来念头从哪里来？你去关照，你关照念头从哪里来，你就会了解到起心动念是我们的佛性本体，佛性本体才有能力起心动念，不是身体。我们以为说是身体是心脏是头脑，不会啦。为什么？我们一口气不来心脏也在，头脑也在，不会起心动念。所以起心动念就是佛性本体。你去看到它起心动念，你就见到微妙难见的道心。那个人心为待不安它只要起内容都是为待不安，抛掉。所以起心动念，你把那个烦恼全部都抛开，不要它，然后你就要那个能够生发念头的道心，微妙难见，微妙难见，我能够见，那你就成了啦。就是这个这个在成道的微妙难见的道心。你在成道，在成佛了，所以我们就是要自己掌握，又很好做，对不对？这个台北先生有一个说，做那个万年放下，越做越生气，都放不下，万年都放不下，越做越生气，然后做的人心道心越做越高兴，真的就把那个起心动念的内容抛开，我都不要它了，然后回光返照来看那个微妙难见的道心，越做就越高兴。所以或许会讲很多法门就看我们适合哪一种，你这个自己适合的就修不适合的你就做个参考。还剩下10分钟有没有要提问的？留4分钟而已要把握时间。大家拢收我足好呢，拢无问题。没有要问的吗？没有问要下课了大家往那想好，较紧下课我要回来。好，请说。佛法生是那个生是生人的生，一个人字边在一个生，对生。一个人字边在一个真，佛法生，因为佛法生它是一体啦，那个生就是佛，那个佛就是修法，修法成佛，然后成佛说法给生修，所以佛法生它是一体的，我们都把它分成3个啦。其实它一体的，像我们得到的宝，它也是一体的，我们都把它分成3个啦。3个说是比较详细啦，一体是在修的时候，你要融会，你要贯通，佛法身它是一体，是我们点玄那个地方是佛，然后我们修的那个5真经是法，然后我们的合同是身，佛法身它都全部是一体的。还有吗？还有时间有没有要问的？好，请说。有讲师，我们会因为布施的对象或者事情不同，功德有差吗？
好，请坐。因为我们要了解到布施的话要体会三轮体空。三轮就是布施者，然后受施者跟布施物啦。布施者空，受施者空，布施之物空，叫三轮体空。你进入三轮体空，那个就是佛的布施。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不能有期待可是这个跟凡尘的我们这个素食世间咧讲一个无同。大家拢嘛想讲，我布施得福我布施呢就有福报是我们一般的期待啦。可是你假如说布施的时候等到福报那个就不大。为什么？因为你布施多少比如说我布施100块你都期待果报，那个果报就100块这样懂不懂意思？那假如说我们布施则空，布施100块，你把它呢布施到空间，已经你都不住在脑海，那个布施100块就跟虚空一样大。那你的果报虚空给你的果报无量无边啦，你知道不？就是你不住相的，你住相的话，它就是你布施多少，你得到多少了。你不住相的，你已经把它融入虚空。融入虚空的时候它果报给你就是虚空那么大的果报给你所以我们布施的时候就是纯粹就是要帮助人，帮助人了以后这个是因缘际会让我有钱来布施是因缘聚合的啦，也是空的。这样的话我们心就不会住相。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浅显，大家好。不学三道天子的老浅浅大德，以及感谢各位浅显给或学机会学讲。我们的这个上拜讲到灰四相。是第6分，对不对？我们的修道就是要少3心灰四相。那这个地方呢就讲这个四相。那只要我们都没有3心，也就没有4相。那我们呢3心有4相就具备。那这个呢都蛮微细的。那我们在4相的文字里面就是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那在实际的我们生活之中呢，就是能守有能守2个字就是4相。那我们呢可以说在凡尘难免都有能守我能果怎么样，我相就有了所以守怎么样，人相也有了。那连续不断的这样一直重生呢众生相也就有了。然后连续不断寿者相也有了4相就这样呈现在我们生活之中都有所以这一分呢就是要我们从实际的生活里面去掉4相。那我们可以把这个去掉4相的法要就是重要的我们能够记得下来，就是心如虚空。只要你心如虚空就没有4相。所以我们身如金刚心如虚空，跟虚空一样所以这边这个呢让我们了解说
这个现在末法众生啊，能够持戒修福，就已经非常难得，因为我们所种的善根啊，已经是无量无边，才有办法我们得到，然后接受这个上乘佛法。要知道上乘佛法就是能够得闻都非常的不容易。之前好像我们有讲过那个七法财，各位还记得吗？闻、信，然后戒、定慧，然后精进，然后舍，然后惭愧，七法财都还记得吗？忘了啦。所以我们对这个施圣佛法可以说很不容易能够听到所以这个闻或者把闻呢摆在第一位，闻就能够呢接受最上乘的佛法，然后信相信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能够呢相信自己的佛性，自己就是佛那这样呢我们修道就有力道就会努力来达成我们的愿望接下来呢定慧有这个相信佛性的定呢，从佛性发挥有定了以后，智慧就产生。那有智慧了以后就精进然后精进以后我们就会舍掉凡尘的所有执着，以及呢所有有形有相的东西都把它舍布施了然后这个呢我们就是了解到落入凡尘就是要惭愧最后一个呢就是惭愧我们有惭愧之心呢就不会骄傲有惭愧之心呢我们呢就容易呢跟人相处就不会有那个脾气毛病贪嗔痴慢疑呈现所以这个七法财是我们每个都具备在呢佛法之中的财产所以这个佛不以这个金钱来衡量说这个富有跟贫贱以我们呢有没有这个了解到上乘佛法为富有你听到了你就富有有这个法财能够呢努力修持，可以度过非常多的挫折这个呢我们就是呢这个实际这个修了以后就可以体会我们知道了这个凡尘一切呢都虚幻不实在变化都很快所以呢我们就实际的进入我们不生不灭那个佛性本体。那一进入了以后我们就身如金刚心如虚空就这样这样的话呢都已经没有三心四相。那我们三心四相没有了那个成佛就已经可以把握了就很快在眼前就可以成就所以我们呢就讲到呢这个若起法相就着这个四相那起非法相也是着四相法相就是有，非法相就是空不管我们着有，不管我们着空，全部呢都有所着就呢没办法成就所以也不着法相，也不着非法相就心如虚空一样跟虚空都没有这个区别了。所以四相没了底下呢就做一个结论说是故不应起法
不要起法，所以啊，在不用起法的时候啊，已经呢是蛮高的程度了。那我们众生啊，在凡人都要法来修，才可以脱离苦海。所以啊，开始的时候，都是要法。可是啊，我们修到已经有程度了，已经可以挥三心扫四相，那么法也要去掉。虽然法是很殊胜、很理想，可是只要我们一住一着，那也一样呢，变众生了。所以啊，这个不起法，就法会把它舍。或者都讲过啊，释迦牟尼佛他已经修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已经呢成就了。那有500世呢都没有说对啊，这个先这个已经成佛的给他受记，那他就很这个思索，说是我哪个地方啊已经修到最高的程度啊，怎么没有佛受记呢？没有佛受记等于是啥？程度还不够，就是还没有到达。结果他就领悟，原来最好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无上的正觉这个法也要去掉。一旦他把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去掉以后啊，燃灯佛就给受记。所以啊，我们了解我们呢借着法来修，当你到达目标以后，也要把这个法这个舍了去掉了，才能够真的成就。就是我们讲的百尺竿头啊，更进一步。那因为我们都有依赖在百尺竿头啊，那个再往上一步的话，我们都会失手啊，就没有依赖，会摔死了，是不敢不敢更进一步，就把那个百尺竿头抓得很牢这样呢就没办法这个成就所以当我们这个百尺竿头已经好就是全部呢更上一层这个时候呢就等于摔下来，全部法身呈现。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就是整个依赖的心都去掉。那我们还没有纠正之前都是要依赖法，依赖方法。那有好的方法给我们修，我们可以离苦得乐。所以法要。可是当你已经到达了到达你的目的地了，法也要去。当法去掉的时候就已经进入目的地，已经进入了所以这个是最不容易的地方所以这个不应起法，就是把法也舍掉了。那不应起非法更是重要这个我们呢用我们最这个凡尘能够实用的话来讲，说努力的人不一定成功，那何况你不努力努力的人都不一定成功那你不努力更没办法成功所以那个非法就是没有法那利用法来修的都不容易成功，何况你不利用法来修，那更不用说所以这个不应起非法，我们更容易了解那个就什么都不要的，那个叫非法没有法了。那没有法没有办法成就是我们凡尘就会有这一种观念说正法的方向有很多的限制，很多的这个障碍，那我什么都不要了，这个就变非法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在修持的过程里面不管你用什么心
前面都是在道之中，那我们要符合那个中道，那符合中道来修持的话呢，就是非常的正确啊，所以啊不应起法，也不应起非法，那法与非法中间啊就是中道，所以我们法不取了，非法不取了，就取中道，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啊，我们在凡尘啊，就很容易就落入两边啦，好不好两边，可是我们要知道啊，我们有中道，中道不属于好，也不属于不好，它是啊一备的，是纯善无恶的，所以我们凡尘啊，这个一落入凡尘啊，就是两边对待。可是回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它是一个绝对，所以我们佛性本体没有说男生，没有说女生，可是我们落入现象啊就有有男生有女生，那各位浅显，我们佛性是男生是女生不决定，对不对？那既可以呀当男人，也可以当女生，所以佛性本体呀没有对待，我们在凡尘一切都对待，那佛性本体没有，没有对待，是绝对的。那我们能够呢回到一个绝对的，我们就可以脱离是非了。所以我们在凡尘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呀，到底都有理，都有理。所以我们了解到尘各有各的那个执着，我们那个执着很厉害，都很难去打破。所以我们要先呢在观念，在观念里面先自我调整，就是把妄心能够这个降服我们的生命心。一降服了以后就进入中道。那么在中道里面纯善无恶，就是全部都跟道呢这个相符合。那只要我们都跟道相符合各位浅浅，我们生活的时候就是在佛的领域佛的境界。那我们本身也是佛之所以没有成佛，是我们以往造业。所以现在就在现象受苦，只要把这个所造的业果报都还清了，我们要恢复本来，恢复本来就是佛菩萨，所以本来就是佛菩萨。之所以还没有成是我们有业还没有了，所以就努力就还业障，努力生活之中帮助人，然后不要记在脑海。业障一还清了，满身轻松了。所以各位假如说觉得这个浑身都很轻松，浑身都是劲，那个就已经差不多业都快还完。那假如说这个很沉重，连走路都有快要那个拖不起那个脚都走不动，那可见那个业都还蛮多很沉重。所以我们都可以自己体会你假如说越修到越快乐，表示你的业障都快还完了。一还完了以后浑身轻松很快乐所以就到在日常生活里面就可以生活在佛的领域不用等以后成道在生活里面就可以。那假如说我们有遇到挫折我们要了解这个危机就是转机告诉我们以往所做所认为的可能不正确，那我们要调整调整自己的心态调整自己的生活方式
只要我们调的跟真理都相应了，那自然就会过得很愉快轻松。所以这边呢说不应起法，然后呢不应起非法，法跟非法呢我们都去掉，心啊如虚空的。那么以是义故就是这样的这个义理。那么如来常说这个如来常说我们就是了解到如来依性而取的名字如来。那我们每个人呢也都是如来。那我们的佛性也常常跟我们说汝等比丘所说法就是知道这个如来在说法，就是说最上乘的佛法如法喻者。好像呢我们过河要那个船法才能够渡过这个河流到达彼岸。那么如来常常讲的也是要我们这个修持者比丘呢就是修道的人要呢这个修道人都能够了解到所有我们在修的方法都是呢要渡过苦海的工具等到我们已经到彼岸了，这个工具就不用了。可是还没有到彼岸之前你望河兴叹没有用，一定要有工具才可以渡过所以我们在苦海的这一边要有法要有传法能够呢帮助我们渡过呢中流，渡过呢这个河到达彼岸所以这个上乘佛法就是传法能够呢让我们渡过中流到达彼岸。那么法上应舍这个让我们能够到达彼岸的这个正确的方法我们都要舍掉。我们到达彼岸以后不用把那个工具背在身上就丢掉就可以了就舍掉了，不要了所以法上应舍那何况非法，这个就还险。说呢能够呢渡过中流到达彼岸，这个呢是要有法才可以渡过呢这个河的中流到达彼岸。那你没有非法就是没有，你不利用这个法来渡过呢苦海，那怎么可以到彼岸呢就是没有办法所以这个是还显出来说正确的法我们都要舍掉，何况是你不正确的方法更要舍掉这样的意思吗？蛮清晰的所以呢这个呢是属于这个第6分。那接着呢就讲这个第7分无德无收分无德无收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现在就是还没有到达清净彼岸还在这个苦海的这一边。那我们呢就是要有德，然后要有收，有德有收我们才能够成就。可是真正的我们全部都已经这个万年放下一念不生，体会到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体会了以后请问各位贤贤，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谁给我们的？是不是我们自己的？所以无德啦，没有德。因为有德就会有失啦，得失。那这个是我们本身的东西所以无德，没有德。可是我们社会人士没有求道，没有修道没有研究心理心法，那他呢就不知道自己本身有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不知道有，
那不知道有的话，他就需要人家能够告诉他，有善事啊能够指点，让他知道自己有不生不灭的佛性，这样的话呢，他就有所得了，就会得到，不然呢，社会人士啊，假如说都没有心想修道的话，那成道成佛根本就不用说，不可能的事啦。我们努力修都还这个那个时间啊，都还蛮长的。那一点认识都没有的话，那更这个没有希望呈现的时候，所以我们了解到我们看这个无德无收，尤其这个收呢这就是要了解到，假如说我们有这个能收所收啊，就是一定落入能收了，就是已经呢有生命。那我们假如说在生命里面那程度就不高了，所以佛学就讲那个达赖喇嘛跟呢我们那个台湾那个佛学博士在纽约对谈的事情，然后我讲完了，你再问，那个就有能收了。我讲完了，我那个就是能，那讲完了，那个就是收，就是有我相有法相。你看他一出口了，我相跟法相都具备了。所以我们研究真理的就会了解它的程度就不高，所以达赖喇嘛第二次在举手发问呢，那个请他讲，他说问题是你讲完了，我都不知道问什么。各位就是要了解到这个一出口了以后就把三心全部拼除了。没有，刚才要问，刚才已经过去了，现在是现在又不住，所以那个虽然那个话都很寻常，很普通，可是那个功夫就是能够看到它的高，它功夫的高已经到没有三心，没有三心没有四相。那虽然念到佛学博士他还我相法相那么明显，我说完了，有没有听出巧妙？有没有？我们研究心理心法就可以了解，我相说完了，法相，所以我就是能。说完了就是守，能守，这么明显的能守，生灭，生灭变化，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修持在日常生活显现就已经我们从那个第一分那个呼作而作，正念不动。那个已经呢告诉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的状态，不用讲话，呼作而作它就已经呈现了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是不是很高的程度？可是我们看那个动作。都衣婆婆的较济了，就敷座位，然后坐下来，这样子而已可是不知道说，那个里面它含着很高的佛法，所以佛学都讲，最高的佛法就是最平常的事，很平常的，那个我们看到稀奇古怪那个都不是啦，那个法都不高。真的很高就是很平常，所以或许那个时候都一直强调4个平平常、
平凡、平实、平淡。真正的道就是跟这四平都相契合。所以我们在修持的时候也一样要到达很平常、很平实、很平凡、很平淡。这样呢才真的你修得很高的程度。那假如说有什么成就那个只是过程我们修道的过程里面假如说有一个成就我们就很高兴那个所得心很浓厚。可是要了解到你修到成就成道成佛那个很高程度的时候就是要符合这四品。不是四品的话就不是就不是常道。所以那个常就是常住真心，常就是如如不动。所以我们了解能够如如不动那个就已经是佛性本体。那我们的佛性本体如如不动没有得也没有收了。所以无得无收是呢这个第七分这个纲要无得无收。那佛呢释迦牟尼佛就问须菩提于欲云何？这个于欲云何呢就是在试探呢他心里面的那个程度已经呢修到什么样的程度。那么如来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如来有所说法也。各位浅显，我们先自己考试自己如来有没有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没有，没有没有怎么成道有没有？有怎么成佛一定会被或者搞混了。有也不对，不有没有也不对，那是什么样？所以关键就是在这里啦。我们要了解到这个佛法，我们看要了解，不是只有在文字表面你在文字表面你体会不到它的精髓所以你要了解到如来有没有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你看那个也它里面就有含义在了一方面我们要了解到没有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不会成道，不会成佛，所以一定有。可是你心中有心中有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那还没有到心如虚空，所以还没有成道，这样了解吗？所以修也是那个法门虽然呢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两佛性本体，可是有时候它是修持的法门，修持的法门叫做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他用这个法来修已经成就。可是已经成就了以后心中要进入虚空就是你不能心中有所得，你心中有所得就是还没有成就还差一点点所以要把这个呢去掉刨舍了能够舍了以后那个才真正的成就了。那如来有所说法也各位浅显，如来有没有说法？真的我们就是了解有讲这个讲经说法49年怎么会没有说？可是有菩萨问这个释迦牟尼佛说，为什么你在讲道的时候说我自从成道到进入涅盘这个中间一个字都没说？这个是依据什么样的法门这样讲
这个菩萨很会问因为佛曾经就讲，自从我成道31岁到80岁进入涅槃，这个中间我一个字都没说。所以我们听到以后一定会说如来讲妄言，不实在的，讲得那么努力怎么会没说？可是我们从真理的角度来的分析这个我一个字都没说的那个内容。假如说如来有所说法，那如来还没有成如来还没有成佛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如来有所说，有能说的我相，有所说的法相，有能说，有生灭，是不是还没有成佛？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真理里面真的就是不能有所住相。我们一住相了有实在的讲经说法49年是很努力在讲的这个自然而说。可是从真理的角度来讲，不能有能说的我相，不能有所说的法相。因为有能说的我相，有所说的法相，它落入生灭。那佛不告诉众生生灭法，他告诉众生不生不灭的那个上乘佛法。所以我们就是要相信，没有能说的我，没有所说的法，很不容易相信，对不对？所以我们法身就有人讲，释迦牟尼佛那个49年没有说的都要给我说。我们听了以后会怎么样？不认识真理啦。你认识真理了你哪能告诉众生生灭法？众生都已经在生灭之中了，你还告诉他生灭法来修，那何时才可以脱离生灭我们都已经在六道轮回里面了，还告诉我们六道轮回的方法，那我们都一直绵延不绝都一直在六道轮回，对不对？所以佛要告诉我们不生不灭的方法所以没有能说的我，没有所说法，这个就是告诉我们已经进入绝对真理没有对待，没有生灭。所以我们一定就是要相信真理。佛不是讲妄言，是讲真理所以菩萨问佛说依据什么讲佛就讲依据自助法，自己本身所住的方法，然后依据自证法，自己修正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没有能说，没有所说，然后修正了以后已经成道成佛，没有能说所说，依据这两个方法非常清晰的告诉我们就是真理。那依据我们自己本有的自己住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它没有生灭，它没有能说，没有所说，然后依据我们努力修正到成道成佛，也没有能说，也没有所说，都没有生灭。这样了解吗？因为我们凡尘很难去符合这样的这个字面跟实际会有的落差啦。明明这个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49年我们要看他所讲的经都看不完这个记载在大藏经
我们从出生开始就可以看得懂，然后看到我们死亡的时候啊，还没看完。讲的努力也不努力？或许就讲他入灭之前啊，讲涅盘经，才1天1夜讲涅盘经啊，或许写大概1/10而已就要经年累月了，所以或许现在正在写涅盘经，这个写好了以后啊，这个印好了寄过来，给各位先生看，涅盘，涅盘大涅盘经，那个我也一样，你有办法，你看到大涅盘经，你已经经过你的耳朵进入你的心。经过你的眼睛看，然后了解，进入你的心，你带都不会遭遇那个恶魔邪咒。你看多么殊胜啊！只要你经耳入心啊，就可以这个样子。所以啊，那个大涅盘佛就讲，这个是知佛秘宝，秘密的宝贝啦。凡尘啊不容易见到，那我们就是能够这个修持啊，这个上乘佛法，所以我们大致啊都还看得懂里面的意思。那因为没有，假如说我们没有佛学的根基啊，要看大乘佛法还真的不容易看懂。因为像这个《金刚经》啊。各位看文字的话，它有奇特的地方吗？有没有？完全没有，都非常普通，对不对？周一持钵，日社会大乘起时，是不是很普通？这个是我一般这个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都会做的事，很普通。可是啊，它里面呢就包含最上乘的佛法，所以佛学都领悟了以后一直在讲。佛他没有说弟子们，我告诉你们要努力修道，你们怎么都不听话。弟子们，你看已经有阶级分别了。佛他是平等，所有的呢都菩萨摩萨。都是菩萨中大菩萨，没有说我是佛你们是众生，没有，都是一样那已经是平等法界所以啊他没有说我告诉你们要努力修道，我相告诉你们法相，有没有？没有啊，从31岁到讲《金刚经》68岁啊。须菩提跟在身边，每天都这样看，看到这个时候才稀有，才赞叹佛在传最上乘佛法，一句话都不能说，说了就破坏。他说一句话，整个上乘佛法都不见了，对不对？我们现在来看的话，就了解说真的这个法相、非法相，整个都出来了，我相最明显，我教你们我相，然后教法相，你们都不努力修非法相，整个都呈现这个时1250个人坐着要听的，然后他吃饭的时间到了，然后就走一次钵。日社会大起时，所以你看非常的平凡，就是最平常的事。吃饭到了，吃饭，告诉我们遇到事情该如何做就要如何。可是我们能体会那个意思吗？好像都预备吃饭好像跟我都没关系不知道它里面已经有含义呀。你遇到事情，你就要面对，你要处理，你不能逃避，就是这个意思啦。我们要从那个字面然后看到里面，
看到里面呢，我在告诉我们，你遇到什么事情你要担当，该如何都要如何，要怎么做你就去做，然后次第其余，就是要现平等心，不能够有贫富的选择啊，现平等心出来，然后这个起时了以后还治本次，回到你原来的地方所在。他说我们了解我们现在这个赚钱不管是这个职业还是事业啦，我们都是我们都是走一池波，入社会大神在起时啦，都是手心向上钱来钱来，有没有？各位先生有没有这样？钱来钱来，有没有？有。没有的话不能生活嘞，对不对？钱来钱来，这是起时我们都在起时嘞，可是我们有没有回到本次？有没有？下班了以后然后这个做事业告了一段落以后我们有没有回到本处？有没有？身体是回来了，心都还没，心都还在外面所以那个是告诉我们身心都要回来回到你的原来的地方所在你回来，然后换去就是养生所以我们现在以我们台湾的这个社会环境养生是很容易的，对不对？讲就是吃饭能够吃饱饭就可以。我们现在吃饱饭以外有没有很大的欲望所在？有没有？没有那很理想所以要了解到养生，我们只要能够使自己能够生活了，养生过了就可以，那就这个收一波洗足矣呼咒而咒。你看没几个字而且都是得一波收拾了然后这个洗足洗脚然后呼咒而咒，就这样子而已可是我们了解到那个收一波就是清除牵缠怪，你没有收就有挂碍嘛你收一波以后就没有挂碍了所以就清除你的牵缠挂碍然后洗足矣就是除尘，除掉凡尘的污垢把那个凡尘的所有污垢都把它去除掉。我们台湾话叫做修卡洗手那个洗足矣就是这样就是你全部摒除外面的是一些这个感染障碍都把它去除掉，然后接着下来就是呼咒而咒，正面不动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整体都呈现从那个开始已经没有我相，没有法相，没有非法相我空了，法也空了，非法也空了，这样一空到底，整个呈现忘尽真显。可是我们从文字大概是看不出这一个巧妙不知道它有这个含义在里面那须菩提观察从31岁观察到68岁这么久的时间所以就了解说这个佛法是不容易就是这样，佛一直在告诉你最上乘佛法可是你就是体会不出来到68岁的时候体会了以后就第一句话
稀有，这个稀有啊，我们就是了解，非常的难得啊，那我们看一句话也没说啊，稀有从哪里来？一句都没说，怎么会稀有？就可以了解，完全都是从动作里面表现出来的真理。已经呢，佛视性凡夫相，跟凡夫都一样，所以佛没有我相。要教所有弟子修道，没有讲到一个教，没有，弟子们就是要努力去体会，所以没有法相。然后一直要弟子努力能够成道成佛，所以没有非法相。这样呢，我空法空非法空，一空到底，已经呢都已经呈现了最上圣佛法。所以或者用在《金刚经》的时间呢，就是最久，所以才慢慢从那个最普通。这个是什么啊？怎么这样是最宝贵的经典？就是最日常生活最普通的事情啊。后来越来越体会，就越了解说，原来我们能够修道没有偶像，没有法相，没有非法相，这样就可以了啦。各位姐姐，没有我相，我不存在了，身体的我已经没有了，没有法，已经没有法可以学已经没有法可以修，没有法相了，没有非法，也不进入那个消极的方面，全部没有，各位姐姐，这样就已经成就了啦，各位姐姐会不会呢？所以我们了解到光第一个我就很难消灭，这个我都非常的坚强，我相非常的这个坚强在。那我们要去掉我相就真的呢时时刻刻要体会身体的我所有风土众缘际会借我用的，这个绝对不是我。所以开始修道的四念处第一个就观身不净，就是我们的身就是很肮脏，次次都不净，不清净，要我们不住相。能够离开身体了以后我们修道就进入我们这个佛性本体。所以我们了解到只要呢我们从真理的角度来看，所有风土它是呢这个物质，它没有知觉性那我们现在身体都有知觉性那个是佛性你看多么鲜明，有没有？佛性就是很佛，看到什么，听到什么，闻到什么，都知道，都了了分明嘞，这个是谁就是佛性本体，所以我们在生活里面就很亲切的已经都跟我们在一起了，已经都没有离开了，所以我们了解到。修道呢就是在最平常平凡之中呢这个修，所以呢我们讲说如来这个无上正等正觉然后如来有所说法。那须菩提呢就回答说：如我解佛所说义。我们看那个如我解佛，我还没有成佛啦，我不知道，我还没有成就如来，我也不知道。但是我按照佛所讲的解释佛所讲的，无有定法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义呢无有定法如来可说。所以
没有一定的法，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凡尘呢都是无定，没有一定啊。假如说凡尘都是一定，那我们也不用修道了，一定了啊。我们众生就是众生，不会成佛啊，一定了啊。可是没有一定，没有一定呢，我们才可以努力修道，可以成道，可以成佛，这样了解吗？因为没有一定，虽然我们现在是众生，可是只要我们努力修持啊，可以成道可以成佛，所以没有定法。我们要知道说，凡尘的一切啊都没有一定，没有固定的啦。没有变的，反正只要有现象，没有不变的，所以啊，我们呢，就要努力，把脾气毛病啊去掉，贪嗔痴慢疑呀，去掉，因为这个佛性没有，佛性没有脾气毛病，没有贪嗔痴慢疑都没有，可是我们现在生活之中都有啊，还蛮明显的。对不对？都有啊，这个有是怎么来的？是我们也是啊，六道轮回所带来的。我们都六道轮回太久了。各位浅显，轮回多久了？只有6万年而已哦。那上个研会呢？像南极老仙翁啊。每一次来这个结缘的都说，自我成道以来啊，已经经过7次的混沌，7研会啊。各位浅显，7个研会我们在不在？我们在不在里面？那我们为什么都不知道几次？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已经都无量无边了，非常久所以啊，到现在啊，我们都还没有这个成就，可以说了各位人，假如说我们这个研会又没有努力修，回到本位啊，我们下个研会这个时候，我们大家又集合在一起研究上乘佛法，又还没有成道成佛了，好像可以预见啊，下个研会的现在。大家还在不在？在不在？还不在现象。佛性是一定有了，可是我们有没有落入现象就看我们的选择啦。当然我们什么都不做的话，那个选择啊，是六道轮回，又把我们呢自然而然送到现象来。那有一个选择呢，是我们努力修正，已经成就，可是啊，又成就不果安呐，不说我这个已经呢到达那个常乐我净的状态，然后众生的受苦，我们就撇开啊，让他去受苦了，他都一直造业啊，怎么会不受苦？不想努力啊，来度化众生。那个时候有选择权，看看要不要。假如说各位都可以啊，成道成佛了，要不要到人来？你看不敢赢呢。这下来赢呢都要做嘞。你答应了你都要做。你真正的修正成佛了，你要来。要跟或者一起来。怎么样？所以啊，我们呢就在这个日常生活之中呢，体会常乐我净，常住真心，我们都有只要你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常乐常住真心都呈现然后乐它没有苦的对待那个乐是真的乐然后我不是身体的我是慧的我就是佛性本身的我，然后净就是清净
没有沾了尘垢，常乐我净。我们能够体会的话，就不怕呢，到三恶道去呀。那假如说我们在凡尘造了很多业，那个是被业推到三恶道，那个是要受苦的。那我们修正了以后啊，虽然去三恶道，但呢不是去受苦，而是呢去度化。因为呢我们在受苦的时候啊，那个最容易听话。讲到呢在众生的时候啊，好像没什么用。你到三恶道就很有用。对了，我都是做的不好才会变成这样啦。我希望我自己改变啦是希望我自己能够呢做好，能够改过。那个时候啊，讲经说啊是有用啦。所以啊，佛菩萨就会发愿：我不入地狱啊，谁入地狱？不要像我们社会众生做了很多为非作歹啊。我不入地狱啊，谁入地狱？你入地狱是应该的。因为为非作歹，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发心去的跟业力退去的是不一样。那么须菩提呢就讲说按照佛所说的这个义理，这个无有定法。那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呀，是无有的法，没有一定的法，叫做无上的正等正觉。那个阿呢就是无，耨多罗就是上，三呢就是正，藐就是等，那个以下菩提就是觉，合起来呢叫无上正等正觉。无上就是最上，没有比它更高了。然后正等正向平等，所有的性相都平等。然后觉正觉呀，就是复合于真理的觉正觉，无上正等正觉。那我们呢，本身佛性的本身叫无上呢，正等正觉，每个人都有，只是我们都没有启发，没有认识。差在这里而已。那我们能够启发，能够认识就能够超越凡尘所有现象。所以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我们看佛经呢是最常看到的。那么亦无有定法呢，如来可说。那么如来说法都没有固定没有一定，看我们众生呢程度啦。所以才分成呢，这个三圣法，下圣呢，中圣、上圣，有三圣法。那三圣法呢，都是一佛圣，都是要众生成佛啦。那引导的方式，由下圣呢引到中圣，引到上圣，然后引导到成佛，这样三圣法，三圣佛法。那么以故用来讲这个什么原因呢？那么如来所说法皆不可取不可说。所以各位贤贤，这个非常有意思了。为什么说如来所说的法我们都呢不可取不可说？为什么呢？这个里面的含义呀，如来就是已经呢清净的本性所以你到达清净的本性才可以称为如来。那么如来所说的法如来所说的法有没有能说的我？有没有？有没有？既然有所说怎么会没有能说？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那个如来所说的法一样呢是落入有生灭啦有能说呢有所说，然后呢皆不可取我们就是要了解到
要呢取不生不灭的我们那个清净的如来，而不是这个取他呢讲出来的话。所以这就很我们要了解，从字面来看的话，就非常的不合我们常情啦。我们凡尘一般的如来的讲经说法是最殊胜的啊，我们一定都会这听得耳呀靠靠，会不会这样？所以我们了解说如来所说法皆不可取，不可说，就是你不能落入呢那个生灭的有可取啊，有可说所以我们就了解到可取，已经呢可取的时候就有能取就有所取有能所呢一样是生灭。所以如来告诉我们要进入清净的那个本性就是呢要这个没有能所，所以不可取不可说，不能落入能所不能落入生灭。那么挥法要把这个法都挥掉就是已经呢成就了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已经成就了，可是要把它抛掉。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各位浅显，这个地方假如说我们没有了解本来是甘露了没有了解它会变砒霜。甘露呢是疗重病砒霜是毒药所以你了解了它是甘露可以让我们成就。不了解呢它变成砒霜毒药害我们，了解意思吗？所以这个如来所说就是进入性分的。性分里面呢不能落入生灭所以不可取不可说非法。它是非常殊胜的法，可是呢我们也要把它去掉，因为我们的程度已经够了，已经到了到无得无说的阶段无得无说就已经恢复本性的状态。本性我们自己本来有拿得就表示说本来不是你的，然后你得到了那假如说是得到的话又失去了所以无得没有得。各位浅显，到底是得了没有有没有得？有正确啦，有得，真正的得到了。得到什么？我们以往所失掉的。我不知道我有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个时候不知道就叫失掉了现在已经回来了叫得啦这个叫无得之得。本来自己得回来了所以叫无得之得。这样明白迷糊了吗？所以为什么开头的标示叫无得无说？因为我们本身的东西你不能说有得，有的表示不是你本来的东西，是从外来从外来才有得我们本来的东西就恢复出来而已现在呢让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恢复出来叫得所以在一般凡尘的那个认知之中我们叫得，可是在实际的真理之中无得是本有的东西无得然后无说有说的话一样落入生灭无说才真正的说
哦，所以这个好像在玩文字游戏呀。可是它的真理所在，我们有得有收，那个都生灭，程度都不高。你到无得无收，已经进入我们如如不动的真如，一真法界，那个才叫真的高。这样懂意思吗？所以挥法要把很殊胜的法挥掉，不要它。可是你不要它的话，底下挥法，就把这个你什么都不要的，又把它挥掉，这样才正确啦。法先挥掉，然后挥法，你把你什么拢袂使安尼，连那个也挥掉。这样懂了没？摇头的比较多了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上乘佛法就是很不容易，文字都不多了，而且我们也都没有说在文字里面住在文字想没有，都进入那个实际的状态，都是佛性本体。我们佛性本体呢，常住真心，如如不动。这个呢都在讲如如不动的常住真心状态。常住的真心无得无所。可是因为我们已经呢六道轮回太久，所以呢要有所得有所收，都是要借着这一些法门，然后我们来修持，然后我们才可以成就。所以挥法挥法，又讲原因其则何为什么是这样？一切得贤圣，皆以无为法而有差别。所以贤跟圣，各位贤一不一样？不一样贤跟圣的程度是不一样。圣就已经呢就是佛的境地啦。那个贤的话呢，大概都还在阿罗汉辟支佛的状态，所以贤圣呢都不同度。那么一切的贤圣我们成贤或是成圣都是从无为法，无所作为的无为法，就是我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都是因为我们的佛性本体，然后而有差别，就是有贤跟圣的差别，从我们的佛性本身然后产生它的差别，所以我们呢知道说，我们呢从佛性这个生发出来，然后我们认得非常透彻，它就可以成圣。那假如说我们还没有透彻的了解，那还在贤阶段所以贤圣不一样因为我们的无为法佛性无所作为的方法，然后有差别。这样听得懂吗？大概越听越迷糊了从刚开始讲还可以越讲就会越不知道状态。那我们把这个纲要就是了解，从第3分开始一直到第8分呢，敌是无自以生性，的确的开示告诉我们都无所住，然后产生信心那么这个呢第7分也是在这个产生信心的这个中间。所以呢要我们呢这个一切都无所住卖短因为有所住我们那个结心就消失了都无所住结心就整个呈现就很灵活所以呢重点就是一切都无所住不住在三心，不住在四相
哦，然后啊不自在呢，哦那个贤圣法，哦都不住，哦全部啊都可以抛开，哦抛开了以后啊，就成就了，哦就可以真正的成道成佛。然后呢，哦我们接着哦这个第8分，就是依法哦生，哦依法哦按照呢这个我们修持的方法，然后已经呢这个出生了，就是佛性已经呢整个都呈现了，出生了。那么须菩提于云何？若人满3000大千世界七宝，以用布施，世人所得福德，名为多佛。这个就是用呢这个3000大千世界的七宝来比喻就是已经呢有人满3000大千世界，所以我们了解到呢这个3000就是3个千一小千世界一中千世界一大千世界3个千3000大千世界那个七宝就是金银琉璃然后玻璃玛瑙珊瑚珍珠那个七宝就是我们凡尘最贵重的东西啦这个七宝这个佛呢这个问须菩提说你的意思怎么样假如说有人满3000大千世界宝这个已经呢就是非常多的世界七宝我们现在呢大概很难有办法呢到达这么富有的状态。那么以用布施把这一些宝呢拿来布施，那么世人所得的福德名为多，他得到的福德多不多他须菩提呢就直接说呢甚多是真何以故？为什么呢？是福德即非德性是如来说福德多所以我们虽然这个《金刚经》呢全部都呢在那个性，可是全部的性就只有这里福德性一个字把它标明这个是福德的话就不是福德性福德就是我们看到的福报所呈现我们可以眼睛看得到的福德是我们眼睛看得见的福报了。那福德性那个性就看不见了所以是福德即非德性是福德的话可以看见的福报那就不是福德性了，了解意思吗？福德就是福报福报是已经呈现了看见，那看见的是福德性福德性是没有形象看不见可是我们就是了解到有福报一定呢有性，它有底下的，有在暗中的默默一直呈现出来的，你才有办法去享受福报。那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享受凡尘的福报，那享受凡尘的福报有其限度啦都不会无量无边。可是假如说你的福德性是无量无边，你享用的福报呈现就无量无边。可是我们很少在凡尘大部分福报呈现的都是有限有限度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就是呢我们住相布施，那住相布施它所呈现的是福报的现象。我们呢要记录福德性就是要
布施了以后，这个利益众生了以后，都不记在脑海，然后让它能够进入我们的性分，进入我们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让它进入佛性本体了以后，那个就叫得本。我们呢，这个修持啊，有得本了以后，往后呢，才可以坐在供桌上，供桌上才坐得住了。那假如说我们是有相知都没有成就可以坐上供桌了，都是要累积那个得本。有的非常多了，无量无边了以后才可以坐上供桌。所以福跟德性就不一样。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你看得见的，就是福是算的啦。那你看不见的，那个累积那个得本，这样呢，我们就呢得到才可以进入无量无边，才可以坐上供桌受人朝拜解决众生的苦难。那么是故如来说福德多，因为福德不是福德性，所以如来呢才说福德多，以及呢现象现方面就是看起来很多。因为3000大千世界七宝是非常多啦，能够显现的，当然福报是非常多，所以就直接讲福德多。那么若复以此经中受持，假如说有人，这个是鼓励的，这个是用七宝布施来比喻这个说得到的福德跟福德性，假如有人以此经中，就是在我们不灭的佛性本体之中经中，能够受持接受我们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持把它拿出来用。我们接受我们自己本身不灭佛性本体，可以把佛性本体拿出来用，持就是持用，拿出来受跟持。所以我们了解我们受我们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然后要把佛性本体能够拿出来用，受持。乃至呢四句句等为他人说，这个四句句各位姐，我们《金刚经》里面呢佛没有四句有的呢会说后面所讲的若以色这个就我一生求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见如来最后面那个一切有为法，如梦幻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把这个呢《金刚经》的四句句。那这个文殊菩萨呢又曾经问释迦牟尼佛说，《金刚经》四句句是哪句？然后佛就给回答说，这个四句句就是我们修的过程。第一个先呢空身，第二空心，第三个呢空性，第四个呢空法。那这个记载在大圣金刚经，那或许有带一本过来，那我们这边就请这边印发给大家，因为那个我们佛老师在民国30年有做序，开头的地方有做序，里面有一些都是非常好，那有一些部分呢是讲知恶莫作呢，众善奉行，所以有带一本呢过来，以前也是在后天庙呢看到这一本，那时候这个看里面所讲说的。是有一点深，到再来看有一点浅
所以深跟浅都是因为自己的变化。你研究的比较透彻了解了，就觉得它很浅；在不知道的状况之下，就觉得它很深。可是修学求道以后我们大竟然都没有在流传这一本《大圣金刚经论》那或许把后天的那一本就来就印了在台北我们也有讲因为那个还蛮长的内容还蛮长，整个都是讲《金刚经》里面的内容所以就印给大家看，大家就拿回去看就好了。我们呢不准备呢这个讲，可是或者有讲只要各位要求说呢把那一本又拿来讲的我们又会收。可是因为我们都要叫讲我提灯来看就好啦。大概会这样说，所以或者就没必要。只是各位假如说看到里面的内容觉得有一点深的话我们再来也可以啦。那假如说一看就懂了那就不用了就不用收所以我们只要了解那个四句句就像那个我们呢就前面讲的四念处是一样的意思就是跟四念处观色境观受之苦，观心无常，观法无那个四句句有一样所以呢这边呢因为有提以此经中受持乃至四句句等为他人说。所以用呢那个四句句就是引导众生走入佛道修道的道路就是四句句为人家讲。那么积福胜彼的福就已经胜过3000大千世界的七布施。那可见那个施那么多才是已经够多了。可是不止法师我们法师只要你持经，然后又能说四句句这样的功德胜过七宝布施，胜过那么多那个七宝布施所以可见我们见性是公平等舍就是呢佛性之中的功德无量无边真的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释迦牟尼佛这个特别就讲这个3000大千世界七宝的布施还不如法师还不如自己受持啦。我们自己受持了中也就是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受持，然后又为他人说那苦就胜过于三宝，胜过于七宝布施。那何以故为什么呢须菩提，一切知佛及知佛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皆从呢处经所以各位先生这个明确的说了说一切的知所有的佛及知佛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一切的佛及成佛的方法皆从处经出了所以我们这个处经钻进去然后再钻出来就成了啦。这样了解吗？只要我们钻进去这个所有的佛都从处经来各位先生，此经是哪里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啦，不是说金刚经啦。无你甲本里面看看，你较无完未成都要本里面咱的不生不灭的佛本体。所以这个主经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为这个灭的佛性本体，然后能够这个出来了，进去又出来然后就成了成佛。那么底下最有意思啦，所谓佛法者即非佛法，这个就是我们在讲的
用最殊胜的方法来修，修到成一定要抛开，要舍去了。假如说呢，我们呢不舍的话，那就没办法这个成道成佛，了解的意思吗？所以所谓佛法者，成佛的方法，然后集会佛法，就已经呢集会，因为怕我们住相，住在闻相，所以这个集会就是剔除了，你修持到成佛，把成佛的法都拼除掉了，都抛开了，这样才真正能够呢，这个一切都不住了，所以敌是这个我们了解说无住以生信，让我们真正的产生这个实质的信心。各位对自己的佛性有没有把握？还有信心成道成佛啊？所以我们研究的目的也就是说，让我们自己的内心产生对自己的自信，说可以，我可以成道成佛，时间早晚绝对可以，一定要有的认识。况且我们都一再交代，这个成佛就是我们万年放下一念不生所呈现的常真心，就是那个常住真心呢，让我们成佛。那我们能够已经可以认识我们整个佛性的，那一定呢自己就有信心了。所以假如说还没有找到自己佛性的话，那努力做。只要你万年都放下，每做只要有空闲的时间就做，万年都放下，念不生，你一定可以提出来不一样的心里面的境界，新的境界会随着你在做而改变，然后你的信心就越来越充足了。然后我们底下呢讲到这个完成所有的这个一切叫做一相，完成万象所有就只有一相，所谓的无相。所以我们了解到一相无相分第九到第16推禅无住以开解，这个从第3到第8就是敌是无智以生信，然后第9到第16推禅无住以开解，开悟解能够了解领悟啦。所以这个第9分那我们呢就呢按这个一相无相分呢这个第9这个须菩提于云何？须陀洹能够四念，我须陀洹果佛。所以各位贤贤，这个呢我们了解说呢，到达这个须陀洹就是修持的第一个轨。那我们呢先要了解怎么样可以到达须陀洹，就是断了这个见惑88识，然后那个2国3国到10就是断思惑81品。那我们呢这从那个见惑思惑先来研究了解。我们把那个思惑见惑的那个讲义那个发给大家。所以这边这个释迦牟尼佛问这个须菩提，说须陀洹能够做这个念头，说我已经得到须陀洹果那个出国的那个位阶已经到达出国的位阶。那须菩提呢他就回答说不也是真，何以故？为什么不能够呢自己有得到出的那个观念？这个须陀洹名为入流，
这个须陀洹啊，叫做入流，无所入，已经呢不进入这个色声香味触法，已经呢不进入色声香味触法，才叫做须陀洹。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呢是讲出国，那么底下呢那个须陀洹是二果。那我们先了解要达那个出国要怎么做？这个也有写这个见后思以62见这个讲义。好，各位拿到了没？拿到了这个一念无明落入凡尘是有身体因为我们开始一念妄动一念无明生三想才能落入凡尘，然后开始有身体，那么由身体产生的见思我们身体产生的看见，身体产生的那个谁，皆由呢现象痴花，它已经呢偏离真心佛性本体所以这已经从真呢已忘已经呢不真了称呢惑迷惑。那么见呢为见解上的这个见惑，那么思惑呢为思想上的这个思惑，迷离跟迷事。那么见所断之离谓之见惑。我们呢要见到了，要看到了，可是被呢我们的见惑所断，或被我们的思惑断所以这个叫见惑。见惑所断叫见惑。以见惑之故呢不达于四谛就是苦集灭道之真理其种种的不灭的见解叫做邪见。那么修道所断之事谓之思惑。所以那个见惑跟思惑不一样，见惑比较粗啦，思惑呢就很细。那么思惑之故，作善恶之业而流转于六道。那把这个见惑跟思惑然后断尽这个证悟真理，就可以出离三界。所以说呢，见惑思惑是实之因先断呢见惑88时为见到位，已经看到道了一名这个得出国须陀洹。所以我们在讲这个须陀洹就是呢出国，已经呢修道的第一个果位出国。那么称呢入圣贤的末流已经呢进入圣贤那个末流已经呢可以走入圣的行列。那么次断思惑81品为修先见道，然后才修所以修道呢是属于见惑，修道呢以思惑一名得就是第四国阿罗汉。那么正无生法忍就已经不生不灭那么物质无学已经呢不用学，没有法可以学了到达很高的程度无学那普通呢都是有学除二口三口呢也都叫有学，阿罗汉叫无学。那么一名呢无漏不漏三界已经呢无漏，没有漏有漏，无明漏漏呢就有3个。那么详加研究这个88时和81品的这个详细内容，由迷离引起的无力时和迷事引起的无度时延伸而成迷离那个无力时见到这个无力时割断了，然后迷事那个引起五钝时我们了解说很钝，割不断。无力第一个身见，
由我们的色身引起的见解身这个历史非常锐利。那么第二个呢，边见就是两边之见断常之见善恶之见边见第三个叫戒取见，不合理的境界叫戒取见。第四呢叫倦起见还没有领悟说已经领悟了，证说已经证了这个叫见取见。第五个叫学见说没有因果报应叫学见。这个五相五力时五相的惑力迷惑的性很锐利，我们要见到的时候被这个五力时遮断所以见不到道故称美识。这个识就是驱使区域的意思。那么五顿识这顿贪嗔痴慢疑那个慢就是骄傲五顿识。此五相迷执以世间之事物而起，那其性钝而难断叫钝用记袂长。修道的时候被这个五顿识卡住故称顿识。五力识五顿识名为本，就是根本的迷惑那一皆名随惑这个随的迷惑。80是迷于四谛之起这个苦集灭道。那么苦下具一切这个苦的底下五力识五顿识全部都有。那灭各持三极地灭地全部持掉有3个。道地12见上界形称所以即是苦地具备了五力五顿识全部就有10个。那么极地者就是业因。那么业没有身体，所以没有身见所以也没有边见也没有戒取见，就是这3个。那灭地极地相同，也是没有这3个。那道地没有身见跟边见，就等于苦有10个识，极有7个识，灭有7个识，道有8个，总共有32个识。那么立界就是欲界、色界、无色界。那么三界不形嗔就是色界跟无色界没有嗔。那苦集灭各减1有28识，欲界有32，色界28，无色界28，总共有88识。那我们断了88识得到出国须陀洹。那么81品分为3界9地，地有9品欲界有1地叫做五趣杂基地。五趣就是人、畜生、恶鬼、地狱5个五趣杂基都在一个地方五趣杂基地。那么有这个4地初禅叫离生喜乐地这个分段生死已经没有了。那么第二二禅叫定生由定产生喜乐第3这个离许妙乐已经进入妙乐这个是3禅。那第4禅舍念地。那么无色界就是上面无色界一样有4空无边处地处地，无所有处地，非想非想地这个就是已经总共有这个9地。那么欲界五顿识之贪嗔痴慢4识为一，色界和无色界贪痴慢3识为1品断欲界次第6品为得2果枝头含。那么断尽欲界的品
已经得到三果阿那含。那八地啊，72品失惑，正4果，以计断尽啊失惑81品，不再受生于三界。那么另外有这个八随眠那个术语是见惑80，加本惑无力时无顿时来译名呢98时，是烦恼的译名另外的名称叫时。因呢常随属于人故谓之随，其体幽难知，它的体非常的幽暗微细细微很难知道，好像呢睡眠的状态故谓之眠。那驱使人这个三恶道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见惑失惑那么底下呢那个是62见这个62见呢大部分都依呢大品般若后想行识五蕴那么先记这个色蕴，这个色为常也色为无常，色为常无常，色为非无常受想行识四蕴也一样，那合计就有20见那么此去五蕴所记，那么又现在的五蕴所持色为有边，色为有边无边色为非有边非无边，那其他四蕴也是一样，合计有20见在于未来的五蕴所见，色为如去色为如去，色为如去不色为非如去非不如去那么其他四蕴也合计20见，三世呢合而有见。那么加身与神为一身与神为异两个就62。那么此62见呢全部天见离不开呢断常有的话，而天台宗呢的解释色是我，离色而有我色为大我小，我置于色中然后我为大，色为小，色置于我中，然后呢四蕴也是一样，合而有20，立三世呢合60，加常见呢跟断见62是五力时中的身见边见的所属的那么另外也是本觉本见呢末觉末见62见各随意收，皆离不开具的范畴若论呢这个涅盘屡超四句为一义不具有无，非有非无，常边无边就离开四句，来绝百非。那么四句之任呢，但有言说90语而上面这62句第10语四句之任。若问佛世界有边也世界无边也，世界有尽也，世界无尽也，佛都默然以回答都是呢多余的啦。那么事实大部分呢都是常无常，然后非常亦无常非常亦无常这个非常非无常异常异常都是那个让人那个迷幻念非真理的言论皆呢经不厌。那么人生呢很短暂物以有限的光阴让主在无意的见地里稍摄及对待两边局须舍，保持呢清醒的脑海，观生实相返回呢这个本位这个讲这个知惑见惑以及62见。我们已经谈到了那个须陀，那须陀洹你要达到须陀洹的程度就是要断88见惑那个见惑很粗啦，容易断，思惑呢比较困难思惑后面的那个2果3果4果才呢断这个思惑。
啊，所以我们呢就是研究要稍微知道它的内容才会照怎么说呢，才可以到达这个程度。那我们重点呢就是说出国了怎么样它的纲要就是不入六尘不进入色声香味触法就果。我们已经呢在生活之中都不进入六尘会被六尘左右，不会六尘束缚，就已经出国的果位了所以我们呢抓到纲要，然后文中也这个各提问。在这边有浅浅提问。好，请说。他第一个问题：日光节约时间是否混乱了做的26时辰及干支、生辰及求道时？道时的时辰是否也跟着混乱，还是不影响？就照新的时辰，因为老天都知道。这个对，一点都不受影响，因为我们要了解到它不管是这个日光节节呢，还是一般的常态，它都是一样的啦，都是12个时辰，没有变化，没有变化，只是我们的生活认知不一样而已，那个都没有差的。没有差别了所以为了那个日光节时间混我们的原来的作息。第二题，中国年为什么用12生肖汉？有些生肖时辰真的会相克吗？这个呢，我们因为这个根据10天干12地支啦。那么10天干12地支我们会说甲子，就是甲天干的第一个，跟着地支的第一个。因为10对色所以它轮到60的时候才能够圆满61又开始一个起头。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是我们祖宗的智慧啦。那这个那个12生肖来记忆进入是什么年比如说我们新年要进入什么年？马年对呀要进入马年，让我们能够很容易有记忆啦。那这个要了解到最重要的我们假如说有那个生克，因为我们这个五行之中它有相生有相克，这个在生克的方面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心地要超越。假如说已经都住相，那我们是不克而克了，就已经被它克住了。那你假如说是一进入一性圆明，那个对我们都没有影响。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那个生克大部分都是我们老一辈的按这个天干地支以及那个五行来说的。那我们是可以超越修到研究心理心法，就不要被那个束住了。还有第三个题，刘讲讲的孔子十义，或许百思不解，十义是什么意思？是易经里面的10章吗？但是易经是有11章。那个或许看到这个易经正式就是孔老夫子来讲的。他说那个十义那个义就是翅膀，那个帮助了解这个河图跟书啦是整个孔老夫子说是这个前里面的10章，可是那个10章已经把它分化，就变成很小段了。它本来蛮大段，它只有10章而已啦。后面的都是后儒下啦所以或许看到那个
易经正式以后，才知道说啊，原来孔老夫子所讲的时候是前面那个就是系辞传那个10章，可是它的原文不是我们看那样我们已经都把它分了已经没有说连贯。真正的那个要研究那个河图洛书，要了解到我们中国古代怎么运转你可以从那个易经正式里面你去聊它全部详细的内容那个是帮助我们去了解河图洛书啦。整个假如说有兴趣的话你可以买它回来研究。不过鼓励啦，还是用心理心法来看那个易经，这样对我们的帮助才大尤其这个孔老夫子讲说呢这个上帝我们，所以这个冲击很大我们没有那个观念可以受。他说那个整个地方那个整个它都是由我们分化，由我们分化成五个宗教的宗教主所以这个观念或者也是看那个易经正式以后才接触到。下课，讲师各位坛子各位人大家好。谢谢占道天师的老千千大德，也感谢呢各位前给或者机会学讲。我们这个讲到第9分那我们是呢有说大圣呢《金刚经论》因为这个还没有这个译好这个道清呢都一直说要讲，那一本很浅显所以说要不要讲呢？这个各位拿到书看了以后再来决定说要不要讲。那我们呢这个第9分一项就是凡尘的所有万象，万象呢都已经融了一项。各位先贤，一项是什么相？一项是什么相？这个呢我们要了解这个一项凡尘的所有融成一项，那这一项就是无相，没有相所以只要是落入形象它都会生灭，那无相就不会化所以我们呢把凡尘的所有万象，因为万象都是一念际会有，一念消失没有了所以叫无相一相叫无相。那么这个一相无相分呢9。然后我们上个这个礼拜有讲，就是88时跟81品，见后跟思后各位还有印象吗？那个有88时，我们断尽了见后以后就得到出国叫虚陀法。所以修道的第一个果位就是修法。那能够得虚陀法，就是已经呢进入正贤的末流叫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入流已经进入圣贤的行列，只是最后圣贤的最初阶最小的位阶啦，就是虚陀入流进入圣贤的末流入流。然后我们要了解到他呢这个经文就解说无所入我们要了解说呢是修的功夫。那么修的功夫已经可以不入6尘色声香味触法不入6尘就已经进入圣贤的末流，已经可以列入仙班
已经有进入成道的那个位阶，所以要了解不入六尘是一个初阶第一个那个果位。那我们在凡人因为很住相，所以他经文就讲无所得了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呢不入呢这个六尘，就是不会说在心里面我已经是须陀洹的那个果不有就是把这个须陀洹那个出果的果位也抛开。可是我们要知道我们都还进入六尘，那就没有须陀果位了。所以一直从开始都讲，我们要请佛性当家，不要请我们六根当家。那这个已经不入六尘就是不给六根来当家。在我们做就是观念的问题，因为我们的六根都有既得力，它已经很深根蒂固要把它去除掉，不给它前变，它会这个挡不住会抗议所以我们在生活之中就会感受到那个这个理跟意两个在交战很不容易胜。我们的欲望很强，我们的理智都不够所以就要我们说不要进入六尘。只要我们不入六尘了，我们六就不会想要当家。入六尘了有形有相有所的一切，我们很容易就这个想得到这一些六那个实质的内容，我们都想。那这个时候六根就一定当家所以启发佛性要佛性当家事来则应事去则见，这就是要非常大的理智要有实践的力道要督促自己做实际的做，请佛性当家发号施令。那我们都有的一切都听佛性的话，这样不会造业不造业就受苦。可是我们就了解到最困难的就是这个转移前病要转移，把六根的前病转移给佛性没有很大的那一种恒心毅力真的转不过来。那转不过来我们很可怜就在六道轮回。我们现在都人道有办法听正佛法。假如说我们沦落三恶道，最好的畜生道了畜生道最好了没办法连听这个正佛不可得。那不可得就不可能修不修就没办法成道成佛。所以我们要知道说人生难得，我们身体虽然说带来很多烦恼，很多让我们痛苦的事可是毕竟我们要借假来修正身体来修正佛性，使佛性恢复来光明我们现在赞成六道轮回太久了，佛性都不光明了，都已经黑暗一片。那我们已经修了上乘佛法已经明心见性就一定要督促我们来实际的做实际的做第一就是把前病交给佛性本体要他指挥那或者就讲过假如说我们用激烈的手段佛性当家，那六根会反扑了，我们会这个抓狂那个程度就那么。那假如说我们用温和的方法先给佛性当家
一半又给6根，哦，这样的话，哦，这个6根呢，它不会一下子就反扑，而我们呢可以安稳度过这段，然后慢慢的，哦，时间久了，我们的6根知道，哦，自己不是主人，主人是佛性本体，这个时候已经全部全并都交给佛性本体，这个最理想的修持方法。我们只要做都有达到的时候，不怕慢只怕站。你站着不动，都不努力去做的话，又没有达到的一点，慢慢的做没关系，有办法达到。而且我们要了解到，这个真理的实践，都需要呢，按部就班，一步一步，这样呢才踏实才真正的我们可以修正成果，真的是成就，绝对呢没有疑问所以我们就到这个一相无相开始的须陀洹位就是不入6尘，把88识见后全部都断尽了，没有世界。我们由身体引起的见解，那个都是眼即则生，眼散就没了。所以它没有实际的体现。我们的身见没有的体现，都是我们佛性在当家了。佛性呢在发号施令。可是因为我们6人为动，已经不知不觉要呢这个6根来当家。就变成已经习惯性，不经过思索，就习惯这个样子，所以这对我们来说最大的威胁就是我习惯性，不知不觉就会落入旧的巢穴，不知不觉就已经走回头路。我们督促了自己，慢慢的一步一步按照来实践。那我们够得踏实，一定也可以到达所以不要由身体引起的见解去做，没有身见的那个五力识一定去掉一个。第二个就是边见，两边之见。我们呢时常都会落入两边之见。像上个礼拜或者就问这个释迦牟尼佛有没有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各位当时怎么回答？有怎么成佛所以好像或许设计那个陷阱这个答案不管你怎么回答都不对。为什么？你没有修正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不可能成道。可是你执着说我已经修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已经到达究竟，有这一种心不能成道，不能成佛，奥不奥妙？所以那个你回答出来，或许都说错。不正确，所以这个叫做两边之见，说得了错，说不得了错，什么才对很奥妙所以要了解到已经切实的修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已经切实的修到究竟，可是关键就在把它抛掉。你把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抛掉，这样的话已经修正了一边堵住了，然后抛掉了，另一边堵住了，没有两边，没有两边之见，这样知道吗？所以我们凡尘你好人歹人，好人一边，歹人一边，我们都有了，有当时有时候当好人，有时候又当坏人，所以我们两边见都具备。
可是我们要怎么写的？就是我的出发心完全都没有自私，没有企图，这个就已经脱离两边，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在凡尘的生活时常都是两边都是两边。然后我们不要产生边界，就是两边之间都不要产生，就是要保持中道。那个中道就是跟真理相互合。这个中道只要你行持，这个虽千万人无往矣，不会错，没有两边之见。所以我们凡尘各位就可以容易了解说，我们都在两边生活，都一定在两边生活。那个要保持中道就是要有智慧。我们能够知道，凡尘的所有两边都是从佛性生发出来。那我们回到佛性的本体就已经可以去除两边。没有两边之见，没有两边之见，我们没有私心，没有企图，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容易把握自来则应，事去则见，就完全跟真理相互合。所以我们研究这个就是一定要自己深入真理中，很多都不是那个很浅显的问题我们心存善，那你一直都行善，我们就在一边，然后遇到那个景象是有恶的时候我们怎么办？不会处理了。为什么？我们一般都是善会处理恶就不会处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回光返照，返照去探讨这个事的结果，它到底归属是善呢还是恶？像说我们教导孩子，他偷窃，然后我们没有加以教导，而且又反方向，这个称赞他，各位姐姐，这个样子以后会怎么样？我们说这个小的时候偷小的那个物件，对不对？那你大的时候那就会换到跟性命有关的事。所以你看那个对待，你说善去对待，错了一定要恶，甚至于打他骂他都是正确。所以这样的外表看起来好像是恶，你怎么可以那么凶恶对人可是他结果就是教导他，你现在不加以警惕往后你会犯了很大的法律要判死刑的。所以我们台湾话比较好讲细头挽布大汉头看牛啦，是不是很通顺？就是你小的时候你做错没有人教导，这个时候要当恶人坏人教导那个正确的所以我们就是看到他的结果，现在不加以教导，往后他一定会犯国家的法律，那个时候来不及了啦，你再教导来不及了，就是要在他犯的时候教导，所以要当恶人坏人这样。所以我们在这个时候一讲起来你做坏打人骂人不一定是坏这个防止他以后犯更大的法是好事我们那个易经里面就有讲过你把他惩罚，就是那个脚镣
那个时候会伤害到那个脚的指头，那个对他是好事。那等到那个刑罚刑具啊，已经加到我们的头上，会伤害耳朵了。伤害耳朵就是伤害整个头脑。那这个时候啊，他已经没有药可以救了，就犯了国家的死刑那个法律。所以啊，我们在凡尘我们看都是两边，然后啊对与错，我们不要落入主观意识啦。你认为对不一定啦，你认为错也不一定啦。所以啊，我们就要详细的加以了解，到底这个做法到最后的结果是怎么样？能够呢去追到它最后结果，这个就是智慧，就是呢般若妙智慧。你有着智慧啊，来完成处理事情，都是真正的超越善恶的善。我们凡尘善恶是两边啦，你超越两边，那个已经是最上圣的。我们就是要追求那个超越两边的。然后我们在凡尘呢，一切都是两边啦，很容易就落入一边，不知不觉所以或许之前呢有讲说我们假如说心里面有疑心、怀疑、疑心，会产生什么？记得吗？忘了。疑心就会产生颠倒，颠倒就会产生放逸，就是放肆没有约束自己的，然后放肆了以后产生无明，无明了以后产生悭贪嫉妒，是不是越来越严重？所以我们就是不能有怀疑。生活要了解到从相信自己不生不灭佛性开始，然后相信所有事情看透万法的实相，那个实相不会变化，会变化呢那个就虚相假象，实相呢不会变所以我们就要看到实相万法的实相我们了解说万法皆空，那空相我们就是了解到已经归属到我们佛性本体回来了空性就是佛性万法皆空，空性就是佛性。我们的佛性为什么是空？因为充塞整个宇宙虚空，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佛性充塞，充满整个宇宙虚空。所以我们在生活之中就是要拓展自己的视野看得很宽广不是很狭隘啦。我们现在凡尘因为大家都落入利害关系所以都心很狭隘很喜欢计较。那假如说我们拓展心胸看得非常宽广，那个时候你就觉得说不必要计较，你计较都是多的了引起跟人家相处有摩擦不圆满所以我们要了解到生活的态度是我们自己可以掌握的我们要怎么样生活是要快快乐乐呢还是呢要在跟人争执之中过生活，都我们自己做决定自己选择。那我们回顾一下我们以往的生活是跟人家相处圆满的多呢，还是跟人家相处那个口角的多？我们多多少少都会有不称心如意的时候那想想看，不称心如意由何而来？怎么来的？就是我们心里面的视野不宽广，我们看得很狭隘，
那自然呢，我们就会跟人家争执，那个都是没有意义的啦。那个都过了以后啊，你再回顾一下，哎呀，当时让他好了嘛，为什么要跟他争呢？都是事后诸葛亮这个事先不知道，事后了以后才想，应该是要让人，我们要了解再完成。什么事都是无常变化了，很快就变了，眼既则生，眼散就灭，很快就过去了。所以啊，真的要保持心境的愉悦，很重要。所以啊，我们讲到这个出国须陀洹，一定呢，不要有身见，不要有两边之见，然后也不要有戒起见。那个戒起见就是啊，我们取不合理的那个修持方法，那个呢我们不要去掉，不合理的修持啊，我们了解到那个久了都会受到大自然淘汰，这是第三个。那第四个呢，这个戒起见，我们的见解，我们说我已经呢领悟了，我们说我已经证悟了，这个都叫做见起见。在见解上啊，我们都用那个不实的方法来骗自己，说我已经呢领悟了，我已经证悟了，这个都骗自己。实际的真人不露相，他实际有那个功夫啊，他绝不会炫耀，他一定呢韬光养晦，深植德本，不会呢就是一直自己称赞自己，不会。所以我们了解啊，没有见起见。然后最后一个这个我们最要防止的，就叫邪见。那个邪见啊，我们讲说没有因果。那个凡尘啊，在讲那个因果都是这个 LKK 啦。可是真的是这样吗？所以啊，我们要知道我们假如说跟人家宣扬没有因果，那这个时候啊，他要做好事还是坏事？既然都没有因果了，做坏事也没关系，对不对？所以啊，那个不能说的。你说没有因果，那个要进入无间地狱，就是阿鼻地狱啦。不可以那样教人。我们要知道，凡尘的所有业啊，都是在因果之中。我们呢，都是因因果果啊，果果因因，这样反复啊，一直啊，在轮回。所以啊，绝对呢，有因果。那假如说讲没有因果的人，或者都讲，他也不要吃饭，也不要呼吸。我们吃饭啊，有没有因果？你吃饭了才能生存啊，对不对？所以吃饭是因，生存下来是果。你呼吸能够呼吸的，我们才能够活，能够活，各位有没有因果？你说没有因果，饭也不要吃了，呼吸也不用呼吸了，死翘翘了，有没有因果？还是在因果里面啊？或者都说，假如说你是一主张没有因果，那你在街道啊，你用白眼看人，黑眼珠跑去隐藏，用白眼来看人，你会怎么样？一定很凄惨的，对不对？我们哪喜欢说受人家那个白眼，那个台湾话讲港名啊，我们都知道啊，那个很杀人的嘞，
你用白眼睛看人，那个杀伤力很厉害，所以啊，怎么会没有因果？很厉害的都有因果。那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因果的牵连啊，不是说马上，它有的甚至啊，是来世啊才呈现果报。我们不能够呢，种下那个恶因，所以我们为什么要素食啊？要吃斋啊，就是不种恶因呐。我们不种恶因，各位就可以了解啊。那个释迦牟尼为什么都一直讲啊，一失人生啊，万劫难复。为什么都一直讲这两句话？就是因为我们在生的时候啊，我们一天各位就可以想象，各位人士啊这个大鱼大肉一直吃啊，他一天吃了多少的性命啊？他要多少生多少世来还？那我们不跟这一些众生结恶缘，他会你看那个畜生，他也会跑，也会走，是有生命的。你把它杀了来吃啊，好惨的。所以啊，天地的大德曰生，你杀生就是最残忍的，最违反天地。我们呢不帮凶，我们虽然没有杀可是很多都有吃。各位都可以了解啊，我们在还没有亲口之前啊，吃了多少性命啊？算了没有？假如说那个小婴儿要吃的那个很小的鱼呀我们台湾话跟我说布拉鱼，我们吃了一碗的布拉鱼多少生命啊？要几生几世来还啊？他没有那么慷慨说没有关系啦，我喜欢给你吃，你尽量吃。有没有人这样的？一定是咬牙切齿。好，你记得你吃我多少次多少次，我要来讨回来。他都一定是要讨回来的。那我们跟他结了恶缘，我们能够逍遥自在吗？就没办法了。所以啊，我们就这个不跟那个下等动物下等众生结恶缘。所以啊，我们都亲口。所以啊，以这个真理来真理的角度来讲，那个都是很自然而然没有勉强的啦。我们社会人士啊，记者先生小姐啊，他会讲他信道以后怎么样都不敢这个吃有生命的，很嘲笑我们为什么这么笨？我们到底是笨还是聪明我们是非常聪明的因为可以清掉那个拖累那个拖累没有说呢他被你吃了就心情愿慈悲你得大，有德超我生无德还我命，对不对？我们要了解到一生之中所累积下来的德这个不能挥霍，一下子就忘光这个把它呢全部都用光光了所以我们出世呢是应该要欢喜那很多会说这个出世时身体也不健康出婚的就很健康吗？我们要了解到那个都是观念问题只要你这个真的你有德性了，那你吃他希望被你吃，你就能够超拔他他很高兴。那假如说德性不够呢没有办法去还呢那要用性命来还这个是一定的道理所以我们研究不能说我们研究这个世尊佛法就已经高高在上一样，我们呢平等
跟所有众生呢都一样平等。不管是总统，不管是街民，都平等的。所以啊，佛菩萨呢，他都说你显现的福报，这个地位高，然后有钱，那个是你前世累积下来的那个因，现在在享用。那假如说是街民、流浪汉，都在垃圾桶里面找东西吃，那个就是他缺少跟众生结善缘，所以他这个遭遇就很这个坎坷。那我们要了解到只要他把果报还了，不管是福报的，不管是很坎坷的，果报都还完了，恢复到原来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有的都一样，没有差别。所以要了解到我们这个从开始一直讲到地分那个时候就讲到东方虚空南西北方四维上下虚空，整个空间只有一个所有的这空间里面没有名也没有相，没有名相。可是我们把一个虚空就划分10个方向它就有名了然后就有相，然后有相又在十方之中这个万物万事又呈现，然后我们又把万物取一个名字，然后我们都很定什么名字就是什么名字固定。所以我们推敲到最源头，没有名没有相，没有名没有相是我们的本来，我们的本来没有名也没有相。那我们现在落入凡尘，有名有相，各位前学借我们用的假的，我们下次还用这个名吗？下一次还这个身吗？所以没有名也没有相，名跟相都虚幻不实在，都是假的。那我们能够了解凡尘的所有一切都虚幻不实在，我们就解脱了。为什么不会束缚？因为我们都把一些形象事情把它固定化，然后我们就去接受它的那个果报这样子呢，使我们苦了自己没有研究真理。研究真理以后所有我们的遭遇都是因缘际会然后产生，因缘消失就没有了。那我们要了解到包括我们身体都是因缘际会父母亲结婚了把我们生下来，你回此后问问父母亲，你为什么把我生下来？假如说已经当了父母亲的人，儿子这样问你怎么回答？怎么回答？你要跟他说，就是因为你一念妄动，所以才把你生下来再凡尘。你当时为什么一念妄动？你不要动就好，不会生你为什么动？所以我们入凡尘那个因就是要了解，不是现在是以前。那以前我们呢已经有前生前世，那么这个呢已经到了很多月，我们需要这一生来还那我们刚好非常凑巧来到这个时机上天大开普度我们又得到了，又能够研究上乘佛法，能够了解到整个真理说源头，我们从那个原来的本际就是我们原来的地方，然后落入凡尘是什么原因我们在山坡老母把我们衣服都收回去把我们赶下来，对不对？
我们没有看那个王母信子十诫嘛，所以很多道亲就问，哎呦，老母那个时候为什么把我们赶下来？现在又要我们回去呀？当时不要赶就好了嘛，为什么现在还哭着要我们大家都回去呀？没有了解到真理啦，不是说老母这个残忍把我们都从山坡赶到凡尘了，是我们自己起心动念。我们假如说不起心动念，就不会落入凡尘。那既然落入凡尘，我们就是要回去本来的地方。那我们的本来地方我们都从整个那个仙佛的信文善歌都告诉我们非常的那个清净，然后那个楼阁都非常的殊胜。可是很久没有人清理了，都很多呢蜘蛛网，要我们赶快回去了，所以要回去呢，我们就要想说怎么来，怎么来就怎么回去嘛。既然都是一念妄动而来，然后我把一念就转成无念，没有念的，没有念就是正念了，就是可以回到本来简不简单？只要无念，都没有念，简不简单？离是很简单的，做到是很困难，对不对？因为我们都会起心动念。那或者又讲我们有两个选择，一个人心为待不安，一个道心微妙难见。所以我们在生活之中起心动念没关系啦，就是把内容起心动念的内容抛开都不要，然后回过头来看起心动念的根源，它从哪里来？那我们回来看我们生发念头的根源，就已经那个见到微妙难见的道心，能够有能力生发念头，除了佛性以外没有其他。我们这个科技科学说我们这个身体的头脑哪一部是管哪个行动，哪一部是管什么思想，我们都很相信嘛都很相信这个凡尘这个科学家所这个研究所探讨的，然后我们都很信。可是我们用最简单的方式，我们一口气出来，我们还能够起心动念吗？那个时候不是整个都还在吗？我们整个这个身都还在，为什么没办法起心动念？所以就是要知道能够起心动念就是佛性本体。所以我们回光返照，不要管那个起心动念的内容，那个呢都使我们烦恼，抛掉全部都抛开不要。然后我们看我们哪里生念头出来，那个生念头出来就是我们佛性本体。能够找到我们缘的，就是这个成佛，这个成道。那我们已经找到了，就没有疑问了，绝对可以成就。那假如说我们修了很久，都已经30年，还没找到呢，怎么办？这个还没有找到怎么办按呢啦，这样就已经找到了，找到了没？所以我们要知道你正在朦胧状态，那个时候绝对没有两边也不会做梦，也不会起心动念，那一种静止状态
嘿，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奥妙。可是当我们真的这个时候是已经身体太疲累了，需要休息了。刚好借着这个旁边又有人讲话，不会胡思乱想，不会起心动念，然后真的跟自己的主人翁见面了，所以非常肯定。那自从后面开始讲课以来没有反对各位打瞌睡了，我都鼓励尽量享受。那个最舒服的时候，你要找很难找到的。你要找到你打瞌睡的时候都平白无事来开始打瞌睡，绝对精神很好了，对不对？那精神好得不得了。那个时候你是一边，你精神很好是一边精神不好是一边。然后我们刚好两边汇合的时候，到了，遇到了，给我遇到了，就是这个，领悟了没？要这个领悟我们的佛性本体不是呢硬邦邦的啦，它很活泼所以我们呢就用很活泼的修行方式来修。所以我们去掉了身见，身体产生的见解不要，这个都害我。然后边见，两边是见去掉，这个也不落入真理。然后那个戒起见，取不合理的修行方法，我不要，那个不会成就所以去掉了。然后见起见，说我们自己领悟自己已经证悟也没也去掉。然后说没有因果报应，那个骗人的也去掉。所以我们这个无力时很锐利的，我们要见到的被它割断，我们已经全部去除。我们见到道，见到道了，我们就是了解那个叫做须陀洹。须陀洹就是看得得到呢那个阿罗汉就已经修道了，所以这个是见道，那个是修道。你得阿罗汉果，那个已经无学，无法可学啦，已经都没有法可以学了，是成就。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凡尘呢在学都是有有法有因有果都是有所以我们在凡尘以三界简单的来说叫三有就是欲有色有无色有欲界的然后色界无色界，然后详细的分有25有，各位有听过吗？或许有讲过了可能也大家都很客气你给我提提等你啦，炸等于给人都是这样然后我又带回去了，然后又来又下来又带下来了然后再重说一次欲界有6欲天，就是天道，天道有6个，然后人道有4大部洲那个是人道就已经呢6加4已经10个然后在阿修罗、畜生道、地狱道、恶鬼道又4个，总共14个欲界有14个有。然后呢这个色界它有初禅，然后呢这个大梵天、2禅、3禅、4禅五净居天、无想天7个，色界有7个有，然后无色界有4空天空无边此天这个4无边此天，无所有此天，非想非非想此天4个，然后14加7加4总共25有
都在有因有果的这个里面。假如说这个有这个道亲啊，问你说你今天去听的能不能讲给我听听看？你跟他讲有，我讲25有给你听，会不会？6一天啊，4天王天最低，然后忉利天就是33天，然后再上去夜摩天多衰天这个他这个乐变化天、他化自在天6个6欲天。以前佛学时常讲啊，说呢4天王天，我们完成50年，它1天1夜啦。然后忉利天它是完成100年，它1天1夜，它都倍数成长。然后夜摩天啊，我们完成要200年，它1天1夜。再上去我们这个老子师以前还没有掌天盘的时候啊，掌管的那个多衰天，我们完成是400年，它1天1夜。然后再上去啊，乐变化天，我们完成800年，它1天1夜。再上去他化自在天，我们完成1600年，它1天1夜。所以啊，假如说在凡尘都利益众生，他的果报啊，可以到他化自在天。他要想回去熟悉环境，再回来跟亲朋好友讲，他只有回去1天。结果我们完成经过1600年，回来的时候，怎么一个都不认识啊？大家都跑去哪里了？各位先生，我们1600年后啊，我们跑去哪里？我们跑到哪里去了？不会说我们跑到本纪了吗？就是原来的地点啊，就是那个佛的那个位阶啊，所以啊，我们已经回到本纪，是还在6道轮回里面啊。各位有没有把握？上个礼拜啊，后学就问你已经成道回去本纪了，愿不愿意再来啊？就没有一个敢答应。好，我再来。所以啊，当你研究真或者为什么说一定陪各位啊能够成道成佛，就是了解到你已经进入常乐我净。那个超出对待的那个景象，不管你是处在哪个地方，你都是常乐我净。常住真心不会变化，乐快乐超出我们凡尘的苦乐乐。那我就是啊，不是身体的我是整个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的我所以的我它常住的。净啊，清净不会沾惹尘垢你进入常乐我净，你就不管在哪个地方视线，在哪个地方你的形象出来你都是常乐我净，快快乐乐的这个苦啊，我们要了解啊，各位先生，凡尘的这个苦啊，从哪里来？自己认定苦乐没有这个客观的标准，都是主观的认定。你认为快乐，它就是快乐。纵然你做的工作非常苦啊，你都觉得很快乐。所以那个乐啊，就是你内心啊自己认定。你说很苦，你现在有很大的财产很高的社会地位，你认为很苦还是苦啦？乐不起来。所以我们了解啊，凡尘你再怎么富有，地位再怎么高，一口气不来啊，那个都没了啦。是不是都假的？都是假的啊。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也正在烦恼，这个
这个1加1 2啦，2加2 4啊，一直加，它还在加啦。各位有没有在生活之中在加？一直加，一直增加，没有？所以啊，这个增加呢叫做拥有，拥有就是负担，你有负担，有拥有，你就放不下。你要修，你说我没有时间，你说可以逍遥自在解脱啊，他说那个来世再说了，现在先解决眼前的问题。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凡人我们要及时的来修道，他是及时的行乐，哪一个比较聪明？所以我们要知道凡是认为是很正确的那个方向啊，我们修道不一定看它是正确，因为要了解到他留给众生是什么，他是一生到凡尘来劳劳碌碌啊是留下什么？假如说没有一点让人怀念的，那你不是白来了吗？所以我们修道呢就不一样，自己快乐，我们也要使别人快乐。我们都时时刻刻都很快乐，是不是已经在佛的领域？就已经是在佛的世界里面了。不用等到以后，现在的生活就很快乐。所以一定呢，要记得不要跟人家摩擦，发生争执，那个假的，不真啊，一定呢要放弃，才会快乐。我们讲了1个小时，我们讲了1个小时跟这个上个礼拜这个要下课的时间讲的竟然是一样。这个上次下课的时候就讲到那个须陀洹，我们现在是讲多洹，竟然又经过1个小时。不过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纵然都已经已经都讲完了，我们都无所得，你在那共享，这样就没有用了，对不对？但是说讲得很慢，可是我们了解，这样对我们来讲，帮助很大，整个人生都改观了，对不对？假如说我们这个接受到的那个不是我喜欢要的去赚钱比较好啦，坐在这边受苦。那假如说你得到了人生想追求的最有价值的那个方式，生活方式，你已经呢能够深入其中，那个快乐不是你赚钱能够赚得来的，是从内心满足出来，快乐是写在内心深处，真的进入常乐我净。所以这个呢就要靠我们自己努力。虽然有讲这都是助缘帮助的因缘，所以一定要自己花心来修，才是主要的原因。主要原因你一定能够掌握，这个外缘呢又吸收，这样子这个成道就绝对有余就绝对可以。所以我们研究心理心法是不是对成道成佛有把握？我们还没有研究之前那个时候应该是说希望，希望我能成道，能够成佛。不过当我们研究了以后真的可以只要时间给我的话，我就可以成道成佛，是从内心产生出来的信心，绝对是不骗人的。所以我们了解说最重要生活之中一定呢要这个请佛性出来当家，还是归到呢那个不入色声香味触法，已经呢不进入了。可是
这个一定要有那个冲天大志，不然那个六尘啊诱惑力很大很大一直在这个诱惑我们。所以啊，这个各位前贤，假如说到北部啊去生活个1个月，你再回来台南的时候啊，变成什么低头族？你看社会的诱惑那在我们台南，你看很单纯都还呢这个不受到整个那个世界潮流的影响。现在呢，跟人说你没有智慧型手机，好像已经跟不上时代了。各位先生，我们跟得上时代吗？跟不上无你要对啥？对人咧低头安尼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希望别人都跟上我们，做什么？成仙做佛。这个不是更高吗？你低头，你低个千生万世啊，都不能成道成佛了。可是啊，你研究这个来实行啊，可以可以成道成佛，那个好。就是我们研究心理心法好，能够找到本来，找到我们原来的地方所在，就是本际。所以啊，这个六尘啊，害我们太惨，我们呢不要被他诱惑，他都在诱惑我们我们不要被他诱惑。所以啊，这个不入这个不入啊，入流，我们就是进入圣贤的末流，已经呢这个跟呢这个神仙已经可以这个并肩呢而行。只是他的那个第一个果位名称啊，是名须陀洹。然后释迦牟尼佛呢又跟须菩提讲说：于意云何？你的意思怎么样啊？狮陀含能作是念：我得狮陀含国佛。这个狮陀含就是第二个果位第二。那么断尽这个完成欲界有这个6品。各位就是要了解到这个88识是在这个欲界段然后81品它是分成这个欲界、色界、无色界81品。6品各位前贤就是要了解到，它每一个地有9品，要经过这个我们这个离生喜乐地就是初禅，然后定生喜乐地2禅，然后这个离开喜乐进入妙乐已经3禅然后这个能够离念那个清净地已经是4禅。所以我们了解说欲界的那个9品每一都有9品所以这个99就81品。那81品后面的72都比较容易前面欲界的9品它分成呢假如说呢要详细说的话，就是呢上中上下然后中上中中中下，然后呢下上下中下下就是要这样算的。可是我们听够了解，听够知道就可以因为他跟我们讲说呢，那个思想上的迷惑比较不容易断它是
贪嗔痴慢，这个四的为一品。那已经，假如说已经到色界的话，它就没有。到这个色界，因为上界不行嗔，嗔没有，就贪吃慢，这个三个一品。所以在欲界我们就是了解说五趣杂基地五趣就是天道、人道，然后这个地狱道、恶鬼道跟畜生道，五趣，五个众生杂居就是居住在这个地方，五趣杂基地，所以这一地有9品是最难离开，所以先这个师陀含就是先断掉有6品，9品断掉6品，然后还剩下3品就是那个阿那含，阿那含又断掉这个剩下的3品。欲界的9品分成2次断。那么第一次断断6品的时候那个时候就讲这个一往来，就是一往天上一往人间一往来，但是呢实无往来只是那一个名称是名呢师陀含一往来。那么到达那个3国阿那含，这个佛也问这个须菩提说你的意思怎么样阿那含能够做念头说我已经得阿那含果佛，那须菩提回答说不也不可以，世尊何以故？为什么呢？阿那含为不来，名为不来，而实无不来，所以只是它的名称叫阿那含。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思后思想上的迷惑比较难断，在欲界就分2次，一个这个第2国师陀含，就是断欲界的五趣杂基地6品思后，然后剩下还有3品，那3品呢再断了就阿那含。各位亲这样听得懂吗？所以那个诸国须陀洹那个呢不入6层，然后到2国的时候就是断思后，那诸国是断见后，那个见解上的迷惑就是我们起念头的见解，然后从2国3国这2个它是思想上的迷惑所以比较微细，它比较难断因为我们在欲界贪嗔痴慢很强要断就不容易贪嗔痴慢我们欲界已经可以断掉9品，就已经有3国的那个位阶了所以我们了解说界才有那个嗔。那到达阿罗汉的时候他剩下的71品就只有剩下贪吃慢只有3个总共72品81品已经断9品剩下72品。那在第4国的时候就断尽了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第9分那个一相无相，就是都我们跟自己在作对，自己弃掉我们的一些不应该有的不应该有的全部都去掉到达那个阿罗汉所以这个已经把72品又断尽了
前面呢，那个异界的酒品啊，竟然分2次，一次断6品，一次断3品，那2次啊断尽啊，就已经不来凡尘受生，不来了啦，在凡尘已经不来了。各位浅浅，我们现在可不可以说我不来了？可不可以？所以一定呢要自己修持，自己到达那个程度啊，上天要你来没有原因啊，所有的原因都是我们自己找的，自己做的。我们既然种了因，这个果报啊，就一定呢要来。那我们都不种了，因都不种了，上天没有理由把我们到凡尘来，所以不来。那个不来是修正，已经断掉见后，然后断掉欲界的思后，思后啊，断了以后啊，不来，那到达那个四国西头海，这个释迦牟尼佛呢问须菩提说：于于云何？阿罗汉呢能做4念，我得阿罗汉道不？所以这个第4国阿罗汉道。那么阿罗汉道啊，他已经呢进入无生，所以得到呢叫无生法忍，已经不在凡尘出生了，不生在凡尘。所以我们了解啊，那个啊不生在凡尘啊，就是一定要自己呀努力修持了以后到达这个阿罗汉道，已经呢这个修到位啊，都已经到达了。所以佛一问，我得阿罗汉道不？那个不呢念佛。那么须菩提言回答说：不也是真。说呢不能有我得阿罗汉道了。假如说呢回答是有的话，那住相那个就没有那个果位。有果位呢，就是因为不住相。那么何以故？为什么呢？实无有华名阿罗汉。实无有华，实在没有。实在没有华。那个名称叫阿罗汉。所以后学以前呢，在解说这个实无有华名阿罗汉，它的那个含义呀，各位可以把它了解说分成2个，一个实无，一个有华，这样了解吗？把它分成2个，实无实在没有，然后底下有华，它的名称叫阿罗汉。了解这个意思吗？又是2边的啦。实无啊是实在没有，可是下它是有华。假如说这个地方是决定的话，那应该是要这样实无华，实在没有华，可是他竟然说实无有华，有没有听出巧妙？就是不要我们落入2边啦，实无然后有华，是不是2边？实无有华，它叫做阿罗汉，这样了解吗？好像我们了解说研究《金刚经》啊，真的不是吃豆腐的，就是很容易呀。各位你吃豆腐容不容易？就很好入口，对不对？可是我们研究《金刚经》就不是很容易的啦。
就是要了解哦，它竟然含那个意思哦，就像啊我们在这第5分的时候啊，或者不是讲吗？可以身相见如来佛。然后啊，须菩提竟然回答，不可以身相。然后假如说是决定的话，他就讲见如来就好了，不可以身相见如来，对不对？为什么又加一个得呢？不可以身相得见如来。各位有没有了解那个意思？那个意思懂，后面这个你就懂了。不可以这个身相，然后见如来，这个就是我们住相啊。住相的时候啊，见不到如来。可是啊，我们要见如来，还是要以身相来见啊。见身相的时候，这个时候已经不住相，已经呢了解到如来指挥他一言一行。如来在指挥，了解意思吗？这个了解很关紧要我们现在要哪里见如来啊？就是从人，不管是小孩子，不管是老人家，只要他会行动，那个会行动的是谁啊？如来，是不是如来？所以啊，我们要以身相来得见如来。只要你不住相，你就见到如来。可是啊，你假如说住相，就不见如来。它2个意思嘞，这样懂了没？你这里懂了，后面就懂哦。这里不懂哦，后面就不懂。这样了解吗？所以啊，这个须菩提的回答说不可以身相。我们先把得不要讲。不可以身相见如来，这个叫住相啊。住相你见不到如来，就见到这个男的、女的、老的、少年的、漂亮的、丑陋的，这样了解吗？所以不可以啊，身相见如来。可是啊，我们又把它念一次啊，就是可以身相而见如来。那个不啊，我们就可以身相而见如来，就是啊，那个小婴儿啊，他会爬，还不会走路了，那他为什么会爬？就是有如来，所以还是要用身相来见到如来。这个时候见如来已经都不住相了，已经看到他的行动。所以啊，你假如说了解不相的时候，你可以追到他的心。那个人有所动作，他要怎么样动作你由他的身，你可以看见。小偷想去偷人的东西啊，你从他的身他的表现，你就知道他已经起心动念要偷人东西，这样懂吗？你可以看到无形的佛性。各位有没有这个经验？所以啊，你看到这个人他要怎么做，他虽然还没有做，可是你可以事先看出来，那个就叫见如来。你已经看到佛性，看到他的佛性啊，他心里面的想象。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原来我们住相的见不到如来，我们不住相的所看到的都是如来，这样了解吗？有没有一点点了解呀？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金刚经》啊，真的不是吃豆腐，不是简单就是你要深入。它的意思呢，就是你要慢慢能够举脚，把它举脚了以后，我们从第1分开始看都没有讲话，为什么虚有？
就是他把我们凡人要追求的最上乘佛法从生活之中的动作表现出来。佛不住佛相，佛没有我相，然后佛要讲经说法，不讲话没有法相，然后要众生努力修道，没有非法相。你看那个是不是都要我们去体会？你体会了，你就知道说原来真的是金刚金刚之身真的是呈现没有我相，没有法相，没有非法相，整个金刚之身都呈现。你看不用讲话了第一分他就已经这么明白的告诉我们所以第二分那个须菩提就马上迫不及待的去问我这样领悟对不对？你看他就讲稀有，那个稀有在经文里面出现是很难得的。然后我们《金刚经》的稀有有2个地方，一个在第17分第2分呢是领悟的赞叹，第17分是言说以后的赞叹。已经讲经说法了以后这个理怎么这么深所以我们假如说须菩提已经解空第一佛还问他可不可以身相呢见如来？那须菩提又不是幼稚园不可以身相见如来，那样的话还叫金刚经嘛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住相的见不到如来你要见如来还是要以身相来见，这样懂了没？就是你看我们的所有那个言行我们的动作都是呢从我们的那个佛性本体指挥你要怎么做真的是可以看出那个人他底下的动作是要做什么，那个就是见如来你不住他什么形象，你是见到他的那个意象他的那个性是发挥要做怎么样的事情，你可以去看到那个就叫见如来已经呢见如来。所以或许之前都时常说若无所见即是真实的见如来，若有所见即是邪见。没有能见没有所见，没有能所，就是已经真的见到如来所以我们看人的所有表现，因为身体四大假合水火风土都没有知觉性了，那我们现在有知觉性会说会有动作，那个都是佛那个佛性在指挥啦所以我们不看那个形象有丑陋的，有美丽的然后有老有少，有男有女，那个都是参差不齐那我们看的呢是佛性都已经看到它的表现它的佛性呈现，所以即见如来。那这边呢能够了解那个道理，我们到这边来就可以知道说实无有华。各位先生，到底是有还是没有？这个跟前面是一样的意思啦。我们说没有，没有怎么成阿罗汉？我们说有，有你就住相了，怎么成阿罗汉？所以说有说没有都不对，可是说有说没有都对。这不是教各位迷糊方法，不是的是很清晰的就是要了解我们已经呢到达那个所有的见后思后都已经可以断除掉了。那么断除掉这一种方法，你可以去掉见后思后，这个法是很殊胜
可是啊，假如说你觉得说哦，这个就是最殊胜，你不肯把它舍掉，那就成就不了阿罗汉。啊，你已经修的可以了，无生法忍了，你就成就。为什么？因为你去掉了。这样听懂了没？还是迷糊所以啊，各位就是要把这边的文字啊，跟前面那个第5份那个不可以生相得见如来那个来2个看不可以生相见如来然后我们上面那个不念了，可以生相得见如来，是不是有2个意思？因为都不住相以后啊，就可以从生相见到如来，见到我们佛性不管是小孩子也好，大人也好，老人家也好，都可以从身呢看到他的心的意象。心要做什么，心想什么你可以啊从他的身体的表现你可以了解，所以那个叫见如来。有没有一点懂了？所以啊，我们研究这个《金刚经》或许是说这个是自我挑战。为什么？或许在台北之前斗南讲5年的《金刚经》那后来在台北也讲，那我们台北讲的录音带那个MP3 CD 都已经记下来给各位听所以各位都听过了已经听过了讲《金刚经》的，那或许要再讲的话就会拿来现在听的跟台北讲的互相来比较互相比较的话，各位就一定会说台北那个讲得好，那个通义公讲得比较差所以是不是自我挑战？对不对？所以很有勇气好，再来讲，就是要各位了解要了解为主要考量就是要知道我们呢这个身如金刚，心如虚空，会不会？身如金刚，心如虚空虚空之身就是金刚佛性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金刚，心中之刚它是最锐利，可以破除所有妄想杂念，而不会被妄想杂念破坏所以我们在这个凡尘时间都是很短暂那么我们在很短暂的这个时间里面一定要找到正确的方向努力就是启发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然后真正的能够证修正自己的佛性本体，这样就成道成佛，就不枉费我们这一生就没有白来了。那假如说我们呢又落入凡尘，又贪恋凡尘事那这一生又浪费掉了所以要努力修。各位贤贤帮帮忙那都成道了，我就不来了你都不成的话，我还要再来了这个讲话要算话那么须菩提他回答说：不为世真何以故？实无有法名阿罗汉世真若阿罗汉作是念，假如说呢阿罗汉有这个念头我得阿罗汉道已经呢着我人众生呢受者，就是着四相我已经得到呢阿罗汉道，就已经呢着四相所以我们就是在
破此啊这个四相，有四相啊就是众生，没有四相就进入圣贤的行列啊，所以啊这个四相我们把它浓缩，就变成能守我能够就是我相，然后啊那个有我相啊就有相对的人相，然后啊那个差别重生众生相，然后连续不断啊叫受相啊，所以啊只要落入能守就是四相。那后者都一再讲，我们要怎么样啊？没有能守就是笃定，你很笃定的时候啊，没有能守就是说我们在家里面啊做事啊，我们都希望家人啊能够呢称赞个一两句啊，那个是内心的希望啦嘴巴没讲就是啊希望能够呢这个受到称赞，结果家人都没称赞，有没有失落？有一点点失落了。我认真做，我这么努力的做啊，怎么都没有一个人称赞，会有一点失落。那个就是能守，就有四相啊。那假如说你守着你的本分，我应该要怎么做，我就怎么做啊。这样的话，你没有期待，没有期待人家赞扬，也没有期待人家说坏话，没有这时候没有能守，没有四相啊，所以有四相跟没有都自己决定自己的内心啊，你很笃定，我做什么就是什么然后假如说有那个行为不正确的话，我应该自己修正，这个呢就没有能守。所以啊，我们在凡尘的生活都差一点点一落入了期待的心，能守就呈现。做太太的在家里面做得很辛苦，先生回来都要称赞一句，一定都在肚子里面骂他了，所以啊，先生在外面啊辛辛苦苦赚钱，回到家了，怎么家里乱糟糟的，没有整理好，也一直吼，是不是这样？我们生活的写照所以落入那一种这个既期待又怕被伤害，都是这样的生活就一直过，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说不能有那个住相的心，说我得阿罗汉我已经是阿罗汉了，那这样呢就已经有四相。那四相的话我们就是了解到是众生不是佛，不是菩萨就是众生。那么底下呢须菩提讲说，世尊，佛说我得无争三昧这个释迦牟尼佛说呢这个须菩提已经得到无争三昧能够无争就是没有跟人家这个摩擦没有争执无争。所以我们就了解到，你要修无争三昧就是要守护别人的心，让别人的心不产生意见。所以我们呢就想，哎呀，我自己的心守护好就好了啦，哪管得了别人可是你只要是修无争三昧你就是要守护别人的心因为我们有时候这个言行动作引起别人讨厌，有没有这个状况？我们虽然有时候都很好心可是不见得人家都喜欢所以要修无争三昧就是要守护别人的心，使他不起心动念使他能够就是很赞蒙我们的言行。那须菩提就是修这个法门，因为他呢这个解空解释空的道理须菩提最拿手
所以他知道这个空我们众生啊，就是早有早在的形象。他说须菩提呀，他要失去托钵都先入定，然后先去他要托钵的家里先去探那个他托钵的对象反不反对须菩提？反对的话他不去了啦。可是我们大概没有这个功夫啦，要先这个了解到对方的心意然后你守护他的心。所以须菩提就讲假如说有一个众生这个跟他讲，我希望你站着，他就不敢坐了。我也看到他这样说哇阿比差郎说我希望你坐着，他就不敢站起来，很超过所以我们这个了解我希望你坐着，我跟他讲一定会故意的跟他作对没有像说须菩提那个无争三昧无争一切都不争，已经到达无争的正点这个真的很不好修了。我们很容易都有这个意见都有跟别人不同的时候所以要无争很困难所以我们了解佛已经讲须菩提是无争三昧人中最为第一啦，在人里面他是第一的最拿手的无争三昧人中最为第一，是地狱的离欲阿罗汉就已经离开欲已经没有欲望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在完成这个欲望都很强要我们都没有欲望很困难所以我们了解说又是地狱又是离欲阿罗汉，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名词阿罗汉无争三昧第一离欲这个虽然名词不同，它的内容内涵都一样只是那个须菩提更殊胜。那世尊我不做是念他自己表明自己表明他没有那个念头他是离欲的阿罗汉。世尊我若作是念我得阿罗汉道。假如说我有这个念头，我已经得阿罗汉道，那世尊则不说须菩提是要阿兰若行这个世尊就不会讲说须菩提是已经要阿兰若。这个阿兰若我们就是了解说我们完成有很多就是讲说精舍各位有听过吗？就是一个修道的地方很清净这个精舍。那精舍就是阿兰若阿兰若就是一个很好的修道地方。可是这个在这边我们要了解说阿兰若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么佛将在讲须菩提就是一个要这个行使自己佛性的一个行者。了解意思吗？阿兰若是精舍很好的修道地方所在。可是他在我们研究心理心法上来讲，那个阿兰若就是我们的那个佛性就是我们贤观就是我们贤观佛性所住的地方叫阿兰若
这样知道意思吗？说到真正的地方叫做精舍，说到呢我们心性呢，就是我们的玄关，这样知道吗？可能啊，在北部讲的啊，以前所讲并没有讲得这么详细呀，现在啊，在这个统一宫啊，又挑战自己啊，讲得更详细，更让我们了解。所以啊，不管是讲这个阿罗汉，不管是讲第一离欲啊，阿罗汉，不管是讲阿兰若，他呢都是在讲成就的那个法，成就的方法，所以那个阿兰若就是啊修我们那个佛性啊本来的地方所在。那讲精舍的话，是说我们呢可以到那个地方啊去修，比较容易成就，就这样的意思。那么以须菩提15所行而名须菩提，是要阿兰若行。所以啊，这个以须菩提那个释迦牟尼佛讲说以须菩提啊15所行，实在啊是都没有做。各位听见，须菩提有没有做？对，所以我们就是了解须菩提他实在呢努力的在修阿罗汉道，可是啊他已经把阿罗汉道全部都抛开。最殊胜的佛在称赞他的，他也一样抛开不要，这样才真的成就。那假如说他已经接受佛讲的第一的离欲阿罗汉，他已经接受了，那后来就不会讲要阿兰若行者，就不会。那因为他可以抛开抛开第一离欲阿罗汉，可以抛开，所以佛称赞他真的是啊要阿兰若行，要就是啊很乐意，很高兴很快乐阿兰若行就是啊已经呢自己佛性本体之显所以啊这个须菩提就讲以须菩提呀15所行已经呢抛开了啦心都没有住相，所以啊讲他呢15所行而名须菩提，是要阿兰若行。因为呢他全部可以抛开所以啊就可以说他是要阿兰若行。这样了解意思吗？听都无力了，讲的要哪有力？听到都疲倦了所以我们了解说在研究这个金刚，要启发我们金刚之身我们呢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呀那个法身啊就是金刚之身，那它可以克服万难，可以劈开我们所有的妄想杂念不会被妄想杂念打败所以啊我们就是要努力的这个修持。第9分了解吗？好像我们讲了很久因为要断掉呢那个见后88识，然后又要呢去掉思后81品由我们的那个身见然后边见两边之见，然后那个觉起见然后见起见，然后邪见这5力识很锐利的把我们见到的心斩断。然后呢还有5顿识，贪嗔痴慢疑
这个很钝，就是我们要见到都被这个五钝搁置了，斩都斩不动，很钝五钝时，我们呢在凡尘贪嗔痴慢疑怀疑，我们以为呢，一般呢都以为就是贪最厉害，不知道呢是痴，痴就是无明，因为无明才会贪，无明才会嗔，所以痴是最厉害。那或许有讲过，慢是骄傲啦，可是骄傲那个以后你天上飞的那个果报很明显，那个疑就我们比较少研究，所以我就讲，假如说你有疑心、怀疑的心你就颠倒，你看什么都颠倒了，颠倒就放逸，放逸以后就无明，无明就悭贪嫉妒，所以呢千万就是不要疑，不要怀疑，怀疑害我们自己啦，还剩下13分的时间，我们呢这个因为问题没有那么多了，所以不用留那么久的时间，因为也要问各位给各位提问各位都点不爱问，所以我们就研究这个庄严净土分的第10，这个第10分庄严庄美威严，那个净土就是我们的那个净就是佛，土就是地，佛地就是我们，佛就是心，土就是地，心地，庄严威美，庄严庄美威严，我们的心地，所以这个释迦牟尼佛告呢这个须菩提，于云何？如来昔在燃灯佛所，以法有所得佛。这个又是让我们伤脑筋的。这个佛呢跟须菩提讲说，你的意思怎么样啊？如来往昔在燃灯佛所，那么以法这个法呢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有所得佛，有没有所得？这个呢，不要再请大家回答，因为一回答，不管你说有，不管说没有，都不对了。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按照法来修可以成就，可是当你已经按照法修可以成就的时候要把这个法也一样去掉。就是最殊胜的法也要去掉，就是法上应舍何况非法？听懂意思吗？这个法上应舍就是呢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最殊胜的要舍。那何况非法？那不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更应该舍掉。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这个《金刚经》之所以不容易懂，就是呢，它包含很深的含义在。假如说以法无所得的话，不能成就；那么以法有所得的话，是住相，住在形象也不成就。所以以法有所得以后，把所得心抛开。这样就可以成就了。这样够详细了吗？就讲的让我们就是有可依赖，可以遵循就不会说这样讲也不对，那样也不对。那须菩提回答说不也，世尊。
如来在燃灯佛所依法15所得也是一样两边的意思。说这个释迦牟尼佛在燃灯佛所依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15然后所得15所得，了解了吗？所以这个或者说研究《金刚经》之所以不容易懂就不是它文字决定的，是我们研究的人要深入假如说没有法的话，我们就没办法修持，一定要有法。那法修持已经到达那个最高程度的时候，要把这些法抛开不能住相。那假如说我们已经修到目的了，还住相，那就不成就了。所以释迦牟尼佛在大藏经里面就讲，他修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已经修到自己知道成就了经过500世，没有一位佛给他受记，就是没有一个佛说你已经可以成佛了，没有。然后释迦牟尼佛就很纳闷我都已经到了怎么没有那个成就的佛来受记呢？到后来他才了解，原来他住相，住在无上正等正觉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他住在这个殊胜的法上面。他知道了以后，把它抛开，抛开以后，燃灯佛才受记才说汝于来世当得作佛，号释迦牟尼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那个重要就是你修了一定要法来修，没有法不能成就了。可是你修到成就以后，你要抛弃所有的一切。所以我们先灭我相，我相灭了以后要灭法相，那个法相不灭成就不了了。所以我们很大的努力方向就是我相法相然后我们现在借着这风土的我，身体的我，假的来修真先把那个我水土风土的我去掉，然后进入佛性的我先把我相解决了以后，再来用法修到成就。那成就了以后也一样把那个修让我们成就的法也去掉。去掉这样的话，已经没有我相，没有法相，努力修没有非法相，所以已经一空到底了，整个刹那现前身这个我们金刚之身整个呈现就出来了就是这样所以那个须菩提就回答说，在燃灯佛所依法15然后所得然后佛又跟须菩提讲须菩提于云何菩萨庄严佛土否菩萨有没有这个庄美威严佛就是心，土就是地，庄美威严心地。所以各位贤贤，我们修道最重要就是心地佛就是心，土就是地，心地我们要庄严庄美威严我们自己的心地，就是看得起自己就是自己要自己庄重。可以了解意思吗？我们这个或许都会讲现在有的坐车都会把那个2只脚这个直直的就伸在这个这个坐的这个前面。或许就讲那个没有
庄美威严他的心地，那个叫放肆。那个佛讲，我们之所以当众生，就是因为这样放逸，放逸。我们现在的名词都讲放肆，就是我们就是很随便的意思那个就是看不起自己所以我们这个菩萨这个庄严佛土，就是我们我们都是菩萨我们要自己看重自己，自己要自爱。所以我们了解说，你很看重你自己，跟你看清你自己，是不是很容易？两个都很容易，对不对？非常容易你要看重，你要看清，都看你自己的心决定。已经剩下3分钟，给各位提问我们这个留着下个礼拜讲。讲师这边一个问题。好，你说。请讲师讲解佛性不属于无为。这个我们要了解到佛性我们在凡尘的这个讲法，因为凡尘我们都是有为有所作为，就是我们有策划有计划有所作为那个是有为法因为呢有为法都是梦幻泡影如意如电应作如是观所以我们就我们呢跟这个有为相对说呢无为。那我们要了解到那个无为是对有为说的，就像那个张卓悟道记有没有说涅盘生死等空法？有没有？就是我们的生死，然后我们追求涅盘，然后要了解到完成的生死跟所追求涅盘，它是相对的所以两个生死跟涅盘两个平等功德花都是假的我们了解说有为法，然后立一个无为法来我们追求无为法。那我们要了解这个是依赖有为立的名字有为跟无为两个对立所以它这个无为跟有为就变成平等是一样它也是虽然说名字叫无为，可是它也是在凡尘相对法里面。那我们假如说真正的进入了我们的佛性本体，连那个无为我们也抛掉了，没有为所以有为无为都平等，是空中的花都不实际的啦是这样。所以我们要了解到看我们所那个讲所知道的那个状态那个为是什么状态？假如说我们八识然后成四字那个就讲说这个妙观察智见非功，就是见非有为功用那个就已经呢是见到佛性的本体所以那个就可以说它是超越我们两个相对的，超越相对的啦。因为相对它意思有为跟无为两个是一样两边。那你要取中道中道就把有为无为全部抛掉，那个才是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贤人，大家好。不学占道天师德，老千大德，以及感谢每位前贤给佛学学讲。
我们呢这个讲《金刚经》，讲到第10分了，对不对？庄严净土，可以找到了没有？好，这个或许回去以后啊，看自己写的那一本那个讲义啊，还真的是蛮深的。都虽然是解说啊，都有一点文言啦。所以这个假如说要这样的解说内容还真不容易懂，我们呢就是要庄美威严啊，我们自己的心地，那个净土啊，就是心地，我们要自己呀，就是重视我们自己本身。每一个人呢都是佛，都是菩萨，所以只要我们看重自己，我们呢就会尊重别人，那这样呢那个平等性就会显现。所以六祖呢就讲，见性是功啊，平等是德。我们呢都缺少这个德，就是因为不平等。没有这个平等的心，所以我们呢就是要从自己的内心做起，非常的清净，对我们的心地非常有把握，就是健全我们自己每一个人的人格要呢很超越，我们要知道说这个凡尘互相之间呢都会影响，而且呢也很大。那我们能够以身作则，带领大家呢，我们刚才唱那个歌就有要带大家回礼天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假如说心地都已经非常的清净，非常的光明，那这样呢就已经这个现在凡尘带领大家回到理天。各位浅显，理天在哪里？就在我们当下。所以我们就生活在每一个当下。当下都是光明，当下呢都是清净。所以只要我们有这个起心动念，我们呢就回光返照。看自己的念有没有离开我们的本性，有没有清净跟光明，因为我们假如说能够养成习惯，在起心动念的当下，就能够掌握自己心的动向，这样修道呢就非常有把握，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一天一天时间很快，过年呢又要快到了，一年又要过去，这个天增岁月人就增寿。可是我们要了解说，过一天我们就减少一天，能够在完成的时间就不是这个很这个自由自在。所以呢一定要把握我们都还有能力主宰自己的时候赶快把自信的光明都找回来，这个庄严的净土，庄美威严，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地，我们呢佛性都是光明，我们要使它呢发挥作用。那么这边呢开始就佛告这个须菩提，这个在经文有安这2个字佛告，表示那个底下的意思是很重要，不能呢忽略就看过去。佛呢就跟须菩提讲，
说于云何？如来习在燃灯佛手，依法有所得佛。所以呢，这个我们了解到这个之前就已经呢有问过呢，如来有没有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如来有没有说法？那这边呢，这个佛又重新呢再问。可是呢，这个已经呢那个源头这个已经不一样。那个如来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在佛国这个角度来问。那这边呢如来习在燃灯佛手，那个是从因地来问。那果地回答跟因地我们要了解到说，如是因就如是果，因果是一致的。只要我们都是呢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这样来修的话呢，就可以得到不生不灭佛的果位。所以这个因地就非常的重要。我们呢了解到说修得到我们知道说以往单传独授的时候那个都是要修到呢功果圆满才可以受记，才可以得到。那我们现在因为上天呢这个知道我们众生越来越这个沉沦，越来越迷昧，所以都先让我们得才修。那我们要知道说得了没有修就不能够成就。所以得就要努力修。那我们要了解这个要自我约束自己对自己要求，对自己的要求越高的话，我们的成就就越大。那对自己的要求假如说很忽略甚至于不要求一样的跟以往过生活，那我们一生很快一转眼就过了。所以呢，就是要能够利用我们在凡尘的时间，我们能够主宰的时候赶快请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出来主宰，让我们所有的行住坐卧触目意眼全部都是佛的作用，全部呢都是佛性呈现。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已经可以免除这个凡尘的这个感染。这个凡尘它那个诱惑力量蛮大像现在整个社会就在流行这个低头族，所以我们到每个地方都会看到这个低头那一种这个现象。那我们假如说没有的话会想说等到有钱去买一只智慧型手机就可以跟人家一样流行，就不会被排斥在外。可是我们要知道我们这个跟得上流行的话，跟到哪里去了？是不是沉沦了？对不对？这个或者是听说了，说有一个低头族一直在看他手机然后一直在走路，然后走刚好前面有一个洞窟窿，他就掉下去了，他整个人都不见了，到哪里去所以各位要了解这个不是说很离谱是真的因为现在你在马路走，尤其在北部真的是连走路也都是在低头，真的那个你看到你要闪避，你要躲着他了，不然他跟你撞上，你站着不让他这个的话了，他真的就撞上你了，所以这个整个社会的那一种流行潮流，那我们要了解说我们要自己有主张，不能呢跟着潮流，跟着潮流我们要了解说
就是带我们到地狱里面去，就是三恶道，那我们呢，已经都到了修到了，希不希望去？都不希望了，对不对？所以要有主张，人家流行什么呢？我们要审慎一下，符合不符合真理？符合真理的话，可以跟着流行。假如说它是违反的，我们的自制能力，手机是被我们用的啦，我们能够传达信息，我们不要被它利用，现在变成手机是主人，然后我们人就是奴隶，婢女，就是变成使用人，就变成了本末倒置了。那所以佛就讲我们众生就是颠倒，该注重的我们都不注重，不该注重的我们非常注重，所以佛就一直讲，我们该注重的就是不生灭的真心佛性本体，这个呢该注重。然后外相万象都是虚幻不实在，转眼就没，很快就不见了，不要被这个假象迷惑，因为我们都被这个假象迷惑，然后造了业，就要受苦，是我们自己来的。那我们可以免掉，可以回归到清净的我们的本来，就是光明的那个佛地，所以这个佛呢问这个须菩提，说你的意思怎么样？如来昔在燃灯佛手，依法有所得佛。因为佛学在这个讲义里面呢就有讲，这个不也它是唯唯诺诺的那个说法，所以不应该有这两个字啦。可是在明朝以后这两个字就加上去。那么在明朝以前就没有两个字啦。所以佛学因为研究呢《金刚经》的时间久，就会去找那个古诗来看，而且那个大藏经里面也有，就看了非常多的里面意思。真的在古时候明朝以前就没有这两个字不也，因为不也那个是不决定的唯唯诺诺那一种说法，那这个是决定所以如来昔在燃灯佛手，依法这个呢这个无所得。各位先生，如来有没有得？跟上次一样啦讲得也不对，讲不得也不对啦。可是各位那个是在果地上讲的，那么这个地方呢是在因地上说，如来昔在燃灯佛手这个是在因地讲。那因地依法有所得佛，在因地假如说我们就已经有那个所得的心，还要了解到我们有所得的心就已经没办法进步了。所以我们现在的凡尘也是一样，只要你修一个法门，你有成就，有成就了以后你就很高兴，然后会住在这个成就里面一住在成就里面要再往前进就很困难就不容易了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中间的过程有所得，那个呢是给我们信心，说你修的方法是正确不要住相我们自在所得的那个现象上面那个害自己我们要知道这个道理说呢凡尘一切都呢无所得。所以最后我们看这个佛他最后一定是圆满菩提
归无所得。所以要把这个这个决定义、决定的道理、决定的真理了解，说我们圆满菩提了，然后呢，归无所得，归纳到最后都无所得，只是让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回到原来的样子，都无所得。那假如说我们有所得的心就是住相。住相心就不清净，不清净呢就不光明，就没有办法真正的得到最上乘的佛法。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归无所得，都无所得才是正确的。因为我们的佛性各位先生，佛性住在哪里？因为我们研究过楞严经，那佛有这跟阿难讲，阿难说呢，我们的心就住在身上。那佛就问这个那个阿难说，既然是住在心在身上，那么你的五脏六腑，然后呢指甲头发生长，经转脉摇，你都呢能够看到。那我们知道没有一个众生呢可以看到自己的五脏六腑，可以知道抓生法掌，可以知道经转脉摇，都没办法知道。所以佛就讲说，你说我们的心住在身上，无有是处，就是没有一个地方是对的。可是我们世间的人大部分也都是认为我们的心就在身上。那阿难被释迦牟尼佛一破出来以后他就又想另外6个地方。那6个地方所在不要说这个阿难这个一问佛回答，就是我们一听也知道是不合哪有心在身外？哪有心呢？情在眼根？哪有心在中间？都没有。那一切无着，那更不对。所以我们呢修道就是要知道我们的心在哪里。各位先生，我们的心在哪里？真的无猜的那里1968集的楞严经了到现在还不知道说我们的心住在哪里。所以我们从经的本文来说，心不在内，不在外，不住中间，没有内，没有外，没有中间，所以我们的心无所不在。这样了解了吗？心不在内，不在外，不住中间，就是无所不在。所以我们的心没有住的地方所在，我们让它住，心就死亡了，就没了啦，就不是原来的心，就变成了我们生灭的心。那原来的心它呢，非常灵活，非常奥妙，不管是我们眼看、耳听、鼻闻，这个嘴巴呢，这个说，嘴巴吃，身体接触意念思手，全部呢都是佛的妙用，全部都是真心所在啦。这样有看无？非常宽广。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的心能有灵知的作用，凡心所在一切了了分明。各位现在眼睛看的形象是不是了了分明？是不是心？对不对？所以我们在日常的生活之中所用的就已经是真心。可是假如说落入我们思维，我们去想有企图，有自私的观念，那个就落入生灭，就是世心啦，就已经变化无常。可是我们的真心它都在，
纵然你起世心的时候，起生灭心的时候啊，我们的真心一样在，并没有离开，只是我们没有去理会它而已，不理会了，不管它，我们管的是啊，对我们有利的生灭心，对我们呐那一种无知无觉。我们对无知无觉的真心呐，真很无情，都不重视，我们都不重视它了。要知道说，那个无知无觉它是永远都跟随着我们，一天呢24个小时没有1秒钟离开，只是我们不理会它。我们就想一想看，生活之中呢，是真心多还是我们世心多？生灭心比较多，因为都会实际的对我们生活产生影响。可是要知道那个都是生灭变化，都是无常的，没有一个常态。可是真心呢，它是常，不会变。你管它，你不管它，你知道它，你不知道它，它都一样，不会变。所以这个不会变的才值得我们追求。那会变的就很快一下就变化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凡尘事变化无常。你现在重视的，隔了一段时间不一定呢，你还重视。现在呢对你很有用的，隔了一段时间不一定呢对你有用。所以知道说我们的世心太过强了，这样呢我们就颠倒，不生不灭的真心都不重视。我们所重视呢就是我们生灭的世心。这样的话我们就落入六道轮回。所以我们只要找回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常自真心。所以学呢都这个跟各位说陪各位成道成佛，没有成呢，或许再来陪们。那为什么能够有这一种心愿？就是了解到真理，真理里面常乐我净。那个佛成佛了以后这个4个德自然的跟着。那常呢，就是常住真心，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乐呢是超出苦乐的乐，没有苦，没有乐，那个乐才是真正的乐。乐，那我们要了解到，会有苦是我们的主观意识。苦乐都是主观意识啦。你认为苦再怎么别人看起来很享受你还是苦。你认为乐虽然别人看你很劳累可是你还是很快乐。所以这个呢，我们要了解到，凡尘都是对待。我们已经超越对待，没有对待。没有对待的快乐才是真正的乐。你在乐的时候真正的到达常乐我净那个状态，纵然你到三恶道去，那造业的气是受苦那我们呢不是，就是救呢受苦的众生。三恶道的众生他最容易听话。我们在凡尘有身体自由自在的时候不见得说很努力要求法来修道，没有。可是在三恶道的时候他就知道很苦，知道苦他就会往这个善的地方去行止。所以三恶道的众生很容易度，反而是我们在凡尘的众生呢不容易，会被现象诱惑。现象一诱惑了以后我们就迷失了，就跟随着现象走。不跟现象走的话呢会被人嘲笑，说我们跟不上时代了。各位先生跟得上时代了吗？
现在时代是要回礼天的跟得上了吗？这个一定呢要跟得上。这个时候你跟不上呢，回这个礼天的时代啊，那往后没有机会啊。所以现在已经啊，就是我们能够得到的这个最后机会所以啊，这个修呢就非常的珍贵。我们呢就是要努力的修真正的你能够这个一劳永逸啊。就是觉得说别人眼光之中看起来这个比较苦，确实不会啦。只要你心境都改变了一切都改变不会说苦啦。可以修苦吗？所以刚才就讲苦乐无定没有决定的。那我们只要呢启发我们内心之中我们自在自由自在啊那个真心佛性我们的快乐啊是无法言喻啊，没有办法用语言来说真的很快乐。或许呢这个领悟了以后都呢一直说这个纵然晚上盖着棉被睡觉的时候都会偷笑。可以有没有盖着棉被的时候偷笑？还没有啊，那还不知道这个真理的可贵我们要了解说能够知道真理了又能够呢接受上乘佛法到达真正的圆满菩提归无所得最高的佛法。你看这个都很难得我们很难能够听到最上乘的佛法毕竟我们现在是末法时期，不像那个正法时期很容易因佛讲经说就马上成就了不用再等，不用再修就已经可以到阿罗汉就已经很理想。可是我们现在说听法了以后要马上成就阿罗汉，各位先生，可不可能？对自己没有信心阿罗汉就是已经领悟到无生法忍。各位领悟到无生法忍了没有？有没有？无生不生，不生不灭，不生不灭的那个法佛法最高的佛法，然后安住不动，叫做无生法忍。我们已经都领会到了我们佛性不生不灭那个本体都已经领悟了，然后安住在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上不动了，不动心，这样呢就叫无生法忍。各位对不对？所以各位就可以知道说是不是要自己努力的所以这个就是要自己努力我们在这个生活之中凡尘的生活我们要了解一样变化无常我们呢只要呢这个有的吃，有的穿有的住，可以遮风避雨就可以了然后再追求就是要心地光明在追求就是要所有的众生都跟我们一样都是这个很快乐行善的生活这样不要等到以后归空才成就了我们就在生活之下已经就成就了所以当我们已经真的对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有把握，那就是已经得到无生法忍因为我们的慧命它不会灭，它永远在，它也不会生没有生没有灭，它没有形象，不会变化只是我们的认知都还不够那要呢努力的认知，在真理方面这个都加强那认知够了以后我们的那个心就很坚定对这个修道成道成佛就没有怀疑
所以啊，我们在这个研究啊，这个《金刚经》啊，金刚之身，身如金刚啊，心如虚空，虚空也是金刚啊，各位就是要了解，各位先生，虚空会不会变化？会不会？像不像金刚？虚空呢就是金刚所以我们心啊如虚空因为虚空会容纳万象我们的心啊一样可以容纳呢万象万事我们呢平常都没有去体会没有去认识，那我们体会认识了这个身心都呢好像金刚就不枉费我们研究啊《金刚经》所以啊了解说这个因地啊很重要，因地心呐我们开始修道的心叫因地心因地心呐不生不灭然后到果位的时候啊，佛的果位啊一样不生不灭就一定呢可以得到。那么须菩提就回答说：世尊，如来在燃灯佛所依法实无所得。所以啊，我们了解这个我们之前啊都讲过了因为他在这个文字里面啊都有包含那个意思在。假如说它只有一面一面的意思的话，那须菩提是解空第一啦不会在这个时候啊佛再来问他这么浅显的问题，而是呢他有包含这个依法这个15在呢这个法里面啊已经都没有这个法相，都没有住相，所以啊实在是无啦。这样了解意思吗？可是下面就是啊所得，所以啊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现在呢都还是众生没有法来修的话，我们没有办法成就所以要有法来修。只是呢我们有法修，已经到达这个法的最高点了，这个时候就要把法也一样弃掉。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或许我讲说《金刚经》是不容易懂就是在它不是只有文字表面的意思啦，它有背后的意思我们能够了解那个背后的意思，然后跟这个字面的意思相这个应对这样呢就呢能够契入我们的金刚本性就能够呢进入所以能够得到呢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能够得到了以后才能够成佛成就。可是我们住相心清净心不光明所以不能住相已经成就了不能住相。这样了解意思吗？很明显的对不对？我们是众生的时候要有法修才可以成就。可是我们执着这个法就变法执那有法执，我们就了解我们修到2个障碍一个就是我执，一个就是法执我们把这个我已经弃掉，身体的我所有奉土众缘际会皆有用的终究都要还给天地，所以这个身体不是我那佛在开始讲经说法的时候都叫弟子们修呢那个四念处就是观身不净。那个观身不净就是要我们不住相，不住在我相上面。因为你只要了解说身体是很肮脏，不住相，那不住相了以后我们要呢脱离我相就很容易。那假如说我们住相尤其各位都经过那个青年时期
青年时期的时候啊，对那个男女之间的那个情欲啊，是看得最重要所以只要看对眼了为他生为他死都很愿意，对不对？没人敢赢了，都不对吗？真的让你看上眼了为他做任何事你都愿意。可是只要你内心产生意见，你有意见了他在为你怎么服务啊，他在怎么样的宠你，你都讨厌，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这个都是变化无常没有常态的啦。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当你回过头来看一看以前怎么对情爱那么重视啊，你就会笑自己了啊，真够笨，笨不笨？可是啊，我们都很希望笨走路啊大家走的道路都是这样的过生活。那我们呢有求道的修道完全都要是改变了解呢，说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永远都在，不会因为我们这个身体而产生变化。我们到三恶道去佛性也跟我们去了。我们有福报到天道，佛性也跟我们到天道去所以不管在哪个地方，佛性都跟随着我们，因为无所不在。这样了解吗？我们刚才说呢佛性我们真心佛性不在内不在外不中间是无所不在就是这样的，无所不在，哪个地方都有。你纵然坐个飞机到外国去，外国也不用你带佛性去，那个地方就有你的佛性或者都讲，或者从基隆下来也没有带下来它自然就有佛性是遍满整个虚空无所不在。身体是水风土，众缘际会借我们用，没有一个人可以赖彼不还的啦，一定都要还给天地。当我们身体还给天地的时候，各位想想我在哪里？我们在哪里所以就知道说修道的重要。假如说我们没有启发佛性当家，我们一口气不在，马上没有路可以走。你要到哪里去你会很茫然，不知道要往哪里走因为都没有路。那我们在修道的时候已经了解真理说我们慧命不生不灭，然后我们在修的时候又一直朝着这个行善去做，又不记在脑海，那这样光明所以我们一口气不来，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清净光明我们呢知道该往哪里走这个条条大路都是通理天的，都可以走。可是假如说我们现在可以做的时候我们不做不启发佛性当家，要了解一口气不来那可是不好玩的。为什么？没有办法走路没有路，要去哪里所以我们就看我们的习俗有这个亲属断气了，就马上请那个诵经团来诵经。为什么要请诵经团？因为经就是径，路径那一诵经了以后就告诉那个王者你要往哪里走，再指示他的道路了所以他一听到那个经文以后他就被经文指引，可以知道说要往哪里走。所以我们了解，我们在世的时候就可以走我们一直对真理追求要透彻了解真理了以后我们又呢
努力的在生活之中啊，26时中，26就是12时辰呐，12个时辰24个小时啊，时时刻刻啊都守住中道。26时中各位浅浅，这4个字啊，就告诉我们修道了。26、12个时辰，24个小时，然后时时啊都守住中道。中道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啊，26时中，我们在生活之中啊，就可以做，都可以啊，整天都在啊我们佛性本体之中。所以啊，你越做的越习惯，就自然而然啊就呈现，不用你在这个起心动念，不用你在另外的思索，它自然就有。然后我们假如说这个做的时候可以不做，那等到一口气不来想要快做已经都来不及了。所以啊，在生活之中我们也就要努力朝着真理的方向前进，使它清净光明就是啊庄严佛土庄美威严啊我们的心地，我们的心地啊都使它呢能够庄美威严。这样各位听得懂了吗？知道意思了啦所以啊这个庄严净土就是要我们自己啊本身能够努力不是呢那个外表形象的那个庄严，就是我们内心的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的那个庄美威严就是啊人格啊很健全很清高不跟随啊这个凡俗一样就是内心呢要很笃定各位同学内心有没有很笃定说我一定回去理天？有没有？有对啊，一定要有因为理呀就是道理道理的天啊就是我们佛性的天，我们佛性不生不灭啊，那个就是理天所以我们这个理气象啊都具备了我们现在住的这个地方啊这个五趣啊杂基地这5个我们呢所讲六道轮回，它是没有把那个阿修罗列入了所以叫五趣杂基地就是我们住的地方所以啊天道人道，然后畜生道、地道、恶鬼道都呢住在这个地方所以杂居啊就容易啊行功立德容易啊牵化别人修道。我们呢牵化别人修道功德啊非常大，所以要朝这个方向努力不是呢说盖的这个非常大的这个寺庙，那个盖的那个硬体呀没有说我们去引进软体的重要盖得很大，没有人进来修也没用所以人很重要就是要朝着这个度化众生、成就众生这个方向努力要使所有众生呢都是心地清净光明这样呢我们呢这个努力的方向就确定。那我们这样的努力等到一口气不来就不用烦恼，绝对你要到哪个地方条条路都可以通理天都走得很自由自在所以我们呢了解说在这个我们得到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这个呢无上的正等正觉，就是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我们都得到，已经得到了，可是我们都没有把它发挥，都没有加强认识了所以就觉得离我很遥远。我们要呢修到说就在我生活之中，就在日常所有处理一切的现象之中，全部都是不生不灭的真性佛性要这个样子。那么底下呢佛又问：须菩提，于云何
菩萨呢，庄严佛土佛，菩萨呢有没有庄严威严，我们的心地，所以这边呢，我们就是了解到，我们前面在讲那个是因地要修的时候要找对心，要找那个不生不灭的心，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心的本源，庄严威严我们的心地，可是我们要了解说，落入那个形象的。那一种庄严威严就已经丧失原来的本意，所以就呢在实质的方面这个努力，所以须菩提就回答说：不也是真，何故？为什么呢？庄严佛土者极非庄严，这个极非就不是在形象方面就进入佛性了。那底下那个四名庄严四名的话是进入形象了，所以那个极非就是没有形象，四名就是已经有形有相了，所以我们进入性的时候那个叫极非，已经庄美威严了，我们心性都已经做到了，那个呢就叫庄严，已经做到了。可是呢，不能落入形象，不能住相，所以四名庄严那个就是进入形象，四名是形象，有形有相的，有形有相我们就是了解到，我们现在也是佛性很灵敏啦，你只要看到人家的表情动作，听到人家的语言。你就知道这个人的那个程度高或低，心地好或坏，所以有没有这个感觉？对，所以你们修道那个佛性的灵敏度一定增加，灵敏度会很强，遇到一个人你看他的外表形象，你就会知道他的内心，他心地好不好？你一看了就会知道，虽然我们没有朝这个方向去努力可是那个毕竟是我们佛性的本能，就是佛性本来的功能作用，它本来就有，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只要把它整个发挥，佛性的功能作用非常大，可以转移整个天地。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说呢，现在说可以转移这个四天相，就是东胜神州、西牛贺州、南赡部洲、北俱泸州，可以把它转，我们就会想说，又不是攀梨花，可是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佛性本来就有这个功能。因为整个凡尘现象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生发出来，所以就了解到，我们要我们佛性生发的东西把它转个地方那是很容易的事不会困难，只是说我们现在努力修的方向就是要进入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还没有说要使它发挥功能作用，因为发挥功能作用，毕竟都在形象那形象都变化无常，都是假的不真，所以我们了解说，重点先掌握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重要，先掌握这个。自故须菩提，知菩萨摩诃萨，就可以知道说，这个佛的心目之中没有分等级没有说你是众生，我是佛，没有，他说知菩萨摩诃萨，菩萨就是菩提萨埵，菩提就是觉，萨埵就是有情，有情的众生已经觉悟了，就叫菩萨。那摩诃就是大，大，萨，菩萨，说菩萨中的大菩萨。我们所有的众生
在佛的眼光啊，都是菩萨中的大菩萨，所以跟佛平等，没有这个分别。应啊如是生清净，就是要这个样，如是啊，这个我们呢，这个之前啊讲这个义分的时候啊，就有讲说如是我闻，那个如啊，真如，如呢，就是我们的佛性本体，是啊就是当下，一切事啊究竟坚固，如是已经是从本体然后呢出来的生啊清净心。我们呢从我们的佛性本体呀，然后啊产生的清净心，我们就可以了解说，我们在生活之中离我们的原来那个菩萨摩萨的应生清净心呐那已经呢就已经差别很大。我们在凡尘的生活都被凡尘已经呢这个搅粪了，把我们呢搅拌的五颜六色了，都已经不清净。所以这个地方呢，就是鼓励我们就是要生清净心，使它恢复光明，整个我们的那个本来那个光明的佛性都呈现。那么底下呢就讲说，不应呢住色生心，不要呢住在形象然后产生我们的那个生灭心。把那个六尘分成两个来讲，一个呢是色，一个呢声香味触法，所以了解说我们呢对色形象就很容易住相，很容易着这个形象，所以特别对呢那个色强调不应住色生心。然后呢，不应住声香味触法生心，应无所住而生其心。所以这个前面就一直讲说不应该呢住六尘生心。那重点呢，他就在下面这一句是应无所住，然后而生其心。所以我们呢一般都会引用了，说呢我们应无所住。然后而生其心，应所住就是完成的一切，所有呢都不应住。我们就了解说呢，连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也不应住了。或许都一直在讲的时候可能各位有一种那个误解说有确实有那个东西在。然后在一个地方，各位浅显要了解到，我们的心无所住。可是因为不是说在一边假如说我们呢只有研究到万法皆空，这样的话你万法皆空就是呢这个应无所住。这样的话会进入完空，就是空到什么都没有了。所以他底下呢赶紧接着说而生其心各位就要了解到非常重要要连在一起。应无所住是空，而生其心是有。空跟有合在一起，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样了解吗？说道德经开始的时候，常无常有，此两者同出而异名，同谓之玄，玄之又玄众妙之门。常有常住的有跟常住的无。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底下所缺的常无欲以观其妙，
常有欲以观其角，就是无跟有两个要合在一起。常无跟常有，就是和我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个呢跟这一句就是完全一样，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样我们可以说那个已经呢证悟的这一些圣贤呢，他们都是一样的，讲出来的那个文字角度不同而已。常无的常有，这个道可道非常道，各位都还记得吗？名可名非常名，然后讲常无欲以观其妙，常有欲以观其角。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常无跟常有两个合在一起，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它是同出一起出来然后异名不一样的名称有跟无不一样名称，然后有也显无也显，同谓之显，显之又显众妙之门。所以那个众妙之门就是我们我们求到那个点的所在了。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所追求的我们呢都已经得到了。可是一定要研究，深入的研究知道它的本体状况然后我们能够回到本体状况，让它呢发挥功能作用。我们就不要呢在这个中途之间很多都是会在中途里面有法门修持，然后有成就，然后心就住在呢成就的那个里面就呢不进步了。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常有常无跟这个呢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个无所住就是空，生其心就是有就是呢跟那个道德经是一样。这样了解了吗？有没有融会贯通？就是要把它融会贯通说呢我们呢在凡尘就是要无所住，一切都不住了已经呢空其所有，全部都空了，然后而生其心，在无之中，然后生其心有这个有就是妙有啦，然后空呢是真空真空妙有就是我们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我们都得到叫做无生法忍，就已经进入阿罗汉了解说已经四果得到呢第四个果位四果都离相就已经呢进入无争三昧无所争各位浅显，日常生活之中有没有跟人家争执所以就没有到达无争三昧了那个无争三昧或许就讲他呢不跟人家呢这个争，因为真理它里面没有争它绝对的没有两边所以离开呢那个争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须菩提修无争三昧他更进一步守护别人的心所以我们在修道的时候或许那个时候了解说守护自己的心都很困难了，还去守护别人的心要使别人都不起心动念，别人都不生气，容不容易？不过呢这个就是由自己的那个言语，自己的行为动作引起别人的那个起心动念不满意，那个就没有修无争三昧所以或者说这个就是要你对自己能够严加的约束
你所有的言行都符合真理，别人不会起心动念，这样呢就叫修无争三昧，还真不容易。所以须菩提他每一次要出去托钵，就先打坐，然后进入禅定，去看他要托钵的对象对他有没有意见。有意见他就不敢去托钵了。这个对他说，可以布施给他，他才去。真的不容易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当你有办法进入禅定，去看看你要去接触的对象是什么样的心态，是不是已经蛮有功夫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你在生活之中，你就可以试验当一个人来了他是什么样的意见，什么样的观念你要应该怎么样应对，大概你都知道所以我们呢修的越能够进入佛性本体它发挥出来的功用越不可思议甚至你整天会遇到什么人什么事，你早上就知道，到晚上的事绝对因为北部就有人可以到这个状态所以只要你努力在日常生活之中去掉妄想杂念，然后呢守住常住真心能够做万年都放下然后真的万年都放下了以后再做耳根圆通更容易把整个佛性都拉到整个虚空，跟虚空的融会这个时候你的功夫就一天一天，你只要累积时间的经过，你累积你自己会有守得心可是不要住有守得心的时候那个是给你说你修的方法正确一定可以成就，这样就好了不要住在那个现象里面一住在现象，我们在进步就困难了所以要先了解知道。那么底下呢须菩提，譬如有人身如须弥山王这个呢这个就是报身果报身。所以这边呢佛呢就跟须菩提讲说，譬如有人身呢就好像须弥山王须弥山是我们呢这个四大部洲最高的山它能够呢有须弥山的那个身报身果报身就是呢已经就是有成就了所以呢我们了解到前面都跟我们讲一切都无所住都呢不要住才是真正的生清净心。那么这边呢佛为什么会讲说呢有果报身的呈现就是呢我们了解说因果它是一定的定理只要你修就一定会有成就所以能够修到那个须弥山的果报身就表示你这个功德也是很大。那我们要了解佛的那个果报身是有1000丈1000丈之高了，我们凡夫看不到，可是菩萨他可以看看那个佛的果报身那我们要了解说无相都没有形象，我们的那个法身我们佛性的本体那个形象也一样有这么大不只有须弥山王，还整个跟佛一样1000丈之高可是要了解凡落入相有形象就会变化，有形象呢就有生命
所以无相呢才是我们重视的所以这一分呢它呢是庄严净土，就是要我们呢使我们的心地都能够这个清净光明最重要呢就是在我们这个心地的清净光明，那么自然而然我们就有那个果报身的呈现所以佛学呢这个在后天寺庙打坐那个时候就看到佛学这个身的高身的那个胖大概有我们那个房间那么胖，然后高呢大概有3层楼高，然后看到的时候那个整个心脏都快要跳出来了，因为没有看过这样怎么会这样很害怕，所以或许这个见到老前人第一个问题就是问这个见过老前人一次试了以后我或许就把那整个都放掉那个所有在后天庙学的全部都放掉追求就是追求这个现行法最高的佛法。假如说那个时候没有放掉后天庙的成就现在就没有机会跟各位结缘了所以或许那个时候就是有一种要追求最上圣的心就只有这样。所以慢慢的长夜经过这么久的时间30年各位假如说追求一件事物经过30年都还没有成就的时候一定放弃那或许的时候导师有那个坚持的心就是要追看看到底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是什么样子，有没有看到？所以假如说各位说有看到，那个是妄言讲假的。那假如说没有，那也妄言。假如说没有真正了解的话，或许也没有勇气来这边讲课了所以要了解为什么敢跟各位说保证我们能够成道成佛，就是对我们不生不灭佛性的肯定就是能够知道说成佛是什么样要怎么成那或许就从理从相从做都能清楚明白交代要我们怎么做，要我们怎么样去进行都明白的说，都不会牵令甚华不会说留一手留着自己做，不会。要或许了解全部都讲都把那个内容都是让各位也一样知道一样可以做，一样可以修，一样可以成就都可以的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果报身我们就不要去管它那自然会有往后越来呢就越呈现越多。那么佛呢问这个一欲云何是身为大火这个须弥山王的身到底大不大须菩提云须菩提就回答甚大是真，何以故？佛说非身是名大身。所以我们就了解佛说是以佛的角度来讲非身不是我们的这个身体的身非身，所以已经就进入性那是名大身就是相，因为他有修就有那个果报身，好像须弥山王的果报身那么高大
整个呈现这个呢就是属于形象相，所以只要我们修果报身就一样有，就是我们凡人众生都不修，一样有果报身可以知道我们果报身是什么样吗？就是我们现在这样我们现在这样就是果报身就是我们这个累世所做的现在都呈现出来就是这样我们都有所以了解这个是自然自然而然呈现所以你就可以了解到为什么每个人都是七孔把酒鼻嘴一样都是七孔为什么每个人都不一样？所以就了解到说我们的果报跟我们所做的有关系啦我们累世所做呢到这一次呈现的时候是什么样的身体状态都有一些一定啦。那我们呢就讲这个第11分这个无为福胜这个无为无所作为这个无为我们就是了解到就是没有企图没有我们的私心那个无为所以已经可以从佛性的发挥出来无为呢无胜那个福胜过于一切。那么须菩提如恒河中呢所有沙数，如是沙等恒河这个呢用呢恒河来这个比喻恒河中所有的沙数，恒河里面有非常多的沙，那么如是沙在恒河中的沙，一粒沙又等于一个恒河，一粒沙一粒沙佮当作一条恒河，这样了解吗？恒河的沙非常多，对不对？那一粒沙又等于一条恒河那么于云何？你的意思怎么样是知恒河沙连为多否？那个恒河的沙多不多？所以这个是比喻适量的多啦那也是说我们用这个凡尘的财施不管你适量再怎么多都比不过这样的比喻啦就是比喻的有形有相的已经到达顶点了那须菩提就回答说甚多是真，但知恒河尚多无数何况其沙，但是以一粒沙等于一条恒河。那现在的河恒河已经多到没有办法算了，那何况其中的沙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比喻真的是让我们都没办法用算的了一粒沙等于是一条恒河，那个恒河已经多得不得了了那何况河里面的沙那更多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很少用这一种比喻的方式啦这个比喻到它呢这个有形有相的那个多。那么须菩提佛呢就跟须菩提讲，我今实言告汝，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以七宝满额所恒河沙数，三大千世界用布施现在呢这个释迦牟尼佛呢跟这个须菩提讲说，我现在实言实际的语言就是实相来告诉你，假如说有善男信女善男子善女人，以七宝满额所恒河沙数就是用七宝
这个恒河沙数啊，3000大千世界，是啊，那个河跟沙已经不得了了。那现在呢，用那个一粒沙就是一个啊，3000大千世界啦。各位就可以想象这个比喻啊，已经多到不得了了，对不对？都没办法算了，这非常多，所以一粒沙呢，就是一个3000大千世界。然后啊，3000大千世界的里面啊，都是用七宝，就是啊那个最贵重的那个东西呀，来这个布施以用之。那么得福啊，多不多？我们就了解到，用这么多的那个七宝布施啊，得到的福啊，那真是没办法计算的，对不对？没办法算的啦。所以这个是讲有相布施的多了，非常多，多到已经没办法计算。须菩提就回答甚多。只有2个字可以说了，就这就是甚多，非常多。世尊就是啊回答释迦牟尼佛，然后啊佛告须菩提：若善男子善女人啊，以此经中乃至受持四句句等，所以啊我们就了解说这个得到呢这个善男信女啊。以此经中，各位填写，经中在指什么？它指哪个方向？没有人知道。经中是什么？或许最常讲的啦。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就是经中啊，这样了解了吗？所以啊，这个善男信女，善男子善女人呐，以此经中，在这个啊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乃至呢，受，我们能够接受，各位接受自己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吗？有没有？有没有接受？都接受然后持就是拿出来用。我们有没有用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所以就可以了解。你看一个受，一个持，就有这么大的意思在。我们能够接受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又可以拿出来用。持就是要拿出来用，能够受又能够持，就是啊，这个以此经中，就是我们的佛性本体。然后啊，那个四句句啊，慧学就有说呢，有一本大圣呢，金刚经论，因为慧学有带来了带那个那个大圣金刚经，那。开始的时候也没有准备要讲解讲说啦，可是啊道经看了以后就鼓励说一定要讲那个不讲那个金刚经的意思啊没办法呢整个透彻了解所以我们呢还是等待这个印好了以后大家看了以后啊觉得说。要讲的时候，我们再讲。假如说看了以后，觉得里面都很浅显，很容易看了就懂，那不用再说，就由我们各位决定啦。因为拿来的那一本书已经不见了，那或许回到北部再找一本呢，我们北部印，北部印好了以后啊。找到了吗？不同一本吗？有，是大本还是小本的？
也是大本的因为或许在北部的可能就是比较小那个不是用打字出来的，是旧的在翻印的，因为拿下来那个是从打字的，从那个小本已经有很多黑点了它用在打字在打然后就拿下来，我们呢先印了以后各位看了以后呢要不要讲就由各位决定啦。其实里面有的很浅就一看就容易懂了，可是某一些还是像或许的讲义一样有一些是文言不讲授的话还不容易懂所以各位都有一种你若教册念我听下解读，都有这一种心不知道说那个里面的内容假如说没有经过解说就是不容易懂虽然是看有看没有懂所以我们研究真理就是要懂要知道这个为重要就是知道。所以这边这个受持四句句就是空身、空心、空性、空华四个四句句，就是我们修道的一个过程先让我们的身都空了，知道身呢就是这个父母所生天地的物质所有宏图众缘际会就有用，都要还给天地的先把身空了然后再空心心呢变化无常我们在凡尘用的心都是生灭心所以凡尘的心我们一口气不来它就没了空心，然后空性让我们知道我们的性的灵敏没有形象知道整个都这个没有形象的这个存在然后空华就是我们华是要让我们修那成就了以后华就不要了所以它这个四句就是一个修道的过程让我们都能够呢修道成就所以重点都在整个努力在修道一生之中呢所注重的就是修道，没有颠倒了。我们众生呢都颠倒，修道不看重身体看得很重结果一口气不来哇隆起整个都没希望了所以这个只要录经典呢我都一直鼓励我们要修能够成就能够成佛成菩萨这样呢就脱离苦海完成各位先贤不好玩完成好不好玩真的年岁越大体会越多了不好玩这个身体生老病死这个现象生住异昧都没有一个常态拢无迄个袂变的完全拢会变拢直直变变得我们难适应所以完成要玩成道以后再来玩等到成佛了要玩再来，还没有成不要了还没有成的时候努力修让自己成能够成道成佛，等到已经成道成佛了要不要来，那个时候再花心。所以用四句句等为他人说这个已经自觉了。那为他人说就是要觉人觉他自己已经呢完全都领悟了，他不着重说自己领悟了自己解脱就好又要为他人说，就是度化别人成全别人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能够度化人就好像我们呢这个帮助别人
当然受帮助的很高兴，可是啊，帮助人的人啊最高兴的那个呢，只要有布施的人就可以体会。受到布施啊，当然高兴啊。可是你能够布施的人，能力强，更高兴。就这样。所以我们要自己了解啊，要为他人说，要把这个真理啊，能够呢，这个传遍。所以老师啊，鼓励啊，大家研究性理心法，就是要我们成道成佛。我们确实啊，只要努力研究就可以。一定可以成就，而且都鼓励我们就在日常生活之中呢，实现，能够啊，请出佛性当家，不要给六根做主，这样的话，怎么会不成呢？绝对成的啦，所以或许那个第一次看到那个楞严经的啊，一切众生从无始来，寻知色身啊，逐念流转。诚不开悟啊，性净妙常，不行所常，逐诸生灭。由是呢，生根杂染流转，肉气生灭，守于真常，常光就现前，根尘世心啊，应时消落。想象为尘，事情为垢，恶气远离，则汝华严啊，应时清明，允何不成无上知觉？或许就是因为把这个它最重要的部分啊。都把它呢熟记，一次或者就把它记下来，它一直现在或者都一直反复的能够去思索有没有照这样做，是不是啊？我们都寻知色身逐念在流转，不要那个呢六道轮回，然后诚不开悟，就是不曾开悟，性净妙常，我们的性啊本来就很清净。本来很奥妙，又常住然后我们不寻所常，不追寻着我们常住真心，然后逐念流转，都一直流转，所以它促成我们呐，就六道轮回，就已经呢在六道里面，然后啊生生杂染流转。每一生每一世啊，不都是人呐，有时候会落入三恶道，有时候会到天道，杂染就是不一定是哪一个道，流转六道轮回，肉气生灭，重要这一句话，气生灭，我们凡尘的所有生灭去掉，真常，我们常住真心呐，真的它不假，真心常住。常住真心，你守住守常，常光啊就现前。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那个常光，我们要了解我们的常光啊就现前。你有常光的时候，你来看凡尘事啊，一目了然。这个是怎么样变化的？这个人他是诈骗集团要骗你的，你一看呢，一目了然。所以我们的常光现前的时候啊，你就是有功夫了。我们的根尘世，那个8界6根6尘6世啊，应时就消落，消落了没有了。我们的想跟相，形象为尘，然后你的认识啊，跟你的环境为垢，这个尘垢，然后恶气远离，都远离了。则汝华严，见法之言啊，应时清明，已经清明了。与何不成无上知觉？无上知觉就是佛啦。为什么不成？绝对成。所以我们就了解，你假如说把这个能够背下来，又会知道里面意思，然后你又实际的去做，这样的话，我们人生呢，就不会说晚上啊，这个下班回来吃饱饭以后啊，坐在电视机前面看8点档，不用了。你那个时候你就这个一切众生从无始来，然后一直反复的你在脑海之中去这个思索，这样你很充实啦，就不会无聊。因为我们要看8点档就是无聊，然后就是麻痹神经。我们神经不要麻痹啊，
你麻痹了以后，那个很清灵的佛性啊，就污走了啊，污走了以后就没办法发出光明，不清净，我们就丧失本来，丧失本来，起后就造业，因业就受苦，我们自己找罪受啊，对不对？可是现在要各位说，这个吃饱饭了以后不要看电视机不要上网，容不容易？给自己找借口，我看报新闻就好了。新闻过了以后还有下一档还不错，再看一下。我们都是在这一种因循，自己找理由，然后自己原谅自己，这样的过生活了。很无奈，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定要当自己的主人，自己的佛性当家，自己就是主人，可以各位同学，当你已经可以自己做主人的时候啊，你可以吃得少睡得少，精神好。可是啊，我们现在都吃得多睡得多，精神不好。所以要了解说，当你一直佛性当家，养我们是在培养，阴就减少了。所以阴很浓的时候你很昏沉睡；阴很足的时候你精神好，不用睡得很长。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我们昏昏沉沉的时间长，那表示阴浓，它不好啊。那假如说我们精神都很好，可是也吃不多，也睡不长那个表示说你阳多。我们人就是半阴半阳，一半一半，所以晚上是阴的时候很平常的过，白天是阳的时候也很正常的过。那鬼魂就不一样了，鬼魂假如说是阳的时间他在凡尘没有到地狱去，他就很难过尤其那个下雨，白天的时候下雨，那个一滴雨就好像一支针扎到他的身体我们被针扎了都很难过对不对？那个鬼魂就是那个样子。那为什么不到地狱去呢？它有原因是有一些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你是非常大的不甘愿，那你就真的死了以后不愿意到地狱去，要在凡尘，要把那一个害他的人生擒活捉，抓到进去。你有这一种那个很坚定的志向，你就可以达到，真的那一个人就被抓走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那个意志非常厉害所以我们修呢也一样要借用借用意志努力修，绝对成就了。好，讲完了然后我们再接着呢讲这个尊重正教这个我们就是了解到那个尊重就是平等大家都平等所以佛在这个教导众生的时候佛他也降低他的那一种分别心，没有分别心，所以才菩萨摩诃萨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互相之中呢尊重。可是我们在凡尘落入现象很快分别心一下子就来了就很难到达尊重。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看佛经里面都会讲说某某菩萨已经呢无量无边的佛世界他都已经供养。要了解到为什么有那么多的那个佛被他供养，就是
我们众生啊，每一位众生都是佛，他呢，尊重，他就是呢，就是每一个众生啊，他都尊重，他就是已经呢供养之佛，这样了解吗？不然我们看啊，释迦牟尼佛到现在才2位佛，释迦牟尼佛跟弥勒古佛才2位佛，那也要这个无量无边的供养之佛啊，那个已经不是说没有了，是说我们累生累世之间啊，要供养那个佛的那个机会啊，都不是很长很方便，所以我们佛经上它不会骗人。那为什么会讲说已经呢供养无量无边的佛？就是所有的众生都是佛，所有众生他都尊重。虽然他的意见不同，可是我都尊重他的人格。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反对别人的时候啊，反对他的意见，不反对他的人，人都是平等的，所以我们要知道，身份呢，有种种，有那个阶名，不同，可是佛性都一样，所以都尊重，我们呢有时候就会了解，这个从内心啊，深处产生的尊重啊，很不容易，就是啊。不瞧不起别人，那我们有时候啊，只要是他比较这个邋遢的，比较不那么这个庄严的啊，我们就会瞧不起，那个就丧失啊这个尊重，所以要了解那个供养之佛的机会啊，就减少了，那我们呢就尊重所有的众生。所有的众生都是佛，我们都尊重，这样了解吗？在生活之中啊，真正的能够做到，很不容易，对不对？我们可以选择那个我们所瞧不起的人跟他相处，然后试着看尊重他，看会有什么样的那个后果呈现，你也会感觉到。因为你尊重了，他也一样尊重你，所以那个都是相对的，凡尘都是相对的，那我们就要找到绝对的，那绝对的就只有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啦，剩下都是相对，都相对，所以佛就讲说呢生死之中啊，我们生跟死之中有那个中道。那或许看到那一段的时候啊，生死就生死啊，怎么会有中道？原来生死之中，生跟死啊，是我们现象的呈现，跟现象的那个消灭，现象的呈现，现象的消灭之中，它有中道。这样各位听出来了没有？有没有？中道是什么？对了，讲较大声，讲较惊惊。中道就是佛性本体啊。为什么会生？有佛性本体。为什么会灭？有佛性本体。所以生死之中啊，它有中道。所以或许看到那一段就想了很久，生死之中有中道。因为中道就是没有两边啊，生死都已经是两边了，两边的中道它是什么佛性本体啊，佛性本体不生它也不灭，也不死啊，不生也不死，是不是中道？我写有写一张讲义啊，可是假如说没有这个这个详细的回去再找一下的话，也不知道那个很早之前看过的因为有印象所以呢就把它这个讲出来尊重那个正教，所以那个正教就很重要
正确的教导我们成佛成道了，正教，正确的教导，就是正确的方法，可以成佛，可以成道，那个才叫正道，所以我们呢这个了解到说，尊重正教，要尊重，每个人都平等，然后正确的教导，不是呢这个讲那个使人这个损失这个钱财的，有一些修了一个法门有成就以后他就要收回来教人，那个呢就是要知道说为了这个名利啦，不是呢为了人家成道成佛。复次这个须菩提随说是经，能够随说，随闻而说，随次而说，随机而说，我们是了解到已经呢就是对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非常了解，非常透彻的知道，所以才能够呢随说是经。各位前人知道了经是什么？就是我们佛性本体啦，能够随说了，能够随说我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乃至四句句等，又可以我们知道肯定自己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自己知道，又可以引导众生，那个四句句等就是要引导众生成道成佛，当知此事就是这个随说的这个地方所在，当知此事呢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这个皆应供养一切的世间，所以我们了解说你能够度化众生成佛，那个天地之间是所有的无形的都要拥护都要呢这个供养一切的世间事过去现在未来间东西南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上下就是间世间。所以呢我们了解说佛在讲经说法都非常的详细啦。你看世间两字它全部解说是过去现在未来，间呢就是方位东西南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上下就是间。所以我们了解就是空间就是宇宙宇宙就是时间空间。那宇宙各位就了解到空只有一个了我们在空里面把它分了有十方然后有三世，我们呢就被这个三世十方局限在里面现在我们研究就是要透彻知道这个空间时间我们的佛性都不被它约束，我们就自由自在了。可是只要我们住心就是心住了住在过去或是住在未来，或是住在现在，你就被三世摄受，三世已经把你摄受，三世既然摄受，就有六道轮回了，有过去世，有未来世，现在世。我们假如说不住相，不住在过去，也不住在未来，也不住在现在，没有三世三世摄受我们不住，没有办法把我们摄受，所以我们就已经自由了。所以这个看自己认知了，你认识知道已经呢过去就过去了，不管是得意的还是失意的，就让它过去，不要去这个回顾回想，这样的话你过去是没有了那未来还没到我们的身体要用未来佛性不用，
进呢，没有过去，没有未来，没有现在，因为现在不住，你说现在又过去了，现在又过去了，它呢，没办法住下来了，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三世啊，设说我们不住了，我们就不用六道轮回。那假如说我们有住在过去世被某人欺负一直记在心上，那就是啊你在过去世已经住，有过去世住，那就有未来，就有现在。三世已经摄受我们，你六道轮回逃不了，所以我们很少研究嘞，不知道这个道理，我在想你啊，不知道想是很厉害就是一念妄动才落入凡尘啊，我们不想的话就已经回去了所以要知道说想是很厉害，所以啊，空闲的时候啊，不要胡思乱想。因为想就是业，那我们要当一个赢仙仙很闲的仙，就怕挡不住，赢不掉，很多呢，就较业的比较业障的太空闲了，他都没办法生活啊，就是要找事做，所以我们了解要调整自己的那个心，不管是什么状态之下，你都呢能够呢安乐祥和，就是清净，你清净的本心呐，光明就有，所以我们都了解说，你研究里面很多呢，你要去做的都在我们研究的里面有说，有讲。我们知道怎么做，怎么做了以后我们就有所遵循，可以遵循了以后就对以后自己要走的路了了分明。所以最重要的还是要努力的去实践，实际的去做。假如说这个以往都在看电视的现在可以减少了。当你心都还没有稳定的时候最好都不要因为我们会被它影响看电视看新闻看报纸看杂志多少都会被它影响。那假如说我们不看的话，就不被它影响。那我们就可以这个观看久一点的那个整个现象。可以说我们看电视，我们看报纸，我们看杂志都是垃圾。这个很多记者可能要攻击了，你安尼讲都没人要看可是我们真的把它归类真的都是在我们人生那个从我们无始来一直到无始以后这个过程所有发生的这一些事情都是变幻无常，都不值得我们去重视都很快就过了啦。我们现在很重视，隔了一段时间整个思想都不一样了都是真的整个都是垃圾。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光明清净，就是被这一些五颜六色搅得很这个污垢加污了所以我们就尽量不去接近。当我们那一种这个手楞严定还没有出来的时候就尽量不去接近这一些。那等到你的手楞严定出来，你要做什么都没关系了，你有定力了，外面的影响不会影响到你内心的深处这样就可以。可是我们在会影响的时候就尽量不要接近不要接近我们定有定力处理事情就很圆满当我们这个心摇动的时候这个处理事情就会这个不完整。所以在
这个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这个呢世间的天人、天道、人道、阿修罗道，所以我们了解这个阿修罗道在这边呢，它还是列入善道，这个3个善道里面呢，要把阿修罗列入。可是呢，我们了解有的经典就不把阿修罗列入了，因为阿修罗是每一道都有，不管天道、人道，畜生道、地狱道、恶鬼道，全部都有阿修罗。所以佛就不把阿修罗列入善道，所以他都会讲五趣杂基地，只有5个阿修罗不在里面。所以我们看那个动物那个有的动物就是很这个心地很恶，可是有动物就很善良，所以我们就了解说那个阿修罗道就是心地不好，很喜欢战斗，所以那个另外的经典并不把阿修罗列入呢三善道。那么这边呢，《金刚经》呢还把阿修罗列入呢这个善道。那么讲说呢，世间天人阿修罗皆应供养，都应该呢来供养这个能够呢发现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又可以度化众生，用呢空身空心空性空华来成就众生。这一种人三善道世间的三善道应该供养，如佛塔庙，好像佛在塔庙里面，我们众生呢都恭敬恭敬佛，进去塔庙里面呢恭敬佛。那么何况有人竟能受持读诵，所以呢这边就何况有人那样子做的都已经很殊胜，那么何况有人他尽能所以这个尽就是尽其一切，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之中呢用那个全部的心力才能够尽，我们尽能够这个受能够持受持，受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持用我们的佛性本体，然后又能够读能够诵读诵，所以受持大部分呢着重都是来自利然后读诵就是要利人利益众生利益别人须菩提当知是人成就最上第一稀有之法，就是要知道这个人已经呢成就就是现在已经成就最上第一稀有之法。各位想一想，这个最上第一稀有之法是什么法？是什么法？所以各位还是没有很大的信心都敢肯定，这个最上就是佛啦，那第一稀有也是佛所以这个第一稀有之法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啦，这样了解吗？他因为我们都会讲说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才是所以他现在改一个名称又改最上第一稀有之法，就是要我们能够去除掉文字不自在文字相那不自在文字相呢我们就可以进入实际的状况。若是呢经典所在之处则为有佛这个经典所在之处在哪里？就在我们的那个地方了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是明显就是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所在的地方
这地方呢，则为有佛，就是有佛，肉呢尊重弟子，就好像呢弟子啊在尊重佛一样，那样的来尊重经典所在之处，那我们还这个剩下3分钟而已各位同学有问题吗？3分钟了。有没有人要问啊？好，请说。无生华人啊，无生就是没有生，没有生就没有灭，没有生没有灭的那个华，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你住在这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人就是安住不动了。你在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安住不动，叫做无生华人。我们求道就已经可以得到了就已经到阿罗汉，到无生华人。无生华人是要成佛的一个最基本的关键，一定要得到无生华人，才可以成阿罗汉，成菩萨，然后成佛。我们要了解那个是最根本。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叫做无生，无生就不会灭。无生无灭的华就是我们的佛性本体。我们能够安住不动，就是人。那个忍耐是人的别名啦，它的总名叫安住不动。忍耐那就是忍的另外艺术，那个忍的艺术，因为佛他讲没有众生没有众生的话，就没有侮辱的人，也没有受辱的人。没人来侮辱，没人给人侮辱，要安怎忍？所以那个人是安住不动，叫安忍。无生佛人，就是咱把咱家己的佛性安住，拢无敌人，拢甲顾调调，安尼叫做无生华人。这样了解吗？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天人，大家好。我是占道天师的老天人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前贤给佛学机会讲。我们讲到第几分了？13了，如法受持分，第13。这个如法，我们要知道的，就是这个如就是佛性本体就是呢按照这个佛性本体的法来受，接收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然后持就是把真心佛性拿出来用，所以如法受持，在这个分的那个名称就已经告诉我们方向。如是真如，一真法界，就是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如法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就是最高的一个法。也就是我们佛性本体，然后我们要接受我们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因为我们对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的接受都不够，接受度了，我们都没有把我们自己本身的佛性我们这个佛性就是佛，我们没有很切切的相信，所以就没有力道，
我们在用的时候啊，我们都有一点好像是借用，怕的那个感觉。所以啊，我们呢要真正的对自己的佛性啊有切的把握。这样的话呢，我们在凡尘的生活就会整个都在真理的领域，就是佛的世界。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一定呢要勉励自己，是要呢把凡尘的所有这一切事啊，凡尘事啊都是无常变化，很快就变化了，所以呢我们呢不要住在这个凡尘事，只要我们凡尘事看淡了，我们对自己呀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啊就会看重。那我们要一直延续都看重我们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我们这样子的话，往后等到我们一口气来，就呢可以自由自在，每条道路都通理天，所以我们要对自己有信心，就在日常生活之中尽量的能够呢先把佛性启发出来应用，不要给六根当家了，因为我们六根已经呢当家很久，已经有那个习惯性深根蒂固，所以要请佛性当家呢，六根都有意见，所以我们要就是很确定的那一种意志，就是告诉六根，现在我已经请佛性当家了，主人已经当家，那六根呢可以退位，这样我们先一段时间熟悉了以后这个六根就不会生前病了，不然我们假如说一下子就把全部的发号施令给我们佛性的话，那六根呢它都会反扑了，或者说怎么我们已经呢这个上心已经法有4年之久了，怎么都没有人听过没有浅显提问说这个越修脾气越坏，那个要怎么办？就是没有启发佛性当家了，所以六根都没有反扑所以也有一点期待，有遇到浅显都提起了，说都一直想发脾气，说奇怪，以自己的本性之前都不会很温和的怎么已经听心理心法这么久，竟然会想找人吵架。我一听的时候，真的是蛮理想的状况，就是已经呢要佛性当家了。那佛性当家的话，习性会反扑，所以或者就讲，当我们太激烈一直要把权柄交给佛性的话，这样你就要防范我们六根的反扑。那假如说我们用温和的方式先一半，给佛性当家一半，给六根当家一半，就是有时候听六根的话，有时候听佛性的话，那这样就要温和，温和只要时间久，你能够呢一直坚持说佛性要当家，慢慢的六根它就会退位，就会退下来了，他自己知道说不是主人。不能够呢发号施令，所以我们在修持过程里面就有很多会遇到状况，那我们假如说事先有防范的话，那就会措手不及，所以这个如法受持，我们一定要接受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因为这个就是成佛的本钱。成佛就是这个在成的啦，所以我们一定要在日常生活间呢，万念都放下，一念不生，所有的妄生灭的妄都记了，然后真就显，那真就是即心即佛，
那个心是真心，是常住啊，真心是永远都在的，是我们的慧命。所以啊，几万年前、几万年后啊，它都变。那我们呢，在这个生活里面，现在有身体啊，是借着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啊，众人忌讳就有用。终究都要还给天地的啦，这个不是我们可以掌握。那我们所能够掌握就是佛性本体。他说一定呢要好好的认识，好好的接受，好好的持用，受持啊，接受持用。我们接受佛性本体了，就完全接受，已经不生不灭，那个即心即佛是我们的常住真心，已经接受了，然后啊可以把佛性拿出来用，在生活之中啊，我们呢运用，就会啊得心应手，所以啊受持，我们看文字没什么可是我们做起来啊，却要很大的力道，要呢努力做。只要你能够完全啊，都已经这个听命于不生不灭佛性本体，那已经不用等到以后成佛了，你在现况下是当下都已经就是了，所以要对自己有信心，如法受持，如真如一真法界，我们的佛性本体法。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最高的法，接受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然后持把真心佛性呢拿出来应用，这样啊就如法受持，这样了解这个意思吗？已经都很理想了。我们在日常生活能够如法受持的话，就已经全部都是中道。没有两边没有对待。那我们要知道说凡尘只要落入形象，一定呢都是两边都是对待。要怎么没对待？就是我们佛性本体才有办法没有对待的是一个绝对的佛性本体。那么尔时我们呢就看了个经文尔时我们呢这个了解到就是我们能够这个尽能受持读诵能够用四句句来度化众生。那么当知这个经典所在之处则为有佛，若呢众弟子，好像弟子在尊重佛那样的尊重我们佛性所在的地方。那个经典所在就是佛性所在。那么尔时跟这个经文跟上一分呢有连带关系连接下来。那么须菩提白佛言须菩提向佛表白他心里面的的话世尊当何名此经要用这个什么名称来称呼我们所讲的这个法。那么我等允何奉持我们听的人要怎么样来这个供奉受持。那么佛告呢这个须菩提是经名为金刚般若波罗蜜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呢就是要呢这个起金刚般若波罗蜜我们呢这个之前都有一再讲说我们经的名称因为佛他没有讲摩诃啦摩诃是就是很广大，大到无外，小到无内就是很广大。那我们呢这个了解到这边当何名此经呢？那佛就讲说金刚般若波罗蜜金刚金中之刚来比喻我们的这个佛性就好像呢那个金中之刚金刚般若就是妙智慧，就是呢我们这个所
佛性所具有的具备的那个妙智慧。然后我们呢这个大乘金刚经论那个已经印好了我们呢这个稍微因为那个四句句啊在里面讲的呢非常的这个详细，那我们呢就稍微这个了解一下这个大乘金刚经论的这个内容这个旁呢这个画一下每一个人呢一本。每一个人呢拿一本。那我们呢从那个我们佛学老师啊，在民国30年这个青州仁德坛讲这个序文讲这个序那么佛说呢大乘金刚经这个佛就释迦牟尼佛说呢这个大乘金刚经细微辩律这个持机而说，就是呢修道的那个开头修道的那个起头呢来讲的。道呢本无名我们这个道没有名称，那么经非可言就是我们那个常住不变的不是用语言可以说的然但是呢我们世间人居以形象，就居住在就是有住相的那个这个习惯性，那么重以文字所以我们大部分都是会从文字来了解所以文字也是一个相我们要了解说戒相明理戒的所有，不管是文字不管是语言来让我了解真理非假无字道不可名，这个假就是戒啦非戒的文字这个道没办法这个了解所以那个假就是戒的意思，假文字戒的文字那么非假文字经无以解没有戒的文字经没有办法解开，就是我们那个不生不灭佛性没有办法很容易了解。那么总之佛呢说方便法，循循善诱佛在呢讲这个方便法门都是循循善诱指明绝路指开呢我们要走的一条道路导出引导我们众生呢已经呢众生都迷昧了然后引导能够出这迷昧的那个范围环境。那么能悟之者能够呢见性明心。那么金红三喜应运了一贯就是我们是应运正是时候。那么三教的心法受源同源，受流同源都是一样的根源正刚闲去就是提振这个我们重要的那个刚提纲那个闲气。因见你修道者动呢如经，所以四道经典先能解悟，那个先就是很少啦很少能够了解领悟所以发起重印这个此经之举那因为佛学这个民国这个63年求道的时候63年元旦，佛学民国63年元旦求道了。那么很高兴就是在后天庙有蛮长的时间17年然后说真的是这个很难遇到了，因为在后天庙的讲法要呢得道就是要经过7代的大法师，你在第8代来的时候才可以受记，才可以得到了我说这么幸运就可以得到。可是当佛学深入研究的时候
那听讲师听讲师讲，都没有深入啊这个经藏，就是或许在后天庙已经都蛮有那个程度出现了啊，所以啊就希望在深入研究，竟然就看不到这一本《大圣金刚经论》，没有。那或许就很奇怪，怎么我们这个标榜的就是圣的这个道啊，怎么会没有？所以或许在后天庙拿来，然后这个是我们在打字印的，那拿来一本它是比较小本，拿来就把它这个传开，让我们呢就整个都能够接近呐这个大圣金刚经论所以这个有这一本了以后啊，真的因为里面都有的很浅显很白话了，假如说很白话的地方我们就念过去就好了，因为知道就不用再解说。那有一些它有深入，有深入的地方我们就加以解说解释的很详细。那么复以清净经啊复之，就是后面呢还有清净经。那么义序为初学，借着经啊来领悟道印证三教，就是印证三教啊，总归理都归于就是一所以我们知得一就万事毕。那么佛与众生呢性言无异这个性都一样没有两样啦，我们跟佛都一样。那么人之为道而自掩之，我们人自己所作所为，然后离开道的本体，越走就离开越远那假如说我们能够从道的这个本体，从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出发，那所作所为又回归呢到道来了。那么悟则为佛我们呢不要这个远离自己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只要我们呢时时刻刻能够保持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已经就是佛，所以就是悟了悟则为佛。那么迷昧了就是众生。那么万法由心，所有的法都从我们的心生发。那心灭就法灭心灭法就灭了。应知大道重在心法所以我们这个修持这个大道它重就在心法，指真性顿悟最上圣。那么今时真道普度续阅此经呢，当知真传非虚也就是真传经如暗区之明灯明则此灯何用就是路灯路灯呢到白天路灯就没有用了经如深水之法，度则此法亦无用矣我们要经过呢很深的河流需要呢工具就是呢那个执法，我们渡过呢到彼岸了这个法也没用了。为行当呢暗去，我们走到呢街道都黑暗的时候灰灯不明，一定要有路灯呢我们走路才知道不会走到呢那个坎坑下去。森林广河非法莫渡我们要渡过呢河流，一定要有执法。那么喻此意比喻这个义理，则知佛所说之意知道这个比喻的道理就知道呢佛所说的这个义他呢这个意思要我们都领悟。法本无法非法亦非，所以这个我们佛老师讲的就已经法本无法没有法本来就没有法所以各位浅显，没有法的法就是无上妙法，是不是不一样？无法之法
就是无上妙法。我们假如说执着有华了，那华就不高了。已经全部都无华，那么无华的这个，无华的这个就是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是不是奥妙？很奥妙所以我们凡尘稍微有一点的那个成就就呢开始要收回来教人，知道呢了解说那个全部都是过程而已。你到最高程度就是呢无华，没有华，那个才是最高的程度。那最高的这个程度我们研究心理心法就已经很明白的把它呢都指示出来，都讲出来了。所以我们只要呢照我们所了解的来行使就已经到达彼岸了。所以华呢本无华那非华非华就是没有华，那没有华这个呢也不对华我们也要去掉所以各位同学，我们听呢就了解说华非华是不是两边？两边呢都去除掉，没有两边那个是无上的妙法，就是中道中道呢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就已经呢告诉我们了我们所要追求的就在我们自己本身那个内心深处那一个真心，常住真心，那个就对。那悟明真法，方成大道，能够领悟了解真法，就是我们常住真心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我们悟明了才可以成道成佛。那么深望阅此经则，洞明真谛我们佛老师呢希望我们看到这个大圣金刚经能够透彻了解里面真正的那个含义所在，那么广行功德度己度人，能够呢度化自己也能够呢度化众生，共成正觉无上的正等正觉，方不负佛说此经的苦心也。那么时值悉以季春就是呢这个3月，民国30年那么为应此经呢请予原罪示于见首彼名应经之所由，无忘呢众业之责常名般若妙心。所以我们佛老师告诉我们呢，就是要常常的使用我们自己本性的般若妙智慧般若妙心就是我们佛性本体那个智慧从佛性本体生发所以呢我们就时常可以用。那么勤此智慧利剑我们呢就是努力的持着那个智慧，我们呢妄想杂念来了，用智慧利剑把它斩断，所以烦恼都消失了烦恼来了用般若妙智慧把它去除掉烦恼都去了没有烦恼就是逍遥仙。那么了悟真法，因测假解我们要了悟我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没有形象，然后所有的形象都是假解假解我们要明测明了然后彻底知道，广种福田群行仙法就是我们要努力来说度化众生。则未来菩提佛果已入具长矣就能够呢成就菩提那个果就是已经成佛了。那么倘阅此经呢，乃若未看是佛无佛眼没有佛眼，那么没有看呢就不能够明心
见性啊明心而成正觉所以我们老师呢望而免之啊。那我们就讲这个第一章这个开始呢痴机论如是我闻，一时啊佛在灵鹫山中清净台上啊，已知菩萨声闻天龙八部围绕听佛说法。那么时有无量痴发心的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四众，那么各作是念：佛说大法，我亦不通。那个最上乘法呢没有办法了解。那么愿佛方便浅次开始，令我等辈悟佛之见，皆得道果，能够领悟佛的知见。我们呢万年都加一念都不生那个就是佛的知见佛知佛见，都能够得到道德那个果，就是成道了。都欲请问不得近前，想问呢没有办法到佛的那个跟前那尔时闻思舍利菩萨呢知之是众心之所念知道呢这个是众这样的想法，即作方便从座而起，前白佛言：师尊大慈愿设呢方便，开示出机直指众生见性成佛直接的指导众生呢能够见性能够成佛乃为末世吃尽佛门求道的众生得正知见得到正确的知见不遭学惑不会遭到这个迷惑邪恶迷惑不假多功就是不借着你很多的个工作就是这个呢只要了解了并不需要去做什么的皆得道果。那佛言呢善哉善哉就金刚心论第二章。闻思舍利有大方便请问如来开示三根上中下三根，即于末世出入门者，修行正路从汝所问当为汝说。闻思菩萨呢已经请佛讲了，那佛呢就呢称赞。那使大众默然而听。那么佛告闻思舍利菩萨：有陀罗尼，这个陀罗尼叫总持总一切心持无量意，总持陀罗尼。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总就是呢心就是意大相呢我们了解说所有的相都从心出来所以一大相的这个心门就是陀罗尼总我们能够从那个心的花园开始的时候你就能够呢这个总持你去呢拿来用总持。所以有你名金刚心，我们的心就像金刚就是呢陀罗尼就是总持，就是佛性本体那么能令众生一见一闻便得道果所以你看这么这个殊胜这么简单，只要你这个一见一闻就可以得到道果我们那个金刚为什么会说金刚心？因为金刚很锐利那你所有妄想杂念很多，用金刚可以把它斩断，一下子全部没了烦恼围绕着我们，金刚利剑一斩消失了，烦恼没有所以叫金刚心所以不会说这个离我们很远很亲切的，在生活之中就可以应用我们应用的金刚心，平常我们都没用都舍不得有些这个烦死的一些事情我们都会贪念。三男子语得名金刚心什么叫金刚心？那么此心人人本有，每一个人都有
每一个呢都是佛菩萨所以我们都有金刚心各个不无，是知众生呢自知自觉本等之心，所以就是很平常的我们能够自己知道自己觉悟本等就是本来平等这个本来平等的心何以故？一切善恶皆出自心。所以了解说呢，凡尘的所有善跟恶都是从我们的心出来你心想行善就呢这个做善心想行恶就做恶所以都从我们的心出来所以要了解到那个心就是很厉害怎么想我们就怎么做了，所以就想很重要之前佛学都一直在讲说小心你的思想它不久就变成你的行为小心你的行为，它不久就养成你的习惯小心你的习惯不久就形成你的品格小心你的品格它不久就造就你的命运。所以由思想到命运它有直接的关系我们要研究真理把真理融入思想以前佛学呢这个都时常要各位的这个前贤都能够把它背背了以后我们从这个背的里面一些文字里面我们就可以训练自己的心我们怎么想我们就怎么做所以先训练那个想的重要我们不会想坏的就不会做坏想善我们就会行善所以想很重要。那么自心修善令身安乐，我们自己的心能够修善的话心呢就身体就安乐了。那么自心造恶令身呢受苦我们的心做这个坏的话呢我们就了解到让我们的身体受苦所以我们假如说犯了国家的法令你看到监牢狱去是不是身体受苦了这就是心这个做坏然后身体就要去受苦。那么心是身主所以或者都以鼓励我们一定呢启发我们金刚心出来当家做呢身体的主人身呢是心用，我们的身体是要给心用的所以要好好用借假修真。那么所以则合佛由心成，道由心学德由心积，功由心修，福由心作祸由心为。那么心能做天堂心能够做地狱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很重要这个已经超出生灭心了就是我们的那个金刚心，也就是陀罗尼。心能做地狱心能做佛，心能做众生，是故心正就成佛心邪就成魔。那么心慈是天人，我们心很慈悲的话就是这个天道跟人道。那么心恶是罗刹罗刹就是鬼心恶的话就是鬼。那么心是一切罪福种子一切的罪一切福都从心呢这个种子种子种下来生花。若有人悟自心把得定，做得主，不造之恶常修之善，然后依佛行持依照我们的佛性本体来行持。那么立佛行业就是呢度众生各个呢都能够修到成佛。那么佛说世人不久就可以成佛。若有善男子善女人求佛道者不明自心名未成佛假如说还不了解自己真心佛性的话，那就还没有成佛啦
所以一定呢要了解我们不生不灭的真佛性啊，才叫成佛。若人明自心达自性，能够明心达性依佛来修行，决定成佛。正如读诵《金刚经》30万遍经经30万遍要读得非常久还不如说我们能够受持如法受持我们陀罗尼的《金刚经》整个都呈现在日常生活之中。那么功德无比何以故？一切之佛及知佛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皆从自心流出。所以一切佛及成佛的方法，都从我们自己的心流露出来。所以我们了解说不离我们很远，很亲切啦都跟我们在一起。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阿呢就是无耨多罗是上下的上三呢就是正，藐就是等三正菩提觉无上正等正觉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有时候呢说是我们佛性本体，有时候呢说是一个修持的法门最高的修持法门也叫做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所以我们要意会看这个经是讲本体的是讲法门的都要了解。那么皆从自心流出佛及法都是从我们的心流露出来。那么无穷无尽不坏不杂我们这个佛性本体它不会坏，然后也不掺杂。虽然我们在六道轮回是不染到成垢凡尘的所有一切都这个塞不进去佛性本体。所以佛性本体它永远光明清净所以不坏不杂，故名金刚心就是我们般若的妙智慧。那么悟此心则明悟佛心，领悟佛的心是故佛与众生心性一般佛跟我们众生心性都是一样，只因修与不修我们修就成佛，不修就成众生所以差别很大。那么从信与不信这个信开始，信了就会修不信就不修所以信很重要，要相信我们的佛性本体。所以有成佛者有众生也这个是第2章。那么第3章金刚经论，文殊菩萨文殊师利菩萨问佛云何名金刚经这个世尊曰金刚与比喻自性经则比喻自心。若人明自心见自性，是人自己身中有精6根门头常放光明所以这个我们古时候一些禅师禅宗的老师他都告诉我们说，我们有一个没有地位的真人常在我们6根门头放光动地为证悟者看那个禅师这样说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每一个都有，我们6根门头就是眼耳鼻舌身意放光动地都这个放射光明，然后这个能够撼动整个大地所以还没有证悟的赶快看，就是赶快回光返照来领悟所以我们了解就在自己本身我们自己本身有精6根门头都已经时时刻刻都是我们的佛性本体。那么造天造地祭祖和恒沙功德，那恒河的沙
就是呢，非常的多，比喻啊我们的功德，从佛系出来的功德啊，无量无边。那么出生呢，四国回向啊，十圣呢三贤，乃至如来32相，80种好，一切功德啊，皆从自己心地修成，不从外得。所以我们了解都是自己的心地的，没有从外面可以得到的。何以故？若是明心见性之人，常闻自己心佛，时时说法，时时度众生，时时现神通，时时做佛事，得处理者，名持金刚经，名得金刚不坏身也。我们每一个呢，都是金刚不坏身，然后身如金刚心如虚空，我们就是了解到，虚空呢不会变化，跟金刚一样。那么第4章呢，就讲四句句论，这个四句句，文殊师利菩萨问佛，《金刚经》中呢，佛常赞叹，受持四句句等，为人演说。所得到的福德，胜将七宝堆满，东西南北，是为上下虚空布施之福。又胜初入分、中入分、后入分。这个呢，初入分就是早上，中入分呢中午，后入分晚上，乃至百千万劫以来，恒河沙等生命布施之福。一沙一个身用身体来布施，所以我们了解凡尘最重就是生命我们用身来布施那个是把最珍贵的东西拿出来布施，可以说布施的极点了。那么为神允和是四句句。那么佛就回答：一切众生皆有佛性。本来不生，本来不灭，所以把我们佛性的本来就已经讲，不生灭，我们的佛性不生不灭，只因为迷悟而致生成。我们迷悟了，才有升上天界，存地狱，才有生存。所以我迷悟在凡尘就非常重要。那么何以故？众生呢，常迷不觉，我们呢，长时间的迷昧，然后没有清醒不觉，所以永堕落，才堕落呢，在六道轮回。那么知佛常觉不迷，把这个觉性能够守住了，常常都呢守住觉性，不会迷昧，不迷昧呢就不起后造业。不造业就不受苦，那么所以有成佛道，所以就成佛道。若有男女求佛道者，进道的工程前分4级，号呢叫四句句。一曰空身，曰空心，三曰空性，四曰空法。这个四句句就是我们修道进道的一个工程，就是要经过的这个阶段。那么开始就讲允和空身。那么身呢是父母所生，亦具备父母的习气。9孔就是我们脸有7孔，还有大小便2孔就9孔。常有种种不净。4大巧合，所有宏图这个4大借我们用中西败坏一定呢要在还给天地。那么有智的男女有智慧这个我们所有的凡尘的众生，知身呢是犯，知道身体都是犯。未死以前当时一般。所以这个蛮重要了。我们呢，凡心不死的话，道心就不生。所以已经呢，我们在生的时候，把它当成死了，就会
努力的修我们那个佛性本体，那么借此换身学佛修名叫悟身空一句句这个开始先领悟身空，那么接着第二复观自心，非生非灭心没有生没有灭，最胜最灵意境是有，意到境了，好像有心了境灭心又不见了那么令悟真心假如真心的话，它都不会变化的，常觉不灭不迷昧我们的真心时时刻刻都觉不会迷昧，不随着妄想流转，但依真性主行所以我们启发佛性来指挥我们身体这个行住坐卧这样呢就已经呢叫做悟心空二句句。那么第三复观自性，寂然不动，感而遂通。我们的佛性本体它呢是寂然泥然都不动摇的感呢而遂通只要呢有感受到这个事相就能够通，变化呢无穷，威灵莫测我们没有办法用我们的头脑来预测，明明了了分明都了结，自机自觉自知灵灵寂寂无为常为这个我们呢了解说我们的性是无为，可是常为明悟性空三句句耶。那么第四复观如来所说经法皆是方便的引导法门如水呢洗尘是病与药，令正呢心空华了病退要除，名悟法空。所以这个法是要让我们呢到达那个佛的那个境界，他已经到达了那个法就可以去除掉了，不要了所以这个四句句此四句欲乃是呢超凡入圣已经超出凡人进入圣门，进道的门路三世如来，过去世现在是未来世三世的如来从此成佛，十方菩萨呢依此进功所以则何悟得此句义一意修行辩证一流就是不进入那个我们的六尘一流虚头还国。那么悟二句义一意修行辩证一来尸头含国，就是一来还成一到天上就是一来。那么悟三句义一意修行辩证不来阿那含已经不来三界受生。然后悟四句义一意修行辩证无争就是阿罗汉无争，已经呢不会跟人家争这个阿罗佛。那么此四句句大开知佛道门，受持读诵为人演说，能令闻者悟佛之见领悟佛的知见就是我们的那个已经都万年放下念不生那个已经呈现佛知佛见，成佛无疑是故得福德是故得福圣贤七宝生命布施，七宝布施生命布施呢还不如呢能够度化众生修道成佛。那么所得福德百千亿分呢不及其一所以说四句句就是有这么的大的功效。那因为金刚经本身里面没有这个记载这个四句句的那个文字
所以才有这一本大圣金刚经。那么第5章10种功德佛告文殊师利，前佛后佛一体不管是前成的佛后来成的佛，它呢全部都是一体。那么皆在呢个人自己明心见性修而成之。我们能够呢这个明心见性，所以修道明心见性很重要我们也不要以为说明心见性就成佛了，是明心见性才起修了，才开始修道因为修道就是要修心修性，那心性不明我们就无可修了，所以一定呢要明心见性能够修可以成。然则佛性人人本有不投佛修终成佛。就是那个师教老师的教导很重要没有老师教的话就成不了佛何以故为无佛功没有佛的那个功德。有求佛者一用斋戒为佛的基子，就是打地基盖大楼，地基要盖得很稳。那么二陀明师只是功成，三世心性了了分明，是用作福自出发根苗。所以我们有形有相的去努力这个行善那个呢都叫作福，以众生结缘，根了自己的业障又可以帮助刚求道者的那个根苗。那么五用结也增至善本就是能够有这个喜欢听这个道的就可以跟他讲结缘结善缘增自己善本。那么六明因果因果是定律绝对的我们要了解因果不忘呢只为就是我们不能产生那个不实在的那个名号去呢这个主张。那么七破邪魔言理外道八用通理不着有为就是不着呢有形有相的有所作为。那么九用呢精进这个凡尘事都要精进才能够成就，何况呢是我们修道更需要呢这个精进。那么学佛行德学习佛的所有的那行持功德。那么实用通达法呢精明，若人记此10种功德，那么4成阿耨多罗3藐三菩提就可以很快的成道。那么参求明师，复次文殊师利，五昧度惑末法年中就是讲我们现在那么都有呢那个钝根类似的众生，就是根器比较呢没有那么上等根比较累那个钝根类智不高，心迷意醉这个自暗前昏文字都很少了，可是包含的意思都蛮多。那么虽有斋戒并无智慧所以我们了解那个斋戒这个心态是最重要当然我们呢这个不跟呢那个下等众生结恶缘也不区分可是有很多呢就是没有从心地修持，虽然吃得很可以，可是都人就是导人心地不好这样就是没有那个斋戒的实际的那个情形。那么语心高傲就是自己的这个心不是很聪明很愚笨的，
可是呢又很骄傲。当然呢，我们有时候内心都会有以身呢以心高傲，邪见自珍。所以之前呢，我们常会听到这个初到心到初闻收异端，老到呢久而好自专，到了久而以后就自专，不肯下心参求名师真正的觉法，一向呢执着认妄为真，或有执着经师文字，或有执着呢诵持名数，那个就是说已经读诵了《金刚经》30万遍，那个就是呢名数，或有邪得一言一句变为究竟，未得还没有得到呢，说已经得到了，未证还没有证悟，说已经证悟了，修少善根呢，生大果望，善根修一点点，希望有大的果报呢呈现。世人疑迷，就是一痴迷昧，不会佛意不会不领悟佛的意思，自狂自满，自己狂傲自己这个把自己掩盖，虽是善因难逃恶果，何以故？种子不真，所以不解菩提正果，一失人生呢，万劫不复。大概我们这个后面呢，这个一失人生呢，万劫不复是收的最多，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身体是很难得的，赶快呢借假修真，要把真的呢都全部呢这个修正。那么第7章四身，文殊师利呢问佛，云何速身，造何等业？受行秉命，种种不同。那世尊就回答：一切众生无始觉来，种种颠倒，念念不善，生迷自性久念成眼，从贪嗔痴行杀盗淫，造之罪业，无量无边。那么轮回相遇受刑非一，在6道轮回里面我们受的刑都不是一定的。那么略说呢四身，简略的来讲，四身，颠倒业本，一则呢软身，世人先世贪心积魔，这个呢就心机很深，计较为火，故堕入软身，鱼鸟之类。贪高为鸟，见人高飞，然后抹身为鱼弘人这个浅沉，二则胎生，世人先世贪念淫欲，故堕入胎生，人以畜类畜生之类，这本分贪淫，为人势利。当人呢就站起来，那么恒心贪欲作欲恒行，这个落入自身之道就变成恒行。所以我们看不管是什么样的那个下等动物它一定呢就是横的这个背朝天那个头尾这个就是平直这个呢我们就是了解现象都能看。那么三则呢失身，世人先世贪食酒肉打闹呢作恶，故堕呢失身滥菊侧虫蒙昧蒙之类四则化身，世人先世呢心多变异，念念改常，面视背灰跟你的当面讲，可是背后呢就已经呢都不对了故作互换故堕呢这个化身脱壳飞行蛾虫之类。那么佛告文殊师利，6道四身为人最贵
为人最灵，佛从人中呢修成。所以我告诉我们人道就可以修成佛。那么业从人中这个造就所有罪业也是在人道之中呢造就那个下等动物。那么人能修福，皆生天上；人能造恶必堕地狱。有德有神有道成圣人五种路头福罪不有尽定。临命终时随业受报。人道不修一道不及一失人生呢，万劫不复所以我们要了解，有身体虽然是受苦可是要知道借着身体可以修真，可以成佛我们假如说呢这个又一直厌这个人道的话，那看看那个下等动物就更可怜了。那无眼论文殊呢菩萨问佛，以何知见名为无眼？这个释迦牟尼佛回答：肉眼者光见暗这个光见暗不见见光就不见暗。那么见眼不见后。那么天眼者前后内外三眼十臂真见无碍天眼就可以前后都可以看到，甚至于可以看到呢那个穿过十臂三眼。那么慧眼者能见文字义理的前生，前生后生后世善恶因果如掌明也，好像呢拿在我们手掌之中呢，看得很明了。那么华严者能见呢三世佛法则种种方便量根之道。假如说能够看到呢这个三世佛法就可以想吃这个方法来让人呢这个修就可以知道众生的根需要什么法就是量根师道不失其时就是刚好那个时候。那么佛言者言明普照，无始劫前无终劫后一切因果如对目睹所以这个佛言最厉害无始劫前就是不管在怎么走怎么多以前就是几亿几万亿年之前或是呢几万亿年之后，所有的因果都好像呢自己眼睛看到一样所以那个已经到佛的时候真的无所不知所以佛就可以讲说，我是一切智者有智慧的人所以要讲那一句话都要对所有的以往以及以后全部呢都了分明才可以讲。那么豪华不失是也这个豪华豪跟华都是很细很微的东西看得很明显。那么此无言者，乃从一切呢施善功德胡感而生，为佛能全到佛就可以无眼全部具备。那么疑人不及言虚昏无照空一心所以我们了解说虽然都还没有无眼没关系，只要我们呢那个心都能够呢这个接受我们这个珍惜的一照见性修行就人人有分就可以这个成道成佛。那么清净的佛身文殊菩萨来问佛，因何是清净的佛身释迦牟尼回答自性清净我们了解我们本来的那个佛性就清净。是众生本性但见肉身不见法身，所以我们全部都有法身都具备只是呢我们都平常
没有智意，没有研究没有这个启发所以我们都把这个佛性极限在我身内不知道整个法身呢充塞整个宇宙虚空全部都是如来真。那么知佛悟后常见法身我们也都是佛，领悟了以后时时刻刻都可以看到自己的法身本来清净不生不灭，无坏无尘。那么在凡夫地名称呢叫做心性。那么在圣贤地名称叫做圣性。那么在乾坤地名字叫天性。那么在菩萨地呢名称叫做佛性。所以在知佛上名曰清净法身。那么若不修行，终不能悟本来面目也不能了解到我们自己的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若人求悟不求施证，论妄为真，就日久必成邪魔外道成妖作怪，祸乱的众生生遭亡难这个生遭亡难呢，就是国家的法律啦被抓到监牢去关那个就叫生遭亡难。那么死堕恶道一死了以后就进入三恶道。一失人生万劫难复因为我们在凡尘的时候我们还没有经过之前可以说吃了很多那个下等众生的身体所以折人家一命要还一命已经无量无边的那个时间要来还债所以万劫难复一失掉人生以后万劫难复很困难我们都以为当人就已经不是很高兴的事了还要再入三恶道更苦了所以就要一世修呢一世成。那么无以涅盘，文殊菩萨问佛：云何事无以涅盘？佛回答：寂然不动心是也。那个寂然，湛然常寂那个寂然不动，湛然常寂比较圆头啦。寂然不动呢，是我们平常那个性的状态。寂然不动心呢是也。三世之佛共一路头三世之佛，过去世、现在世、未来世都一样的同到不动心中，已经到达呢不动心了那个整个已经恢复到我们的本来其受无乐之乐没有对待的快乐了，那个是永远的乐我们凡尘的乐有苦在后面等着所以其受无乐之乐，更无有乐，过以车更没有乐这个超过这个乐，故名呢无以涅盘，已经呢没有剩余了涅盘呢不生不灭，涅呢不生盘不灭没有剩余的不生不灭。那么正果文殊菩萨问佛：以何功夫呢修正能超凡夫入圣道我？那么佛就回答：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信向佛道便是恩爱。这个导致比较呢这个不容易做了死掉恩爱截断呢尘缘就是斩断我们跟凡尘结的缘都呢不再延续的，不攀缘了。那么坚持斋戒这个心跟身呢都要斋戒。那么精修呢这个十善这个十善呢就是我们的那个意身口意三个加起来刚好10个啦身呢不杀不盗不淫然后口呢不恶口不良舌不绮语不妄言意不贪嗔痴就已经是十善
精修十善，然后清净三业，就是身口意三业，远离六尘，色声香味法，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这个都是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呢都可以做的，就是呢要注意这个不让我的心呢就是放肆。那么力头明师学问呢正法，就是呢我们要学这个正法。那么依师开示不杂用心流转，只依佛法修行，由此功者呢得须陀洹果。复有善人习佛威仪，清净觉力，一心呢作戒，摄心呢不散，所以不是一生作戒是一心作戒，心要静这个身呢当然就会跟。那么摄心摄受我们的心不让这个心散，摄心不散。身口意业皆须调伏，调伏我们的身口意都要调伏。那么以世间心动少静多，就是不贪恋凡尘，凡尘的事变化无常。那么由此功者得须陀洹果。这个复有众生三业不蒙，就是身口意三业呢已经呢不生花了，六尘不生这个色声香味触法六尘都不生，敬酒功深心性恒一，于世间心寂然不动，得心自在。由此功者得阿那含国三国阿那含。那么复有众生以这个自在心习成定力定性现前，悟明自性本自空寂，心跟境两忘，诚心不动。由此功者得阿那含果。此四果人功超六欲就是超过六欲天凡夫天上得入这个圣贤灭常，同佛出世呢，自佛宣化，净佛国土自度度人，报佛恩德直至菩提永无颠倒，故名呢四国的得道圣人。复次闻思师利，是四果人有真信心，依师教诲不恶用心威德精严威仪祭祖，于是财色恩爱名利一断永断一了永了，从始至终所到无一，虽则不能大通大达，心性坚固清净解脱，于佛无异故得超凡入圣位。那么第12章有无四相。闻思师利菩萨问佛：何等之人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释迦牟尼佛回答：凡夫之人认自四大色身是我，就是我们凡人认为身体就是我，贪生怕死名有我相，心存真爱，意不精平名有人相，念念常随世心流转，不求解脱名有众生相，心事不忘，业重常蒙，不悟无生真空实性，常随心意心境意识流动，名有寿者相这个四相。那么菩萨之人知身是幻
知道身体呀，无常变化都是假的，要归还给天地，物是无常，领悟啊这个凡尘，一切都无常，不惜生命，何况呢，资财，生命啊都不爱惜了，为了度化众生呢，都可以呀布施生命，那何况身外的东西呀，资财。但学大圣佛教法，名呢无我相，那等观平等的来关照众生，是无次子，不择冤亲呐，不选择冤跟亲，平等嫉妒，冤也要度，亲也要度，名无人相，于世间心，一了永了。更不相续，名无众生相。那名悟自己无生实性，不随心境一直流动，但一方面愿力行持，名呢无受者相。那么有此四相，即名凡夫；无此四相是名菩萨。那么第13章五根五佛，文殊菩萨呢问佛：因何事呢？五根五佛同种善根。那佛回答：若是清净斋戒、明心见性之人，投思口诀，得正见者，言是佛见，耳是佛闻，鼻是佛嗅。口是佛说，心是佛知，五根常显，五佛神通，同种善根，成佛种子若能把得定，做得主，依佛修行。所以我们看到说，若能把得定，做得主依佛就是依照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样呢。就是这个已经呢在佛的领域了，所以把得定做得主我们要呢记得要把得定做得主，那佛说世人立地成佛，就已经呢可以做了。那么第14章六波罗蜜，文殊菩萨呢问佛。云何修正呢？得六波罗蜜。那么佛言：若有众生呢，能舍酒肉不食，能舍财物不贪，能舍恩爱不念，能舍之恶不作，能舍人我不争，明得第一不失波罗蜜。所以这个我们了解，这个对我们都在日常生活就很有这个实际的作用。这个呢有一些我们都已经做到了，可是有一些呢还要努力。那么复有众生能持佛戒，能习佛语，佛的威仪，能降伏六贼，就是我们六根，能断邪灰，这个不正确的马上就判断，明得第二持戒波罗蜜。那么复有众生能受呢人亏，就是受亏这个没关系，吃亏没关系啦。这个我们一般呢这个吃亏都很在意不是没关系很有关系能忍人骂，这个忍受人家骂，那也要很大的定力人一骂呢都要回骂的能够忍受别人骂这个回来正对不合理的来了，我们用正确的去对待，然后逆来了还有慎受都无怨愤这个真的是实际的要做。那么返家呢度脱他对我不好，反而度他要成道成佛。明得呢这个第三忍辱波罗蜜
这个呢就是非常不好做的。可是呢，我们能够呢进入其中啊，一样会得到那个内心的充足啊，内心的那个快乐。那么复有众生能学如来12部经，受持读诵。这个各位前人12部经知道吗？是把佛说的那个内容啊分成12个种类，就是分成因缘比喻、方广、受记、本事、本身、常文、重诵常文，然后无问自收，然后未曾有，然后孤起跟论义12部啦。就是佛所说的内容它分成12个种类有的里面呢全部都讲比喻的有的里面它是讲很多的真理的。不是以前我们有讲过吗？忘了都忘了啦因为这个12部经刚开始或许看的时候以为说这个《金刚经》1部，《楞严经》1部，这样总共12部。结果后来一看不是嘞，是把佛所讲的分成个12个种类啦。像那个受记就是我们的求道点道那个受记，那个方广呢，我们就是了解是大方呢，然后呢，这个广。就是大乘佛法的通称方广，所以他把那个种类佛所说的分成10个种类，这样研究比较容易进入状况所以这个12部经这个一般假如说没有接近这个研究的话，都不知道12部经是在讲什么了然后我们有看了以后就是要了解它就12个种类就是从内容来分那有12部里面有9部是小乘佛法有3部它是施于大乘佛法那个无问自收、方广跟受记这个施于大乘的。那么受持读诵，所以或者就讲说我们在佛经里面看到受持非常多，就是接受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持拿出来用受持，然后读诵就要度化别人利益众生那受持呢，我们大部分呢都是自利然后读诵利人，自利又能够利人书写讲说所以那个讲说就是要把那个经的意思把它解说。未通呢悟通，假如说还不了解一定呢要他能够了解通了悟了领悟了那么未证悟证还没有证悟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的时候，一定呢要说出方法，让人知道怎么样去找到证悟自己的佛性本体所以务必要证。明德第4精进波罗蜜。那么复有众生能断知杀，能止妄念能持分散所以我们呢就了解到不要有杀心，然后念头我们能够呢有智慧指导它呢这个生花然后分散呢，我们就是要能够专一集中精神能习能够学习禅定所以我们在这个日常生活之中从我们的佛性本体这个发挥的定力我们要学习定力如山，魔老不乱
定力呀已经够的时候这个魔来扰乱我们就不会受影响。所以我们修道呢，就一定要能够呢启发佛性，因为佛性本体启发以后，我们学的定就从佛性发挥不是从外力来定，是从佛性的本体产生的定这样定就能够越深入越深入的时候各位浅显，我们修道都会遇到魔考啦魔的考验啦所以遇到魔的考验就要看这个修持的功夫了假如说你已经是从佛性本体产生的定力那个魔是没办法的啦要了解到那个魔是邪，我们那个是正，邪不胜正所以你只要那个佛性出来，般若妙智慧，然后定力我们呢那佛性出来的定力叫首楞严定，那个是最大的定是属于金刚三昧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有那个定的时候你就不怕魔了啦所以我们有时候就降伏在魔的那一种困扰下有定的时候我们具备所以或许呢就把那个首楞严定是佛性有的，金刚三昧佛性有的，三昧就是正定啦我们本来就是金刚本性然后是佛三昧。狮子佛，狮子万兽之王，他一佛教以后万兽都降服了所以你那个狮子佛就从正道出来狮子佛三昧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都有那个首楞严定然后金刚三昧然后狮子佛三昧都具备，然后又佛性都启发，全部都是正道。所以我们要正见调止正信正信调止，正见调止，调止我们自己的行持都是属于正道的正确的见解，正确的相信我们能够调伏我们自己的心都是直的所以直心就是道场我们能够把那个自己整个那个真的完全都呈现。那呈现的时候你在遇到有一些那个磨难，那个都很容易你就可以克服了。那假如说我们都被凡尘引诱，心都不定那磨难很多了，修起道来就坎坷不能够称心如意所以从正道出发，一切呢都是正从佛性的本体那个般若是佛性所生发的妙智慧，跟佛性是一样我们佛性呢都会称这个真理就是佛性本体，然后真智智慧的智就是般若理跟智一如合起来全部都是佛性本体所以我们只要时时刻刻都进入自己的那个正信正确相信自己就是这个佛。所以要了解到这个不是妄想，而是我们的信心你信心够了谁成佛就是你真心常住真心在成佛。然后我们在日常生活都已经呈现了我们能够万念都放下，万念就是万心所有的心都已经去掉了，没有妄了妄已经没有就寂，真就显真显的时候就是我们的首楞严定金刚三昧这个狮子佛三昧。所以都已经跟我们在一起了，不是说
很遥远，又不是外在，都是我们内在自己本身具备。所以我们一定呢就在日常生活之中呢，全部都让它呈现。到时候你要应用，都有绰绰有余呀。那假如说我们日常都投入完成事，真正遇到事的时候就没办法应对了，就会被魔降服了，我们就会很挫折坎坷啊，所以我们呢了解到说到定力如山魔扰不乱，这个魔来扰乱都不会乱，这个不是讲得完的那个时候真正的那个魔来扰乱的时候各位就可以看那个经里面记载，释迦牟尼佛都修到那个魔来扰乱他都一样不会受影响，而且又可以降服那个魔，就要了解说那个定力是真的够。那我们也一样我们也是佛一样可以有定力可是要在日常就培养在生活之中我们就培养了只要时时刻刻我们心所花都没有负面的念头那都是正念。正念的时候我们又都跟佛性在一起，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已经培养了自然而然，不是说身体坐着禅坐那样定了，是我们行事作恶都在定中都在定里面，不用刻意再用身体来打坐要身体打坐呢是初阶了，开始的时候了，开始不容易的时候你可以借着那个形象约是自己的那个心也可以假如说可以双盘得起来就盘那不行的话坐的最舒服的姿势来做做这个定他可以了解到那个双盘假如说你盘得起来还没有习惯的时候会很酸痛，他那个酸痛已经让你没有心思去想别的事，就一定全部都回到身体回来所以借着那假如说你已经通过了那个侧气循环，侧气循环就是不用动脉，它禅坐了以后它已经从小的那个微血管在流通了，你坐这么久都不会酸麻，不会。可是那个要经过一个阶段你经过到那个酸麻已经到无可奈何的阶段才通过，通过了以后你再坐这么久都不会酸麻那个已经我们可以看到那个修持很久的高僧大德他们都已经呢侧气循环就是不是从脚的动脉在循环所以可以坐这么久都没关系。可是一般假如说不是正规的话就比较困难那假如说可以盘得起来可以慢慢增加，说盘得起来1-2分钟看看可以3、4、5分然后10分然后半个小时，然后增加1个小时可以慢慢增加你假如说一做的时候最重要就是学着说万念放下，不是说什么念头都不要。我们要了解说万念都放下，一念不生。我们那个无念之念那个正念，那个佛知佛见在里面。佛知佛见就在我们都没有起心动念的时候它呈现那个佛知佛见，佛已经到佛的状态所以我们在假如说要用盘坐的话我们可以训练自己就是在
盘腿那个很酸麻之下，万年放下，连那个痛酸也放下，这样你会真的是有功夫呈现了，开始盘得起来，能够盘得起来算成功了。然后再半分钟，再1分钟。各位要了解那个你当盘起来的时候那个酸痛，那个要很强力的忍耐才可以这个通得过。然后你看那个时间的走平常都觉得时间很快，那一盘腿以后怎么走得这么慢呢？这下久要还没1分。所以要了解到那个过程假如说你已经有这个习惯了你就可以继续做。那或许因为都不鼓励人家去打坐了，因为我们呢一般对打坐都有期待就是想要有神通然后想要一些这个奇奇怪怪的遭遇所以或许说我们呢这个研究心理心法重点明心见性心性要透彻了解你要呢能够掌握自己的心性，这个才是重要这个是附带说的啦，因为有这个定力如山魔老不乱呢才想到说或者以前在打坐的时候经过的事情。那么名得呢第五禅定波罗蜜这个是第五禅定。忽有众生能破无明，能空呢知相能通理华，能觉是非言言抵挡是的确的恰当字字无差都呢每一个字都不会差错。明得第六般若波罗蜜。所以这个般若波罗蜜最不容易啦我们要知道说这个般若这个般若释迦牟尼佛在凡尘讲最久一共有22年之久都是讲般若。那我们这一本金刚经就是大般若里面的第570区它有600卷，它这个金刚经呢第570卷小般若140卷我们要知道说能够这个启发般若了以后你就知道怎么来应对凡人事都有智慧的若人能具6波罗蜜者，名出生死，已经呢离开生死，名到彼岸已经到清净彼岸这个波罗蜜呢就是彼岸已经呢都非常清净，名超三界欲界色界无色界都已经呢超越了名登呢十地这个十地就是菩萨菩萨呢有10地，那么成佛这数也就可以成佛。那么第15章呢，大善知识文殊菩萨呢问佛，云何行持名善知识？那么佛就回答：善知识者心性呢柔和，戒行专精专，心无贪惰嫉妒了心无贪妒，物无爱念心行平等，亦无憎爱，有大方便，自度又可以度人，量根呢师道这个能量众生的根器看要什么修持法门让他修，叫量根师道。那么即总持就是陀罗尼我们那个大总持好心与人不求果报，行门清净无知过失说法论义皆合经义，
具足处行明善之事。那么富有智慧啊，出众，福德超群，无所不善，无华不施，为人天的眼目，人道跟天道的眼目，做佛法的栋梁，掌祖师权衡，做佛门领袖，开正道门，在邪魔路，少龙佛种，续慧莲芳，以心印心，流传不绝，大机大用，大愿大利呀，此名真正的大善之事。所以要当呢这个善知识啊，是很不容易啊，就是已经呢，到达佛的那一种境地。那么第16章，得生天堂。文殊师利问佛，修何福业啊？得生天堂。那么佛说，若有众生，信佛因果，受呢，这个三皈依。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受三皈依啊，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三皈依。三皈依都在我们身上。皈依佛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么皈依法就是我们的般若妙智慧。那么皈依僧就是我们的所作所为，那个是僧。所以佛法僧都在我们身上我们要归，就是归我们自己的佛性本体，然后归我们的般若妙智慧，然后归我们的所有行持出来的一切法，所以叫三皈依。不是呢我们到那个寺庙去皈依的啦，那个也算，可是这个比较是始于心法上乘的。那么持五戒，这个杀盗淫妄酒五戒，然后修十善，心口意那个10个，事恶亲就是父母亲，截断学语，常行正道，斋生供佛，修塔造烟，转众大圣，就是从这个小圣呢，转这个大圣，庄严佛像，善护善呢，遮恶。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护善遮恶我们现在导师都颠倒，善呢都不加以宣扬，那个恶到处去训说了。所以跟呢佛所讲的背道而驰。因为我们要允恶扬善，恶呢为什么要把它隐藏？就是让它改过了。你假如说宣扬了以后它会越造越恶，那你让它就自己去反省改过，那个功效比较大。所以这个佛都要我们隐恶扬善，把那个善加宣扬，把恶就加以掩藏，这样改过就容易了。因为我们人都有这个习惯性，反正知道了，大家都知道，再怎么坏都没关系，就变这样了，越来越恶。那假如说你恶全部都不讲，那他会反省，为什么我做的那么不好，他都一句话不说，就会反省。反省了以后他自己会改过，这样呢，隐恶扬善，这真的达到他的那个目的了。所以佛呢就讲护善，然后遮恶，做大福田。因为我们了解这个我们看到呢这个修道人假如说我们都一直想去帮助这个修道人，因为修道人他就像呢一户田，
然后啊，你在那个田的里面啊去种植啊，它就会生花，所以啊，让大家都有感觉就是要行善的那个心，所以啊，修持啊，修道的人修华，你就是要让人觉得你呀就是很可效法，就是要学你的所有行为。那他呢有那个心的时候啊，就已经呢已经种下善的种子，就变成有那个成熟的时候，所以啊做大福田，世人舍寿必生上界，就是啊把那个寿命啊，就可以啊这个布施给人，一定呢可以啊到上界。那么33天呢，受天福，33天就是忉利天呐，就是我们欲界6亿天的第二个，教你33天，最屌就是4天王天，那个是在西密山的半腰，忉利天呢在西密山的山顶，然后东西南北各8天，中间呢一个第4天，皇帝的帝啊解释是。是33，48、32，它中间那一天就33，30天就是忉利天，第二个欲界第二个天，再上去夜摩天，再上去多衰天，再上去呢，这个它这个什么热变化天，然后第6个他化自在天。或者以前呢都会时常说我们凡尘50年4天王天的1天1夜啦，他用倍数的，在忉利天呢，我们凡尘就要100年，忉利天1天1夜，再上去夜摩天，我们凡尘要200年，夜摩天1天1夜，再上去这个我们老子是掌管的多天。我们凡尘400年，多衰天1天1夜，再上去呢，热变化天就800年，我们凡尘800年，热变化天1天1夜，再上去他化自在天，1600年了，我们凡尘1600年才1天1夜啦，所以假如说你在凡尘所行的那个善，已经够你到。那个他化自在天的第6，那你说我先看一看环境再回来告诉亲朋好友。当你先去1天你1天就好了。我们完成已经1600年，你再回来告诉你那一些亲朋好友，你找不啊啦，找不到人了，说没有一个我认识的，都过了那么久，哪有办法活得那么久啊？我们不要说打那个这个他化自在天，就是我们忉利天，凡尘都已经100年，他1天1夜，我们去忉利天1天1夜回来的话，还找得到亲朋好友吗？找不到了，已经100年过去了，大家都不见了，所以我们了解我们的生理真的是很短暂，可是我们的慧命它是无量无边，都在，全部呢亿万年后它全部都在，没有消失的啦，所以一定要把它修正出来，才能够回归到都不用一直在六道轮回里面受苦，我们受苦容易迷失对不对？那我们一回到这个我们的本位湛然常寂本寂那地方。就是我们没有下来凡尘的地方一下来了以后，我们又回去大盘，回归到原位了，这是我们借着上天大开普度才有这个机会啦。假如没有上天大开普度，我们要受记要修7代的大法师，然后第8代来受记，那我们都没份了啦，所以现在有这么好的机会，借着大开普已经受记了，
然后我们借着这个机会啊，回到本位。所以老师说后学是在泄露天机呀，这个本来不该讲可是啊不讲你不知道是啊，你要知道说这机会才有，你一过了以后啊，再过去啊人就没了，然后天地混沌了，然后再经过下个元轮开天辟地，我们人又降生了，降生以后我们又迷迷糊糊了，会修道吗？大概不知道了，还要再经过6万年，6万年的苦难，然后啊又到达这个时候五位交替啊，又大开普，然后我们又在这边研究心理心法，所以啊，慧学就邀请各位跟后学一起来。对呀，度化众生啊，很快乐的常乐我净了解到这里以后，你进入常乐我净常住我们佛性啊就是永远都在常住，乐是超出对待的乐永远快乐，我就是生不灭佛性本体的我，然后净清净常乐我净啊，我们努力啊就可以进入了。你到达常乐我净啊，你哪会怕说你到什么地方去受苦啊？不会了，哪个地方你都很快乐，因为啊你已经得到真正的法正法，所以不会怕了，这个腰背都有点怕，唔汤，还剩5分钟给各位提。5分钟而已要把握时间。像上次问的也很好啊，说无生法忍要怎么修，那个也是啊，对大家很有帮助啊。有没有要问的啊？过去1分了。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先人，大家好。佛学正道天师的老先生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先人给佛学去学。这个很快1年呢要过去了我们讲这个大圣的《金刚经论》我们家第几分了？这个得生天堂，这个我们金塔的今年最后1堂课就得生天堂。一口就得生天堂所以啊这个了解到我们假如说能够很这个认真努力的进入我们不生不灭这个佛性当中我们时时刻刻可以说都是在天堂所以都是要自我变得自我努力都是可以到达的不是呢很困难我们研究这么长的时间也了解到这个完成最真的东西就我们的佛性本体是最真，那剩下一切都是虚幻变化，很快就过去了所以我们也不用这个太投入太多的精神在凡人一定呢要注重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要使它恢复光明清净。虽然呢我们讲起来说恢复光明清净很简单，可是真的做起来因为我们落入六道轮回太久，那太久的时间我们迷失，然后造了很多的这一些业障，然后障碍我们
就是走入真世界。那我们要自己清除这一些障碍，这个深深的来了解自己的脾气毛病，然后把它呢整个都改过来去掉。因为脾气毛病佛性没有，佛性没有脾气毛病，所以一定我们要这个在这个1年的结束好看看有多少脾气毛病，然后贪嗔痴慢疑，我们有多少的这一些呢污垢在，都呢把它清除。那么回来呢讲这个得天堂。文殊师利呢问释迦牟尼佛，说修何福业得生天堂？要修什么样的福业才可以这个生呢在天堂？那释迦牟尼佛回答说，若有众生呢信佛因果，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相信因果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我们六道人和都是不知道因果，种了很多的业因，然后才接受果报受苦。那我们假如说了解因果，相信因果，那我们呢在因种的时候就已经这个非常慎重，不种呢那个恶因。那只要呢我们恶因都不种，就不会有果呈现。那我们呢在凡人的生活就尽量能够呢帮助大家。那帮助的个方向角度就不会有恶的因果。所以我们呢这个相信相信以后也是拯救自己有一些这个心里面这个不安的时候去做的事情那个都合真理。所以多多少少我们都会有这个业障呈现。相信过了以后我们呢越深的相信越不容易造因所以就可以解脱。那么说这个三皈依各位先贤，这个三皈依归佛归法归僧，都是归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是向外是向内。我们归佛了就是我们玄关妙窍归法了就是呢五字真经归僧呢就是我们的合头所以佛身呢全部呢都在身上我们一定要皈依重点就是相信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我们呢对自己的佛性相信度都不够所以还很欠缺这边呢就鼓励我们受三皈依。那么持五戒这个杀盗淫妄酒我们那个很容易对，很容易呢就可以去做而且就时时刻刻警惕自己能够这个持五戒。然后持善，就是我们那个身口意身杀盗淫，口恶口妄言请舌意贪嗔痴，我们加一个不就善了啦就10个善所以修十善。然后是恶亲，就是父母亲然后截断血语那个食语不正常男女关系我们都把它截断。那么常行正道所以这个包含就很宽广，我们要行正道这个斋生供佛就能够呢这个持斋能够呢供佛，修塔造天转送呢大圣。那么庄严佛像就是呢我们能够这个在外表也注重这个因比较引进出阶的，所以收的都不深可是我们可以深入中了解那个庄严佛像了以后就是引诱众生修道。佛像很庄严众生追求了以后就自己要从心地改这样的表现现呢就会好看。那么护善呢遮恶，这个倒是蛮重要的，我们大概很欠缺这个呢我们要维护一定呢要加以宣扬。然后恶要遮，我们要允恶有的时候这个隐恶会越来越恶，可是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恶在我们来讲
大概都是一念之间。那假如说我们有一点那个心力不好的那个念头有了假如说被人这个宣扬，那我们可能就不会去改过，不会反省。那假如说听到的人都不说，那讲的人他会反省，他会改过，所以那个引恶有这个功效，而且呢凡尘要了解说事不出门，坏事呢传千里，就是因为都在宣扬这个恶啦，这样整个社会以为都其实好的有99%，坏的只有一个1%，那1%大家都知道，99%没有人认识，所以都以为大家都做坏，那心里面行善的意愿就低了。要了解说整个假如说宣扬那个善，我们都会效仿。像我们这个台湾那个台东卖菜的那个陈世举你看他一宣扬了以后都人效法，都小额捐款捐给慈善机构，你看那个多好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有不要讲要引恶所以这边遮把那个恶遮住不要让它扩散，一扩的话我们都受到感染现在这个我们了解说免疫力各位免疫力都不是很强，很容易受感染所以我们要培养很坚强的免疫力。那么做呢大福田这个也是蛮重要的因为假如说我们这个标榜修道的这个行持都非常的正，那看的人他就会效法，这个叫做种他已经种善因了，他效法的时候就是种善因所以我们呢只要你都行出来，都让大家能够称赞，那这样的话整个风气社会风气就会改变所以做大福田。那么世人所受毕生上界这个人他寿命到的时候一定可以天堂。所以这边释迦牟尼佛讲的天堂还是始以在这个欲界6亿天因为底下那个33天就是忉利天，那忉利天呢在欲界的第2天欲界的第1天叫四天王天欲界第2天叫忉利天第1天呢在须弥山3点，天王天呢在须山的半腰在腰半腰然后那个忉利天3点，东西南北各8天4、8、32，加上中一个第4天，皇帝的缔结是第4第4天，总共33天。所以我们所说的30天就是忉利天欲界的第2天，还始以地基天在地面上居住了那再上去呢夜摩天，那已经依空而住了再上去呢兜率天是我们老子是还没有掌天门前掌管再上去热变化天最高的第6他化自在天是以6欲天都是6欲。然后或者之前有讲我们完成了50年4天王天才1天1夜倍数在忉利天呢完成100年了，夜摩天完成200年兜率天呢完成要400年，热变化天呢完成800年他化自在天完成1600年。所以假如说我们有天福到他化自在天去享受，我们先去了解环境1天时间回来完成已经经过1600年没有一个人你认识都已经改朝换代所以我们了解说虽然是想那个天福可是它有限有一个限期只要落入期限不管是几年都会到到了就又下来6道轮回。那么佛在讲只要去这个6欲天里面享福落到凡尘以后
就连人道的资格都没有，直接落入三恶道。因为在天道享福的时候啊，我们都这个骄傲被人朝拜的时候啊，各位先可以了解那个环境造成大家非常朝拜你、供奉你奉若神明，各位会怎么样？心里飘飘然高得不得了，对不对？这个叫骄傲我们要了解说，修正以后啊，没有这个东西所以不会可是啊，你在享天福啊，那个受人朝拜啊因为解决众生困难你都自然而然就形成那个骄所以我就讲在天道那个福尽了直接就落入三恶道，畜生道、地狱道、恶鬼道。所以佛不鼓励我们修道人去天道可是鼓励凡人他要行善不容易，所以要先鼓励他到天道去他就很向往的。可是啊，在我们修道者来讲我们那个慧命，我们的佛性不生不灭那个假如说享受个几万年的福报，那也是刹之间而已，刹就过去了怎么会贪图那个刹那的享福啊？不会所以一定会回归本位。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只要我们肯用心努力，绝对可以回归本位。我们借得上天台海普渡我们老师呢讲道坛的时候很努力修，赶快能够超出真的六道轮回。那么五欲妙乐，这个五欲各位学姐，就是我们身体那个身体的感受了。我们身体的感受让我们最快乐的我们身体这个感官，眼耳鼻舌身5个，然后对色声香味触5个这样合起来叫做五欲这个五欲就让我们在等追求的目标，完全都是追求我们感官的刺激，追求这个欲望的满足就是五欲因为那个念第6个那个念那个不在现象所以就不列入，所以只有讲5个眼耳鼻舌身色声香味触相对产生的快乐所以我们就了解到男生赚钱赚了很多钱以后他那个钱就可以很快的就甩给人家，所以去理会理的啦，就是要去享乐啦。你看那个都是五欲啦五欲乐。那我们要了解这个身体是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众缘际会借我们用是假的不真。我们不能把真的佛性来享受肉体的假，不可以。我们要借身的假来修佛性的真那个才是正确身体是假的啦，一定要还给天地，我们没办法主宰要了解说现在给我们用，好好用。为什么？不知道哪一天这个先父已经癌症第4期了，那时候怎么样？想再做来不及了所以能够做能够用的时候我们就赶快好利用借假修真，把我们真的真不灭佛性使它光明使它清净那我们现在都不敢说光明清净那我们一定要朝这个方向力。简单4个字清净光明，光明清净。清的话一尘不染，净的话一念不生。你看2个字就够我们做的了你尘都一个凡尘你都不敢染，难道你一个念都不生？你看我们万年放下一念不生，是不是可以到清净所以都是可以努力的，就看我们愿不愿意各位愿不愿意努力愿意
这个要对自己负责哦，这个要努力的话，日常生活之中，我们都会有空闲时间呐哈。只要你有空闲，你就做心理功夫哦，半点都放下。这个凡尘的言呐，都是假的啦哦，希望不实在哦，最实在就是我那个智哦，那一念不生的那个佛性本体，那个是最实在哦，让它呢都整个能够呈现。只要你深入的。对很多的不可思议境界呈现，都是我们佛性本身的功能作用。那佛讲我们佛性的最大功能作用可以转世天下，就是东赡神州、西牛贺州、南赡福州、北利泸州可以转。可是我们现在连一个钓鱼台都转不过来，所以我们都还没有发挥到我们佛性的大用。所以呢，努力修，真的让我们修到那个程度，我不想去转那个了，没有，这个山海苍田变化很快，一下子就过去了，这个一个元会129600年都很短，一下子就过去了，尤其我们一生没有100年而已一转眼就过去了，那我们这个在座的年岁都有一点了，再年都不到了啦，所以一定要好好把握，把握这个有限的时间呐，真的清净光明的佛性修正出来。那么思一啦，想识识字，在这个6义篇还有这个啦那我们进入会命之后就没有。会命也不用，不用想这个衣也不用想吃不用，那么皆是呢自然化成，不用人力所办，天上一日人间100年，各具无神通，快乐逍遥自在，这是这个接引出击刚好进入修道的那个法门的时候讲。那么第17章邪师外道，我们是最怕邪师外道了，这个今天的这个报纸的大标题就是那个日夜明功日夜明功，大家都有稍微了解一下嘛你看他是借着这一种修持来骗人的钱财，竟然领了2000万准备要逃亡，所以就这个还押，所以他真的我们尤其他那个底下程度都很高的，诗都念得很多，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人性的东西真的有时候不关我们的那个邪事，从人出发的东西不要用到坏的地方去了，这个邪师他一定也有研究，也知道，只是走偏了而已，有企图然后私心。复次闻思思虑，世间呢都邪师外道，不知呢善恶因果，所以那个不是说不知是明知故犯，邪师外道都是明知故犯，不达人回就是没有透彻的研究真理，不知道我们呢这个因果报应是铁定。他不知道做坏了以后会接的果报，我们呢这个凡尘现象就可以看出是一种趋势以前这个满守道德的时候那个生孩子都一大堆那头较白，然后现在那结婚的都标榜不生了，所以就少子化，孩子越来越少。老人就越来越多，要了解到现在孩子缺少了怎么办？养宠物了，所以你在坐车你就可以看到人家抱着宠物，然后用那个笼子装的，然后
那个叫做没事找事，哦，心理空虚呀，找个宠物来陪伴，哦，所以我们了解到说，人生整个意义啊，都已经丧失掉了，活在人生就没有什么意思啦，所以我们要活非常有意思，就是过得呢，非常理想，不会白说到凡尘上。我们呢一定借着这个机会啊，赶快呢能够修正，最好的这个时机呀，真的一过了就不一定能够找得回来。那么一向狂心信喜这个导见生命这个神鬼这该尊重的他不尊重，他不该尊重的他看得很重了。现在呢，反正就很多这个样子，盲目啊，那行伪教法，那个教的方法，都不是呢要我们上天堂，都是要下地狱狂惑世人，狂骗迷惑我们凡尘的人，所以啊，这个到最都大，往后呢，这个一失人生啊，真的就是在欧比地狱啊，永远都没有翻身的时候。那么广杀滋养牛马群兽畜生的生命所以啊那个都是错误了那个虽然是下等动物啊，它也是众生，下等众生啊它因为做得不好，果报啊呈现那样的那我们凡尘现在虽然有人的身体呀，只要心地不好，往后也是一样的出世以后的身啊都是畜生的身那也要了解到差一个不一样形象。那么自贪食肉妄称呢先祭地自己喜欢吃啊然后呢就讲说祭天祭地祭神祭鬼，求福啊求寿，保家保身偷鬼为由啊甘人财死。所以啊，这个都不正确，这个我们一看就知道了所以啊，我们修道要培养就是啊，一下子有那个慧眼能够看看到事情的真假分辨它好坏一下子啊，马上呢就能够明白。那么又有这个尸鬼狐毒传授世人，妄称呢功利度人呢生冤。要财物活命活自邪命自己的那个邪命所以我们八正道里面有一个正命，正命就是正确的职业啦就是我们讨生活来源都是正确不能不正确啦，不正确叫做邪命邪命的话都已经是邪命，哪有这个修成当然是没办法。若杀命得命，亡火常在世杀命呢可以救命的话那以往的皇帝那些呢他们都可以永远在凡尘。若狐毒能忍，皆师得上天所以要了解那个呢狐毒就是在七异鬼神做事假如说我们有看到那个外面那个有那个五方旗，五色的旗子那个它就是在扬那个这个地势的那一些那个手相无形的啦所以我们就尽量不用去接触，不要接触那一些这个不正的一些法，那个叫术法术。世人迷人信此邪见大家呢相连同地狱一失人生呢，万劫就难复了释迦牟尼所以时常都讲这一句只要我人生一失掉以后为什么一失人生万劫难复？因为我们有人的身体我们就可以想象自从我们出生以后到我们经口之前吃了多少的众生灵，一定没办法算
所以哦，你看一命一命哦，我们拿哦，你看拿还得完啊。佛学都讲那个哦，乌拉鱼呀，各位有吃过吗？小时候，哦，那个哦，小小一条哦，哎呀，你吃了一口，已经好几条命了，所以你看我们要还哦，真的哦，很难还清呐，所以哦，要了解说这个现在的哦凡人啊，他也是大口大口吃啊哈。没有感到说哪里不对了，所以我们就是要真正的努力自己修，然后推广，让大家都知道啊，都是众生，不要相害，一命害一命啊，冤冤相报。何以故？求福啊，莫过呢斋戒布施，所以我们要呢这个求福，要有福的话，就能够呢我们斋戒，不吃荤，然后啊能够布施，布施舍就是帮助别人，这个布施呢，在六度来讲摆在第一个，很重要。我们能够布施啊，就不相了，因为都舍了，舍掉了。布施了，不住相，心地宽广，求寿呢，莫过啊，不杀放生，要有寿命长啊，寿命很长的话，就是呢，不要杀，而且又能够放生。那么求慧啊，莫过啊，广学多闻，所以这边求福、求寿、求慧，都教我们方法，要广学啊，多闻，要了解的宽广。心呢才能够开阔。那么求安呢？莫过醒尽智慧，能够反省，能够一些不可以做的啊，就能够列入境界，智慧啊，我们都非常的明白。那么是故啊，欲求正道，莫信啊邪思，一出轮回啊，莫犯因果。我们要脱离六道轮回，一定呢不要再造恶因呐，这个因果一定要信，罪福报应呐，如影随形，它是啊跟随的，固定一定的。邪正道书啊，正道邪道是完全不一样。那么苦乐啊，各欲啊，苦跟乐啊都不同，能够修正道的很快乐，进入邪道啊。那个苦啊，都跟自己连在一起，只要是学正道了，我们受现象的苦啊，都不会觉得苦，都会觉得很快乐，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邪道跟正道啊，差别很大。那第18章外道六书，印度啊有外道6个大师很有名呐，尊师菩萨呢问佛。云何呢？是外道六师。那释迦牟尼佛回答说：如来灭后都有波旬，这个波旬就是魔王了。魔王的名字叫做波旬。入我法中啊，是我誓言。魔王进入呢佛法之中，然后自在那个佛之庙剃头披和，那个和就是黑的就是和尚穿的衣服啊，叫和。然后我们百姓白衣，我们叫白衣呀，那个修道人叫和，披和，就是黑色的那个布料。那么称为称佛弟子，是啊，那个波魔王呢，已经呢进入啊，那个寺庙，然后呢跟和尚一样穿一样。称为是佛的弟子，相供啊，谈乐，这个谈就是布施啦，乐呢就是越过贫穷，只要你布施啊，就能够越过贫穷，那个谈，就是啊，那个梵文，谈波罗蜜，谈就是布施，因为你布施了，就能够越过贫穷，叫谈乐，谈乐。那么饮酒食肉污慢啊境地地狱外道，
所以啊，佛就讲说那个魔王进入寺庙内呐，就称为是佛的弟子，他已经呢跟那个谭月呀饮酒时这个饮食酒乱污慢净地那么复有千妻代子自佛伽蓝佛伽蓝呢也一样是寺庙偏学瑜伽教相，自称呢依法弟子饮酒食肉呢以人修斋，不生不熟啊第二外道所以啊我们了解说有这个像西藏啊新疆啊一些偏远地的他们的那个修道呢，就是因为没有那个地啊没有长五谷，也不会长蔬菜所以啊他们那个地区就没有说吃斋就是啊都是吃动物的肉因为那个时候啊那个环境之下，为了要活命没有那样吃啊不能活命啦，所以先把命保住了要紧佛那个时候呢也说呢那一些啊都是佛化身啊给他们吃。故有邪人上无师父下无师正被鬼迷智邪物聪明，不加修功自言成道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都是要有这个依据的。那假如说没有这个师父，也没有正义正验这样的话呢是会害人的。那么外托呢教内显邪法，后乱世人同路邪路，昧佛之种所以我们要了解的佛的之种，就是我们呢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我们的本体不能被消灭掉这个是第三外道。那么复有外见偏学有为行虎作水，驱鬼遣神，后乱世人，增长恶见所以我们要这个在完成生活的时候增长都是善见都是呢上进的不能有恶的。那昧佛正见，第四外道。那么复有道依修救修救就是吉凶吉凶呢叫做修救。那么学问吉凶占卜见行先道呢后胡后乱世人昧佛之言把佛正言见法之言都灭掉了，第五外道。那么复有装模作相，空腹高薪实在没有实际的学到什么，可是心呢就很骄傲未证还没有证收呢，还没有领悟说悟了，一言半句变为究竟一言半句已经到究竟了不时有言察国讲处这个直持邪教，后乱呢无智就是迷惑没有智慧的人不用看经念佛，不用做午餐禅，不用出家受戒，不用投离别师偏执色身与佛无违我们要了解到这个色身跟佛是不一样的我们色身就是这个父母亲把我们生下来，然后佛那个身它是透明的那是经过修正了以后呈现不像我们是这个男之间结合生下来完全都不同所以不能这个没有那个智慧去分辨。那么皇后无智，同入黑暗断善根苗所以我们善根苗非常的重要灭智慧种我们智慧种就是般若不能被灭掉智慧呢跟那个佛性本体它是同根所以这个
理呀、就是佛性本理；一个智啊，就是般若，就是智慧。理智一如，理跟它是合在一起。那么执着吃完第六外道，那么此等六师啊，多寻外道，以后末法入我法中，坏佛伽蓝，毁佛正华，佛教相，佛赐大圣愿力菩萨，随方现，后为人王帝王地主，后为宰官长者，具大威德，各一方，佛之坛乐，吹媚学道，真守正法，不令外魔得其方便。依佛说者是佛弟子，随圣学者即是颇寻。相同诽谤大法，今阿鼻地狱好像箭一样快，一失人生无有次取。所以我们了解说阿鼻地狱为什么叫做阿鼻就是已经进入以后没有机会出来，受苦没有间断，所以阿鼻呢翻成中文叫无间没有间断，无间地狱，那么第19章根性呢迟钝，根性假如说比较迟钝，就很锐利很锐利一点就行。那比较迟钝呢这个千说万说呢说不过来。文殊菩萨呢问佛：或有善男子、善女人，根性迟钝，福德呢力微，虽信佛修，心不开悟，功夫不了，允何得度？所以这个呢，我们就是要了解。现在因为末法时期我们经过的六道轮回太久，然后本妙智慧都一直磨灭一直不见。所以那个根性锐利的就不多了，大部分呢都是迟钝的。那为什么？因为它福德力微，是行善累积的那德都不够，善不够，善不够没有办法发根，善根不生花，你求道都困难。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既然能够求道，都有具备善根而祖先也都有德，才呢，这个允许我们求道。当然以后我们要勉励自己，说这个累世以来，因为迷惑的太久，都没有朝善的方向去进行，都呢，朝自己本身的享受去追求，就因为这样越来就越沉沦，越没办法呢，这个上进。那现在呢，已经呢这个清醒了，清醒了以后就要这个改变做改变心态，心念整个改变，然后努力这个修持，让自己可以恢复清净光明，可以呢回到我们本位，只要我们努力肯做，不管来源是怎么样，都可以成就。所以有一些反而根基来得很好，可是一落入凡尘以后，也好就福报大，那享受福报就迷失，等到呢又归空以后，他才了解我要打帮助道怎么都忘了，又有一点慢了，所以我们要积把握说这个时期最好的时候。那么佛就回答说：根性虽钝，但有坚固真实的信心，不对斋戒事实发愿忏悔，这个事殃障消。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凡尘所有的一切都不定没有固定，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切法都无定，没有固定。
有的说啊，我的丁世人欠你有一些债啊，必须要了那个叫定。可是啊，那个定是在你的心呐你心定了，那个果报就真的呈现。那你心未定虽然每世之间有造了一些不好的因，可是我们这个时候能够心里面明白，我们呢不有那个缘让因来接触，因缘不接触果报不现象所以在我们可以改的时候从心心改变，你心一改变以往的恶因它会消弭掉，会消失的不见了，因为你的心改变这一个恶因接不了那个善心的缘所以恶因就消失了。所以不定各位田姐，凡人一切都不定。假如说固定那我们众生就是众生佛就是佛，那你就不用修了，这个叫固定因为不定，我们修才有效我们可以改变。虽然现在是众生，可是我会修到成佛虽然现在环境很好，可是我不努力修，一样堕落一样还是出人。一定呢要认识不要仗着外面的缘，外面的这个所有的缘都会变化所以一定要坚强自己的内心自己的内心对自己不生不灭佛性本体有十足的相信，坚定绝对绝对相信，这样的话往后的一切都好办我们呢在凡尘的生活要了解，都虚幻不实在的都不用太过于计较可以帮助人多多帮助人不要找人麻烦那个找人麻烦就是找自己麻烦所以我们为什么时常要有一些都不合理的那个遭遇，就是因为以往我们一样用不合理的方式待人，所以在回转他呢落在我身上所以我们就欢喜心甘愿受，一切都没事就过了也可以培养很宽阔的心胸生活也过得很如意就不会有那个互相那个对立的危险出现。所以这个坚固真实信心非常重要不退在一起，不管环境再怎么变的话一定呢就是要持斋不能呢这个杀害这个众生的寿命来呢补我们的身体所以不退呢斋戒。那么时时可以发愿忏悔就是时时刻刻从自己的佛性本身发挥就是我要恢复我佛性本体就是花这个很大的一方面帮助自己，一方面也帮助众生然后能够忏悔。我们一定呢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忏悔这两个字我们都不喜欢去提的，可是我们要知道，我们可以说时时刻刻不知不觉都在悔过。假如说我们能够保持有忏悔心这个忏就是忏己前愆，就是我以往错的以往有一些我们想的我们做的对了，可是我们都不知道不对，坚持非常坚持是对不知道对，等到我们接触面观广了以后，我们才知道说原来不对了所以我们能够忏悔的话忏了就了解说以前不对能够悔往后不再犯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越来越清净光明真正的路我们呢修道的路途不然有时候我们光这个讲修道都很久了修个什么出来没？各位都有答案了吗？修了很久了，修道很久了
都可以算成我都年都好多年。可是啊，功效呢在哪里？还没求道之前跟求道之后，经过这么多年，改变在哪里呀？有没有改变？一定有啦，怎么会改变？只是多多少少而已啦。一定有。所以要了解到最大的改变啊，在我们的念头观念。一个念头只想到自己。现在念头啊，会想到整个环宇宙，就很宽广。那能够呢，发愿忏悔，就能够呢，这个释殃，这个长消啊。我们的累世以来所做的因啊，都可以消除掉了。所以啊，或者就讲说，完成的事啊都不固定。只要你心态改变了，一切的遭遇也会改变。就是以往我们不知道不明理，那个时候所做的错误，现在啊，它已经消失了，在我们心都已经透彻了解以后啊，它不再呈现，所以啊就很重要。或者都一直看这个佛经啊，然后看说以往啊做得很坏，然后他改过以后就成佛了，那以往那一些要怎么办啊？都讨不到债的。所以啊我们就了解到，我们既然能够成就了以后啊，佛有讲没有亲戚关系，没有朋友关系，没有一切关系的你都要度的，何况是跟你有关系，你怎么不度？对不对？所以就不怕说冤亲债主啊没地方好债，绝对的透头了，更多的都给他，不会呢这个我们呢不会吝啬，都一定呢很宽容。所以这个问题啊，或者导师一再去探讨追究了，很多人都很现实啊，对不对？欺负了一定要讨回来啊，那我们从真理的角度来了解，都确实啊，能够从真理的角度来解决，都没有在这个心里面有不甘愿。我们要了解那个不甘愿一存在了以后啊，它就是一个很大的结。那假如说修到能够归天，这个遁地呀，你遇到这个很大的假，你在归天都摔下来。为什么？因为他要你帮忙他解决他的困难。你既然能够归天，就有能力。所以要了解到，那个只要你很大的那个阴气啊一冲天了以后，所有过往的生命啊都会摔下来。要帮你解决问题。所以我们在生活之中就不要造成别人的怨愤。要了解那个呢，累积久了越来越大，恨就会越来越大。那我们要所有的这个业障啊消失，都没了，都消失，才能够清净光明。那厌满慧性啊现前，只要我们都能够按照我们的心念努力去做，厌满了我们慧性就是我们那个般若妙智慧整个都呈现在我们眼前，变得开悟。那个迟钝根性迟钝就不见了，就能够慧性呈现，可以开悟可以见性可以成佛。各位见性了没？见性就可以成佛，要对自己有信心那么第20章这个毁善信邪论，把善毁掉，系这个邪。不是菩萨呢问佛，若有众生见佛不理，闻法不信，逢生不敬，毁谤善人，破人的斋戒，不信因果，欺慢邪圣，戒信邪鬼，步步造业，
不修呢寸善，寸众生呢既执邪见，生前不信三宝教化，死后呢皆堕三途。那个三途呢我们有2个解说，一个就是三恶道，那一个呢就是刀途这个火途啊，水途，就是受很凄惨的力这个能够这个修善呢，就可以脱离这个三途。那么受大苦恼，求出无期千佛出世不得救度。我们要了解这个一个劫才有千位佛啦。千位佛已经出现在凡尘都还没有办法救出这个人。那可见这个人所造的业是已经够久了。我们有看《六坛经》69有讲之前庄严劫有没有？庄严劫，然后庄严劫有1000佛到呢我们这个之前就已经结束了，现在进入贤劫，贤劫一样有1000位佛到释迦牟尼佛是第4位，弥勒祖是第5位然后最后一位是那个韦陀现在是护法他是第1000位贤劫的佛。然后我们这个贤劫过去以后还有那个星宿劫，一样有1000个佛啦。各位就可以了解说那个一劫有这么长，就光一佛跟佛的时间我们可以从我们这个身体接近的时间来说释迦牟尼佛到我们弥勒佛我们就可以说释迦牟尼佛过去了，到弥勒古佛还没下生，这个就已经够久了，对不对？可是这个你看千佛里面都还没有了解我们过的就要几生了，几生几世所以我们知道说我们身体的寿命真短没有办法了解到这么多了。可是只要我们修道回归本位以后我们可以都了解，全部知道这个以往以后全部会知道。现在呢局限了在现象里面我们所知道的都很有限就是短短的一个时间那我们努力修的话都可以了解到很宽广。所以这一篇呢，我们光看文字大概呢就会知道它的意思。那么五戒第21章，文殊菩萨呢问佛，一切的罪业何业最重？所有的罪业哪一个是最重？那佛呢就说，一切的最重杀生食肉业业最重杀生食肉。各位就可以想象，我们现在整个凡尘社会这个杀生食肉是不是很平凡？觉得都很平常那都是没有罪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说呢，这个所有的业是杀业最重杀跟吃因为它这个杀生食肉这个业最重。何以故？一刀呢还一刀，一命偿一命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都这样被人家烧衣物我们都要讨回来所以那个一刀还一刀一命呢偿一命。那么千万生中香淡无休，那个淡就是吃了所以香吃没有休息。是故菩萨呢欲出轮回我们呢这个所有众生要脱出六道的，先学慈悲一定呢要学着慈悲不食不杀不吃肉也不杀生这个呢是最重要所以我们要学着我们心里面所有的这个慈悲喜舍慈就是娱乐，给人家快乐；悲呢就是拔苦
把众生的苦啊拔掉。哦，这个洗啊，水洗。哦，这个舍啊，就是布施。哦，所以慈悲喜舍啊，是我们的四无量心。我们佛性里面啊，记四无量心。哦，就是慈悲喜舍。所以啊，只要有修正的我们都称呼啊大慈大悲，有没有？那个就是发挥了佛性里面本来有的无量心。大慈大悲。那么犯了偷盗，就是啊不犯这个偷盗。第一啊就是不要杀生，第二呢就不要这个偷跟盗。偷呢小偷啊，盗就强盗了。不要呢这个当小偷，不要当强盗，破人的富贵。你当小偷强盗啊，就是要拿人家的金钱。所以破人富贵。那很小啊，习大。虽然你偷的时候是不多，可是啊那个利息啊是非常大，要还的时候啊是一大笔呀。千万生中啊酬他数债。千万生呢都一直在还。还那个债，还那个偷盗的债。何以故？若属他呢不以自取。东西啊是使以他得。不予就是给啦，伊不爱给我给给。他不给我，我自己拿。这个叫做呢偷盗。那一文一利啊皆用啊田凡。所以啊我们一文一利呢都要田凡。是啊菩萨欲求富贵啊财物如意，先学布施。所以要了解说我们要有福报啊要有很多钱财可以用。就是啊你只要时时刻布施，学习布施啊，福报就来。所以那个檀越布施啊就可以越过贫穷。贫穷的人就是不肯布施，所以他贫穷。只要你肯布施了你就改变环境了。所以啊我们在因的时候种布施，然后果报啊福报自然来。所以呢要这个会啊就要这个布施。那么何况呢偷就是啊布施得的做美福啊都已经来不及做了，怎么还可以偷还可以就不可以。那么第三三万呢患这个隐喻恩爱啊相残千万中啊不得解脱。就是男女之间的那个隐喻呀这个呢千生啊解脱不得。何以故？生死根本啊所以我们了解那个男女之间就是啊做会为生啊生死的根本。那么淫呢为种子，是故呢菩萨欲出生死先断呢这个爱欲就是啊不要有那个做爱的事情。那示范呢这个妄语口业啊相侮千万生中呢事相攻。所以我们这个嘴巴各位就是要了解啊，嘴巴讲话很容易啊，就是不要随便讲。我们现在人啊很多福啊都被我们嘴巴用掉了。讲话很容易啊，都一直乱讲话，把该享用的福啊都从嘴巴讲话已经用掉了，福就变了。所以这个我们要这个口啊要守一点德。有口德啊福就有。所以啊这个不要啊讲这个妄语那不实在的话呢更不能说。何以故？冤家相冤家呢相报这个冤家呢都会这个冤冤相报世事啊相吞。是故菩萨呢欲求入道，宣学诚实。就是我们了解说以诚天地呢这个最诚。所以啊不诚就无物了。假如说我们不诚就没有东西啦。
啊，天地啊非常的诚，哦，你种什么呢，它就什么，哦，所以啊非常的诚，哦，那我们的人呢，就是要学天地，哦，学的这个诚，啊，只要你都诚了，哦，自然啊，哦，这个互相之间啊，哦，就可以啊细水长流，哦，就能够哦长久都交往。所以哦，那个诚呢，哦是最重要，哦，诚实。那么五哦，患呢这个饮酒，哦昏迷啊本性，哦一喝酒了以后啊，我们这个本性哦都昏迷了。那千万生中呢，哦自暗心昏，哦所以喝酒的呢，哦会把我们那个哦般若啊整个掩盖，哦我们佛性啊都不见了，哎啊这样呢，哦我们在凡人活的。哎，就没有意思。何以故？哦，酒力啊，迷心，哦，事事暗顿，哦，身体呀，哦，臭秽，哦，而且我们没有喝酒的，闻到那个哈，人家喝酒的酒味啊，都很怕，哦，那个味道啊，哈，哎，有的人哈，一闻了以后啊，哎，都呕吐了，哦，所以那个哦，酒啊，就是臭秽，哦。它放在玻璃瓶内哦，静悄悄啦，进入身体就作怪，哦，所以啊，我们就呢，哦，不要去哦喝酒。可是啊，假如说是哦，我们要用药哦，他要借着酒的话，哦，那个倒是哦治疗身体的啦，那个佛允许。闷乱哦，颠倒哦，喝酒了以后啊，闷乱颠倒。是个菩萨呢，欲求定心哦，我们要呢学有定心呢，聪明智慧哦，要有聪明智慧啊。当断呢酒业哦，就是不喝酒。此五种内哦，最大最重。若人哦前持啊，哎，就是持五戒哦，直成圣道。若人不持啊，哦，永堕存轮，一失人生呢，哦，万劫不复。哎，所以啊，这个啊，《大乘金刚经》论的最多呢，出现的文字就是啊，一世人生呢，万劫不复。哎，让我们到说哦，人生难得哦，现在已经得了，要哦借假修真，努力的哦修护啊佛性的哦光明清净。那第22章哦，受恶鬼报。文殊菩萨呢，问佛：到何等业啊？受恶鬼报。这个恶鬼啊，哎，就是那个喉咙很小，肚子很大。那释迦牟尼回答说：一切的众生啊，牵吝财物，贪恋衣食，偷满宫众啊，私己受用。所以啊，我们了解说，那个牵呐，就是我们这个台湾话讲啊，一仙钱拍24个角，就是牵呐。各位还听过吗？这个话？有。就是啊，吝啬都不肯帮助人家啦。那个就是牵。吝啬，吝啊就是吝啬，牵吝财物。就是对财物呢，都守住了，不肯布施，不肯给人。贪恋衣食，在衣食方面呢，都贪恋。然后偷满宫众，私己受用。这个倒是要自己呀检点的啦。假如说我们有上班的地方，有这个公用的东西，不能拿来私用。这个我们一般都会啦，在哪个地方上班就会拿哪个地方的东西，变成我们自己的。那个就是已经呢，这个公众的东西啊，私己在受用，就已经呢造业。那么有人起话不记文，有人来这个乞讨，化缘呐，
这个都不肯布施，玩家呢称骂，只图自己保暖，只有想到自己保暖，不许他人呢恶动，他人呢恶动都不管。那么寿终呢，寿命到了以后劫堕恶鬼道中，决定堕入恶鬼道，长期虚虚，这个烟火细如针，它的烟火呢很细，好像针，吞食不下。可是肚大呢如鼓肚子大的好像打鼓的鼓一样，头大如山，唐逢饮食自然化作龙铜热铁，饿的呢口吐猛火，鼻吃青烟，肉形黑瘦夜满力消。所以这个恶鬼很可怜的，肚子很饿吃不下东西，没办法，那个针那么细都通不过去我们假如说这个假如说已经2餐都没吃了，那个情形怎么样？很饿的，我都一直想吃东西可是这个你看，我们才没有到1天的时间那个是长期的，长期都是饿都没办法吃所以了解那个苦就是要去接受。我们了解说完成就是很容易一落入果报的时候它已经是定了落入果报已经定业，要接受了那我们完成一切都不定，都可以改变的。第23章堕了畜生报这个畜生文殊菩萨来问佛，造何等业堕这个畜生之中？释迦牟尼佛回答：一切众生呢贪酒食肉，乃杀禽兽，铺设呢宴席其欢作乐，果报呢为生，筹钱命债。一切的众生呢，我们都是贪酒食肉啦。这个尤其过年了这个尾牙都到了最容易见的场面大家都举手干杯，有没有？满桌的都是那一些畜生肉那一些众生肉那可见我们杀的厉害所以了解说堕入畜生所以果报我们吃了在那个酒席宴席吃了接着他的果报就是当畜生。那么又有借人财物为此筹还，或有呢偷骗他人夺人受用，果报呢为处所以又有讲说借人家的钱都呢没有还，或是呢还的没有清或是偷骗他人夺别人的来使用那个果报就变成畜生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果报很厉害啦我们这个呢就不要去犯了这一些事。还人这个欠债只是业绩当畜生呢来还人欠债。佛学就讲假如说我们欠人家的钱没有还，然后我们出生鸡要来还债，我们出生一世的时候才还300块一只鸡300块你出世一生大概1个月你还个300块你假如说欠个30万要还多久就很久了所以要了解说我们凡尘都很容易的事情一进果报了那没得价还价了就是该如何就当如何了那么第24章一体三宝文殊菩萨问佛何呢是一体三宝那我就回答
说性啊，是佛宝，如如不动，所以这个很重要。我们那个佛性的本体呀，它是如如不动，都呢一点都没有啦。之前呢，我们呢这个都有讲说呢，用那个照相机的原理呀，各位还记得吗？我们按快门的那一刹那绝对要静止，对不对？晃动的时候啊，影像就模糊了。可以用这个原理来归到我们身上。假如说我们的佛性是跟着我们头在动，那我们的头都一直在动，是不是整个影像都模糊？可是啊，我看什么景象都很清晰呀。这个就是按快门的原理，如如动。我们佛性本体呀，如如不动，动的是你的身体啦，是我们的身体在动，佛性不动。所以啊，看见你转头很快来看景象一样清晰，就是啊证明我们的佛性如如不动。所以我们了解说原来有如如不动的境，认识了吗？对啊，我们很亲切的因为太靠近了而不认识它了。那我们现在就把它讲明，说真的，我们佛性啊如如不动。因为整个空间整个虚空啊，宇宙空间，甚至于超出太阳系。已经在西方极乐世界、东方琉璃世界南方宝成世界四方见的世界，全部呢都有佛性在，没有颠倒，都不用动，所以啊每个地方都有我们佛性本体，所以啊如如不动。那么心呢是华宝明觉公正是也，我们的心呢就是华宝。就是能够明觉公正，只要我们呢这个所见的都是正确，都是，然后完成的所有一切啊，到我们的心来，马上呢就管怎么做怎么处理所以啊心是华明觉公正所以文字不多啦，可是讲出来呢确实都是我们所具备的。那么身呢是身宝清净啊斋戒这边呢就讲到我们的持斋就是啊能够清净斋戒能够呢这个素食，所以啊三宝所以我们呢佛法身呢都在身上。那佛呢在我们求道来讲，就是我们玄关。法呢就是五字真经，身呢就是合同，所以啊一样是啊一体三宝，就在我们身上都具备。那么第25章三种呢境界论，文殊菩萨呢就问佛如何是啊三境界？那么佛回答。第一恶心去尽所以重要就是要把恶心我们心里面不好的那个念头啊不好心全部都去。那么第二个善心写满这个善充满了我们整个心胸。那么第三呢度尽众生我们呢就是要度尽众生。所以啊我们了解说一个念头就是一个众生，然后我们有念头要把它度尽度到都没了众生度尽了所以啊我们念头没有的时候非常多了越多的时候念头就越少就表示众生都被我们度尽了到后来一念不生了，众生没有了这个从我们内心来讲当然外面呢亲朋好友只要有缘呢我们就努力去度化，希望他呢能够走入佛菩萨世界。那么这样是名菩萨的三种境界那么第26章
长得男子论，文殊菩萨呢又问修何福业啊？长得男子。那么释迦牟尼回答恭敬三宝，孝养二亲父母亲，常行十善，受持五戒，心行公道，自目贤良，修持善根常得男子。三劫不修便堕女身。500年中呢，为人一子有转身换身，忘却权益，欲恶因缘，同造不善，便是人生呢也难所以我们有看就了解说这个到男生还不容易可是各位要到这个是这个欠一些比较出入门来讲。我们现在因为这个坤道应运所以很多呢打帮助道的来还成相都转成坤道之身。所以佛性是没有男女之分它是一样的。我们身体有了以后各个所担的那个责任不一样。乾道有乾道呢的这个事，坤道有坤道。那我们就可以在这个整个凡尘来看坤道的身比较要劳累啦。养儿育女大部分呢都是这个来担当所以比较劳苦。同不同意？虽然说这个孩子一生下来是父亲有，可是大部分我们看当亲的都比较辛苦。男生当然在外面打拼也是很辛苦，可是的接触面比较广，比较呢没有那么这个受苦的那个感觉。可是到面比较窄那一直就生活在比较狭隘的那个环境就会产生这个很多的一些苦影响出来一些问题然后我们呢就是了解到说，现在有这个机缘到修道努力，只要努力了都可以改变只要心境改变了整个人生也就可以改变都在自己掌握之中假如说我们受着这个命运的摆布那就很不理想了我们呢就是要掌握主动就是不造业然后不受苦然后呢救度众生有这个明确的目标生活的呢就会过得比较如意比较这个理想。所以不用这个欣赏说男子身这个男七宝第27章，复次文殊师利男身呢具七宝女身呢有肉。那么何名七宝一有志气之宝，道次有显无畏而有紫微之宝，行事呢善长权衡。三有成家之宝，善能生财立业四有安身之宝，善能呢抚亲养亲。五有圣之宝，善截断是非。六有安邦之宝，局里上下皆从。七有定性之宝，能亲贤习圣是名男子七宝。其实现在我们这个坤道身呢也都具备了具备有七宝具不具备？具备。全部呢都具备了所以现在或者有讲应运在坤道所以坤道能够出头了那么接着呢第28章女人五肉。这个女人何名五肉一肉呢能为生主以往都是这样的要把你嫁谁你就要听话生的主人都没有办法自己主宰。可是现在这个大概我们不同意了，可以自己做自己主人
那恶若不能为将，这个也不同意了哈。因为很多单亲的也都有女人自己当家族啊。善若不能为人主，人是小孩子不能自己要他呢跟谁这个我们也一样，现在也都不同的这个世代的变化环境都不一样。那么是若不能为物主这个更容易否定它东西我的物就是东西啦，东西是我的现在你呢也一样有那个自主权。那五若不能为圣主这个我们就是了解到这个在现象说了，你修正到回归佛本位那个就圣主了所以也不能以现象来论。那么第29章到老呢这个修行文殊菩萨问佛，少年造业，然后到老修行，这个是我们凡尘的一般观念要修的话，老了再去修啦你吃到年岁大了再去修一般都是这样。可是现在不同。到老修行得成佛那个佛就回答说：苦海无边回头是岸。这个苦海，我们凡尘就是苦海没有边际都在受苦只要我们回头了，回头到清净的彼岸或许以前以为这个回头是岸是在欠那个流氓后来才了解说不是每一个人只要你回头了精神不外放你就已经到达清净的彼岸。那若人回心发愿修行舍非从事改恶向善常斋戒酒参同名师得正见者不拘老少皆成佛道所以文殊呢在问这个释迦牟尼佛说：少年造业老了才修行，这样可以成佛吗？那回答说呢不管你什么时候修都可以成不管少年不管是老年，只要有心修都可以成只要你具备了正见八正道的第一个正见各位都还记得吗？八正道正见正思维让各位这个回忆一下八正道的这个正确所以我们要具备第一个正见，正确的知见正见非常重要这个才可以让我们成佛。然后正思维这个思维呢是在我们的佛性上正的思维不是呢我们的那个心意识。正思维跟思维不一样，思维是心意识啦，是我们考虑的心，那个生灭的心。可是正思维它是在我们佛性里面去了解那个佛性里面的道理，叫正思维然后正念，正念就是没有念，你全部念都没有的叫正念，你有念的叫邪念没有念的时候是从我们的波的发挥，那个叫正知正见叫佛知佛见。所以那个正念非常重要再来就是正语，你已经认识正确，你讲出来的也都正确正确的语言正语。然后这个我们要了解说正业身口意那个正业，我们呢会造业的就是身口意让我们的身口意都正，就是没有这个杀盗淫，没有恶口妄言曲两舌，没有贪嗔痴没三业已经清净，那个叫正业，这样了解吗？然后正命就是正当的职业，赚钱是正当的
没有那个赚那个不正的钱，然后正精进，我们凡人事都要精进呐，何况呢是我们修道，正精进，然后第8个呢正定，这个定啊是从我们佛性出来，正定，这叫8正道，也叫做8圣道，能够达到圣人的那个程度，所以啊，我们的这个不能这个小看这个一般都讲这个小乘佛法不是它是一个根本是一个我们基本要修的。那么第30章这个破灾幻戒，不是菩萨叫问释迦牟尼佛说：或有善男子、善女人，一生斋戒种善根，老来呢颠倒，破灾幻戒，那么得而呢福报，这个还用福报来问，那释迦牟尼佛回答：此等众生虽有善根，无大愿力，无正知见。所以我们修道这个正知见非常要，一定要正知正见，那个大愿力愿大力量就大，没有愿力那个力量就小。那么远离名师，所以我们就是要亲近那个善知识，亲近能够呢引导我们走正确道路的人，不要呢这个呢跟那个讲话都负面的人在一起。那么漏失前功就是以往所修的呢漏失掉了，六贼反转，就是我们的6根，6根就是6贼所以我们看佛经我们的6根眼耳鼻舌身意就是6个贼人，6个贼啦，拢在给咱偷我们的家宝把我们那个整个呢宝贵都偷走了，所以6贼。那么6贼反转，节制功德，节自己的功德，本来这个累积下来的都很困难去累积的，结果呢把它反过来了，心生颠倒，不成佛道，就没有办法，只要你心生颠倒了，佛道就不成。那么其中或有食肉，必肉这个神道，其中就是有吃肉的，已经落入神鬼之道。上品鬼王，中品呢夜叉，夜叉也是鬼啦罗刹呢也是鬼啦，是罗刹所以不管是鬼王不管是夜叉，不管是罗刹，都是鬼都是呢在地狱。那么受人这个祭拜，福气消尽随业轮回所以看他做什么样的业又进入6道轮回一失人生呢就万劫难复。那其中或有单贩的饮酒必落鬼道上面是神道，这边呢是鬼道。上品呢有这个财鬼，中品呢风业鬼，下品消散鬼。那么福尽气灭，随业轮回，失人生呢万劫不复。这边呢都一再交代只要我们人生一失掉了以后再经过万劫都没办法恢复所以我们要了解说生的重要，人生难得。我们现在凡尘因为这个生活不是非常的如意所以都会很多都不想生了不想活在凡尘会自杀。那我们了解以这个我们呢在6道轮回的路途来讲这个你要得到人的身体要具备很多的因缘才有办法人的身体呈现。可是你不要它却很容易的很容易你这个就消失。那消失以后你要让它在有身体的恢复这个很不容易
很多的因缘，或许在后天庙那个时候在那个第10殿他们都争相要到台湾来转世了，转世到台湾来，那我们这个也是好奇去问那个鬼魂，说为什么那么地方可以去转世，你一直要跟人家挤着去台湾用台湾就是他讲的那个那个时候我们也听不懂了。不过以现在来讲，是说台湾有在求道办道，有在修道了，所以来这边的话，机会很多，可以脱离那个苦，在地狱受的苦就可以脱离，一直就争相的来，真正的能够争到你的名额了，有名额可以来了，很少了，太多了要争，然后很多呢，就到别的那个国度去转生，所以我们了解说，只要你出生在多那一部分你真的是没办法，没机缘修道求道的，没有那机缘可以说一出生到那边就是受苦而已啦。生活追求3餐都是要受苦，很苦，所以才了解说原来大家争着要到台湾来就是这样。可是你看我们现在虽然有机会申请到名额了我们这边竟然把它拿掉了，他就非常的失望了，无彩会台湾出事讲我都无去还个排在排队，所以我们就了解说，我们人在福中都不知福了，真的不知道说我们是这么幸福的，可以有人的身体可以求道，可以修道，可以回归到本位，这个在地狱讲他们想都不敢想，哪有那个机缘根本都没办法的。所以我们真的要好好把握了，这个是会很少去讲，因为不愿意在后天庙事就不愿意再说。那么其中呢后有单幻隐喻碧落魔道。上品的魔中品魔女，下品魔女，福气消尽随人回，一失人生万劫不复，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隐喻都是各位就了解到我们那个起那个心隐喻之心它就有魔的那个成分在里面，所以我们只要落入魔道魔王魔民魔女都不好了希望都不要跑到那一种不好的环境去。那么其中后有单幻妄为何还没有得到说得到了还没有证悟说证悟了，空腹高心空腹呢就是实在没有学到什么高心呢就是骄傲必成妖类空腹高也就变妖类，上品魑魅，中品魍魉下品迂草护木。这个魑魅魍魉这个我们或许就是最这个了解到老一辈的就讲摩西有没有听过或许那个时候因为人口还不是很多或许是33年次的啦所以或许的那个弟弟那个被那个魔神他看你蒙灌骨赛，然后我就我弟弟说骨赛也被嚼，他说在吃的时候是大面面不是骨赛是面他才吃吃到嘴拢有菜所以在吃的时候他完全不知道那个是牛粪或者祖母
比较有经验啦，老一辈的都比较有经验。那个隔天晚上，那又来了，那个魑魅魍魉又来拉我那个弟弟又要出去了。然后那个乡下的门都是两边的啦，开那个门栓，一开时候那个祖母就很大叫了，叫我那个弟弟名字，你别去抖，弟弟的整个都当下就气起来无那个某些人的造诣啊，魑魅魍魉就走开了啦。所以或许最记得，因为小时候上学那个途中啊，时常都会遇到那个乡下很多的那个种植嘛，竹啊，竹啊伊拢会在落来路的啦。然后老一辈就跟我们讲，说那个就是某型啊，魑魅魍魉，你不要踩过去，你一踩去它会这个起来你就被它整个摔到旁边去了。所以我们就会先拿个东西先丢过去，先丢过去以后那个就真的起来了，起来我们走过去呀。所以或许这个魑魅魍魉比较算有去接近到，有近到比较有印象所以在天眼佛院埔里天眼佛院那个时候我们隔壁山有观音瀑布，还有那个彰化一毛屋的职员去那边呢去看那个观音瀑布。那观音瀑布离马路只有50公尺啦，很近所以他们那个2部游览车大概将近100个人进去看以后这么好像没意思啦，就要找水源，就往上爬往上爬了以后有一些他就爬到一半就回来结果有2个就失掉了就是没有跟得上。然后那个要回来的时候司机都会说看看你左邻右舍什么人还没到就想说缺少2个人糟糕了车就不敢开了要去找那2个人结果找不到找不到，天色一直暗暗了他们要赶快回去所以就请那个我们那个埔里是南投的山难救难总队就是报警以后请那个救难总队来帮忙搜寻结果他们都用那个香肠煮联络了，一联络以后都是那个那个越野车然后一大堆就来了呢来帮忙找，一样找不到了隔天再找一天没找到，到第3天才找到找到的时候那2个昏倒都已经饿得爬不起来就全身都湿了，因为那个时候下午都有那个雷阵雨还淋到全身湿又没吃然后找到他的时候说你们2个怎么躲在这边是没有说很隐藏的很密也很鲜明那个两个女孩子就讲说你们当天晚上来找的时候跟我那个这个地方只有差10公尺啦。那个记者因为有报案的会有记者跟嘛记者一听到他们讲说你这样说我要怎么叫读者相信你讲的话只有相差10公尺那个记者说你们不会走过来两个小人说我走了过去的话就不会这样了就走过去了你看差10公尺，我们刮大步1步公尺才10步而已竟然说没看没听声不思议啦。可是后续了解那个是魑魅魍魉魑魅魍魉他不是要害你，他是要作弄表示说你没有善佛性又不亮不光，那他要作弄你让你吃亏，只有这样而已那个真的是
会要命的嘞，所以我们要得说，这个地之间呐，无形的东西。那我们现在因为人间稠密啦，那个魑魅魍不容易呀，这个现身不容易存身呐，它要在没有人的地方才可以，所以只要你到比较没有人的地方啊，可能就会遇到。那我们修道就要了，或者都强调，只要你有浩然之气呀，魑魅魍魉不敢作弄，而且要保护你，你看多好，所以我们了解说，你只要是落单了，在空旷的地方没有烟的，你就会遇到魑魅魍魉，那个时候假如说我们本钱不够啊，真的就是很危险。后来在我们那个埔里天佛院附近啊，就有一个逃兵啊，就是当兵逃兵，然后已经宪兵在抓，然后就那个逃兵就一直往山里面就是逃。那个山我们都时常去，因为水源呐，我们那个山的水啊都是出泉水然后我们时常去看水。不会很深啊，都是种那槟榔啊，结果那一个那个士兵啊，就死在我们去看那个泉水的地方，不是很深的山竟然说出不来，那或者有想魑魅魍魉，他把你围起来你根本就出不去呀，你走的路都是在那个一直在绕一个原来的地方都是这样，所以宪兵找到的时候，就找到尸体，说我们在修的这个路途上，竟然也有这一些，所以因为或者都时常会这比较气比较人烟稀少的地方像说之前曾经呢去合欢山想要去闭关，走了一天后竟然遇不到一个人了，所以那个时候或者就讲，遇到仇人都很高兴。我们在都会区生活习惯真的都是看人习惯，虽然说会这个有一些摩擦，可是你真正的一个人都看不到你会发慌心里面会发慌，所以哇，怎么都一个人都没有，然后走到那个大禹岭，大禹岭了以后才有山地人，才看到人，真的都不同。我们也讲到那个魑魅魍魉那么妖气善尽随业人为，一失人身万劫难伏这个都这样交代。那么其中呢后有多嗔怒者虽有福德，必落修罗恶道所以我们了解很多佛经我们说虽然是六道轮回，可是释迦牟尼佛都把那个阿修罗道去掉，说五道那我们呢都把阿修罗道列三道，三善道。可是佛就讲阿修罗它是每一道都有天道有人道有，然后畜生道有，然后恶鬼道有，地道有，都有阿修罗。阿修罗呢就是好战斗拢心拢要甲人安尼拼上品阿修罗王中品阿修罗众，下品呢阿修罗女常好斗争，就是常好斗争阿修罗就是常好斗争受劳不喜，福气消尽随业人为，一失人身呢万劫不复所以我们了解说落入阿修罗道就是很喜欢跟人家斗争。那么所以则何
实肉修行啊，意图成道，如认了冤家当己之祥，把那冤家当成自己的子女，欲求相长，无有是处。那么饮酒修行意图成道，如饮毒药欲求长生啊，无有是处。偷盗呢修行意图成道，如灌呢这个肉质啊欲求平满，无有是处。那么以利啊修行意图成道，如蒸砂石啊欲求成饭，无有是处。不断的妄言以虚言实拢甲伊假讲作真呢意图成道，如彼凡夫自称国王欲求富贵无有是处。心多呢嗔怒，性好争胜，切平等持而图成道，如渡漏船。那个要渡过大海，船已经漏了依过大海，终须沉溺一定呢沉在这个海底。世人自堕非佛不渡是我们人自己堕落的，不是佛不渡。若欲成就菩提妙果常持如来清净斋戒所以我们要成就菩提妙果，一定呢要持斋，宁舍生命终不毁患佛许使人立成佛佛告文殊师利，佛从花心斋戒清净德，佛从久久不退真实德，佛从发广大愿愿这个出世间德，佛从平等不择冤亲德这个不择冤亲是蛮困难的那么佛从下心参求明实德，佛从慈悲忍辱德，佛从经济解脱德，佛从难行能行，难舍能舍，难学能学德，乃至呢佛从一切种一切智德所以一切种智是佛的智慧我们只要有般若妙智慧就一定呢可以修成所以我们呢这个本来是说没有多长把它讲完，结果还没办法慢慢说没关系了还有剩下3分钟时间，有没有提问的？3分钟而已，很快再来就等明年了，等1年有疑就必问这个疑就是结感所以或者之前就讲，我们从疑就产生颠倒，从颠倒就产生妄意，从妄意就产生无明，从无明就产生悭贪嫉妒。所以一有疑了那个一定赶快消除，不能让它一直连续下来都不好。没有没有问我们要下课了跟2分钟好请说三途那个三途有2个说法一个呢就是3恶道出生到地狱道恶鬼道，那一个就是被人杀刀徒被人这个烧火屠这么说的你爱跳门水土，就是生公拢不好的遭遇啦，不好的遭遇叫三途，3个很不好的那个道路，很不好的途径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前贤，大家好。不学正道天师德，老千千大德。
以及感谢各位天贤给或者几位学长。我们时间呢这个过得很快啊，一个年又过去了。我说了那么多没课本了。我们这个大圣经案经论呢还没讲完，已经剩下最后呢这个一点点在里面啊。原来是在里面我们讲到这个第几章了？31啊，31。那个剑拔王亲任嘛，讲到这边，很快啊，我们这个已经进入第5年了，4年都过了，可是呢，我们可能有很多人都还不很了解这个心理心法。所以我们这个开头的时候先说这个根尘相对产生那个识，就是6根对6尘产生6识。像我们这个眼睛看到这景象，看到人，看到物，看到事，可是我们在这个最基本方面都可以说还没有很透彻认识。那我们要知道说，眼睛就是一个因，然后形象就是一个眼，然后因眼汇合就产生我们的眼识。这个识我们就是说心。我们的心就是根尘相对，眼睛跟形象，跟事情、跟人物，接近了以后，然后产生的。然后这个心我们就了解到，它不固定，这个变化呢也很快，它也很大。所以我们要了解凡尘的所有万事万物都是因缘这个机会，因缘相遇的呈现，因缘消失就没有了，就有变化。所以假如说我们对这个基本方面都认知知道，我们凡尘的所有万事万物，包括我们人在内，都是因缘汇合，然后才实现。因缘消失都不见了。所以我们假如说了解到凡尘的万象万事都是因缘机会才有。那假如说知道了，我们就不会住相，心里面就能够比较豁达，也比较自由。那所以我们从根本方面着手，就是了解到我们以往所讲的大部分都比较纲要，可是呢太过纲要了，反而基本的不知道。所以我们把基本的先了解。比如说我们讲根尘相对产生那个是。这个是要记的方面纲要来记。根就是眼耳鼻舌身意。那我们相对的尘，就是6尘，色声香味触根尘相对的就产生了我们的那个心。我们心呢一产生了以后，我们都把它固定化，把它认为是一定的。
所以我们从根源了解说呢，这个凡尘的所有一切都是因缘际会然后才产生的现象。所以我们讲到呢，它的根底就是万法皆空。我们对万法皆空都时常听，都很熟悉了，耳熟能详。可是我们对呢那个万法里面的内容很少说深入的去探讨。它万法怎么来的？像我们在推广说万缘放下，那个万缘是怎么来的？我们可能呢都没有深入去了解。所以真的要万缘放下，那来是怎么来都不知道，要怎么放所以或许听各位在这个提问的时候就问说万缘放下要怎么做？时常我们也都会有这个疑问，要怎么做那我们呢就探讨说它怎么来。这个万缘它是怎么来？我们一了解以后那个放下就会比较容易进入状况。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凡尘的所有一切就像我们眼睛看到一样。我们眼睛看到现象，看到人物看到事情，看到了，然后产生一定有产生我们的那个念头。那么这个念头的来各位可能都会同样一个景象一个事情，可是各位了解的程度跟产生的心一定不会一样。所以我们就知道这个我们在凡尘所生活所产生的心都是我们的主观意识，然后加上客观环境，然后形成。那形成以后我们都把它呢固定化，牢牢的不可打破。他说因为这样我们就走入这个佛所讲的我们住相。那自在形象我们自己本身已经那个心都不自由自在了。那我们要了解我们的心是时时刻刻都要让它呢自由自在。自由自在没有受到空间，没有受到时间的束缚，这样我们的心呢才真的找回来了我们原来的心。原来的心合在一起就是我们的愿。那我们按照我们的原心，原来的心来生活，我不会造业了。那不会造业就不用受苦。这个都是一定的道理。所以我们从最简单的日常生活之中研究我们的心怎么形成各位一定要探讨。所以历代所修正的他讲出来他说呢无心就是道。那怎么会讲无心就是道呢？因为我们在凡尘所用的心都是生灭变化。那我们把这一些所有的生灭变化心都去掉，不要有生灭变化的心。我们呢用我们的原心，原来的心原来的心就是真心。我们用我们的真心来生活这样不会造业。可是我们呢落入根尘相对六根对六尘就产生六识。六识呢识心都是生灭。然后这个六识的识心我们要了解，我们都会落入自私自利的状态。
那一落入到自私自利啊，业啊一定形成，一定会造业，造了业啊一定要受苦。所以说我们自己啊走进受苦的路途。所以啊上次我们上课有讲到这个三途，那有浅显问说什么是三途？那个三途途就是道路三途就是三恶道。三恶道我们走入三恶道的道路所以叫三途。虽然这个名称叫佛叫学叫刀，可是呢它的重点那个佛就是地狱道，在地狱道那个煎那个火煎逼的状态之下生活那个畜生道就是血互相之中畜生互相之中这个食就是吃的蛋那个蛋就是吃的意思互相你吃我，我吃你然后那个恶鬼道就是在刀途之中，所以三途就是三恶道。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假如说以现在的世界流行，然后走路的大概我们这个人生一失掉以后就走入三恶道一定呢要去受这个我们自己造的那个果报。所以我们呢自己可以脱离的可以不要这个三个道路三恶道的道路我们可以不要走我们人在生活之中都感觉说都是受煎熬不是说很如意，那何况你走入三恶道，那更不可想象，受苦的程度更增加这个百千倍。那我们现在都已经哀哀叫了，走入三恶道更不用说，因为不会哀哀叫，为什么？不知道怎么哀哀叫已经不知道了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知道，可以预防我们在生活之中过的就是严心的生活，这样子呢我们恢复到我们的本来所以或者都一直鼓励我们一定要明心见性。然后明心见性很简单不困难，我们先把凡尘用的心，这一些世心生灭的心全部都认识我们认识不是说不要在这一种这个现象之下生活，一样要，可是我们心态改变只要我们心态改变了我们了解说我们真的就像刚才唱的诗歌一样，我们修炼道是最幸福的真的就是这样能够走入幸福的道路这个天下没有办法跟我们的修天道来比，尤其我们用这个专业的心理心法了解到我们的慧命它不生变永远都常在，所以我们就在日常生活之中就把它启发，我们有常住真心那个严心它就是常住真心，它不会变化我们把我们的常住真心都已经启发在生活之中，生活之中都是原心，原来的心就是本心就是良知良能。那我们本来都有，因为被凡尘引诱，然后才慢慢这个把它掩盖忽略不去注意它。那我们了解，不是说不注意它就没有一定都还在所以我们找回来把原心找回来，然后我们走路这个真常日常的生活中都真常，是真的，是常的，是不变的
我们已经呢在日常生活之中就已经呢回到佛的世界，不是说很困难啊，看我们愿不愿意，只要是愿意的话，我们了解到，我们佛性里面没有贪嗔痴，佛性里面没有脾气毛病，那我们呢，把我们能够发现的脾气毛病去掉，把我们能够发现的贪嗔痴慢疑呀全部去掉。那去掉以后就真的回到原心，原来的心，就是常住的真心。所以我们呢，做万缘放下，因为万缘呐都是妄生都呢这个因缘汇合的时候它才呈现，因缘消失它就消灭。所以我们了解说，在生活之中，我们所面遇所遭遇到的全部都是因缘汇合。这一些呢，当下都是空的，都虚幻不实在。那我们把这一些虚幻不实在呢，当成真的，所以我们才起后造业。起了迷惑，接下来的行为就造业。那我们假如说不起惑就造业，不造业就不受苦，这个是一定的道理。所以我们一定呢，在生活的时候就了解到，我们所面对的一切都是因缘的汇合才呈现，都是假的，不真。那我们面对它呢，并不是要把它破坏。不用破坏，让它都存在。可是我们已经知道它会变化，它是假的，只要知道就好。